攻略完7个兽人的女孩刚回到现代，却又被系统强行召回，重新面对撩完就跑的7位大佬。这一次女孩却怎么都跑不了了，因为这些兽夫竟然在她离开后个个连升10阶。2.5年前，叶离刚打开一款兽式剧情流游戏，7个风格各异的兽耳帅哥便映入眼帘。随即系统提示，请选择您的身份，您所选的身份将会对应不同故事情节。在一堆软萌小兽之中，一只浑身雪白、双眸清澈的狐狸幼崽一下戳中叶离心窝，毫不犹豫点击确认按钮，游戏进度条缓慢加载。叶离从床上站起身，准备趁着加载间隙倒杯水喝，却忽然眼前一黑，略显卡顿的声响在耳畔响起。绑定成功。再次醒来时，入目便是一个不断颤动的铁笼，而此刻的叶离正蜷缩在牢笼之中，被几位长着兽耳的男人抬着走。叶离顿时困意全消，他迷茫地打量着四周，除他以外，被关在铁笼中的还有几位少女，她们都容貌上佳，头上也长着不同的兽耳，忽的梨花带雨，这显然是21世纪不该有的场景，所以他这是穿越了。与此同时，空灵的声音从脑中响起：宿主你好，我是系统11，现在您处于游戏世界，很遗憾通知您在现实突发恶疾，已濒临死亡。不过只要您能走完游戏剧情，成功攻略目标男主们，我们可以祝您重回健康的身体。不等叶离反应过来，大量信息便不断涌入他的脑中。他现在的身份乃9尾雪狐族的小公主，3天前刚刚成年，偷溜出来玩耍，正巧被流浪商人抓走。商队一路南下，对于他这种没有异能的雌性而言，想逃回去简直难如登天。而且他马上就要被送往顶级兽人拍卖行，如果被拍走，便会沦为雄性们解决需求的工具。叶离越听越迷茫，所以现在只能任人宰割的我，还要怎么完成任务？放心，宿主，剧情已经开始，拍卖过程中会出现您的第一个任务目标，现赠送新人大礼包1份，100立方米种植空间1个，可以用来储物和种植，外貌塑造1次，保证让宿主的颜值力压群芳。另外，请宿主抽取异能，您所抽取的异能将成为之后保命的重要手段。话落，叶离全身上下散发出淡淡白光，伤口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愈合，整个人都精神焕发。接着他轻轻触碰抽取按钮，数种光芒在眼前不停变换，叶离的心里七上八下。最终，银铃绿意映入眼帘，除了绿色，还有一半雪白色。恭喜宿主获得万中无一的冰木双属性异能，一阶冰属性攻击异能，冰刺能极大的保护宿主的安全，而一阶木属性异能催生，可将任何植物的种子催熟，宿主可以用其配合种植空间来填饱肚子。另外，今后的每一次升阶都会附赠宿主2个技能。催生吗？这么说他肚子还真的饿了。叶离拿起脚边的水果果核，随着木属性异能汇入，果核凭空结出一颗新鲜的果子。叶离惊诧，将果子塞入口中，清甜爽口。他立刻欣喜的操纵异能，继续凝结果子。然而还不等他接出第3颗果子，脑中提示音骤然响起：警告，一阶异兽储备异能耗尽，宿主即将陷入昏迷。叶离全身一颤，只接了2个果子就异能耗尽，他还真是脆皮，眼前逐渐发黑，意识在一瞬间断线。再醒来时，商队已抵达拍卖场。锦溪大人，这些是此次将要拍卖的雌性们。叶离微微抬眸，青色蛇尾闯入视线，接着一双危险凛冽的绿色瞳孔扫来。叶离心中大骇，连忙低下头。他是一条蛇兽人，不过蛇尾吓人归吓人，那张脸是真的帅。下一刻，系统提示音响起：1号攻略男主出现，腾溪，在外隐藏身份化名锦溪，锦溪拍卖行创始人，7阶兽人，出生于4大顶级部落之一的腾蛇部落，是兽世大陆上最富有的神秘兽人，忙于事业，不曾婚配。攻略难度可心，宿主的任务是刷满腾溪的好感度或和他签订伴侣契约，并劝说他放弃拍卖雌性，没有买卖就没有伤害。叶离动作一顿，这是叫他攻略一个雌性贩子。不等他消化掉接收到的消息，低沉冷肃的声音在耳畔响起，抬起头来，让我看看。似是觉得叶离动作太慢，一只骨节分明的手直接钳住他的下颚，看着我。叶离弱弱抬眸与之对视，男人树瞳深邃，良久，薄唇轻启，这双眼睛不错。腾溪好感度+1，叶离心中一喜，但随后很快便传来腾溪好感度减5。就是这脸，怎么脏兮兮的？锦溪不悦的轻啧，转手拨开叶离垂落的碎发，精致的锁骨显露。男人眉毛微蹙，你身上怎么没有生育等级印记？是只残兽。腾溪好感度减6，总好感度-10。叶离心中焦急，这好感度怎么酷掉？还有他说的生育等级印记又是什么？生育等级印记是每一位雌性在成熟后经历苏醒仪式时，在锁骨处生成的一种图案。宿主是因为之前觉醒异能的原因，身上的印记被隐藏了，重新举行觉醒仪式后印记才会显现。但是此刻，腾溪的脸上已是毫不掩饰的杀意。你不知道我们锦溪拍卖行从不收残兽吗？他看向流浪商人，你们商队运送的雌性质量是越来越差。流浪商人连忙陪笑，在腾溪看不到的角度恶狠狠地瞪了一眼叶离。叶离本不想展露锋芒，但是系统又告诉他，如果宿主此次错过腾溪线剧情，便无法进行之后的主线故事，会被判定游戏失败，更不能重回现实。叶离咬了咬牙，转向腾溪离开的方向。等等，我没有印记是因为刚刚觉醒的异能，再经历一次苏醒仪式便会显现。腾溪脚步一顿，转头看向叶离，神色凛冽。他确实听说过雌性觉醒异能后生育等级会被隐藏，但这种事情发生的概率极低。是什么异能？你可知道欺骗我要付出什么代价？我没骗你。叶离捧起地上的果核施展催生技能，不一会儿，一颗圆滚滚的果实接触。腾溪眸光一转，行，这只雌性我收了。随即向身后男子示意，去带他找祭司测测生育等级。出于对祭司的尊敬，叶离先被带到了一处温泉洗去脏污。白色的水雾中，一位身材窈窕的美貌雌性从里面走出，此人名唤云米，是云角鹿兽人，由他带领叶离沐浴更衣。叶离快速将身上所剩不多的布料脱下，整个人浸泡在了温暖的泉水中。在云米的精心梳洗下，叶离整个人都变得精致清爽。看着叶离一尘不染的脸颊，云米不禁有些失神。姑娘不愧是9尾雪狐族，就如传闻中的一般惊艳。我应该拿条红色的裙子给你，想必会更加惊艳。叶离有些怀疑，当真如此好看吗？云米轻笑着递来一面镜子，镜中的叶离一头雪白长发，灵动的白色狐耳配上勾人的水蓝色双眸，宛如一个金雕玉琢的瓷娃娃。沐浴结束了，姑娘跟随外面的大人走吧。叶离这才收回思绪，大步朝外走去。麻烦姑娘把手伸出来，这是我们这的规矩，请配合一下。等候的男子见到这样的叶离，眼神变得闪躲，尴尬的从腰间拿出一副银手镯。这手镯不仅能限制兽人的活动，还会抑制兽人调用异能。叶离跟着男子在拍卖行里兜兜转转，来到了圣运大祭司的房门前。见到来人，圣运抬头瞟了一眼叶离，语气平淡：何事？这只雌性刚刚觉醒了异能，生育等级被隐藏了，需要您再为他进行一次苏醒仪式。行，跟我来。圣运向着叶离摆了摆手，示意他跟上。房间深处摆放着巨大圆盘，随着圣运的不断操作，圆盘中心散发出一
一股神秘的紫色光芒，现在可以把手放上去了。叶离的手掌在与圆盘接触的那刻，紫色光芒瞬间变为蓝色，又逐渐向着青绿色变化。雌性的生育等级分为红橙黄绿青蓝紫，生育等级越高的雌性生下来的子嗣天赋越好，和这位雌性节气的雄性获得的好处也越多。红色等级的雌性便被誉为圣雌，和圣雌缔结契约的雄性，甚至可以直接提升一阶修为。不过圣雌的数量在整个大陆上屈指可数。随着光芒的变化，叶离的心也跟着忐忑不安起来。下一瞬，竖立的巨大圆盘上就迸发出刺目的红光。圣运祭司眸底闪过一丝诧异，圣雌，就连一向情绪稳定的系统都不淡定了。带过这么多届宿主，他也是头一次看到开局就喜提红色的圣雌。叶离只觉锁骨上一阵刺痛，一朵鲜红色的玫瑰浮现。祭司望着这朵娇艳欲滴的玫瑰，口中喃喃，看来锦溪此次要赚翻了。叶离的待遇立刻得到了质的飞跃，手上的银手镯被换下，被带到了一扇写着99的大门后。同行的男子告诉他，锦溪大人在忙，你去99待上一阵子，之后我再带锦溪大人来看。随着99的大门开启，络绎不绝的啜泣声从屋内传来。房间内关着的都是姿色惊艳的貌美雌性，他们的神情慌张又害怕，正是此次要被拍卖的雌性们。男子将叶离推入其中，紧挨着一位闭目养神的猫耳雌性。男子确认完人数后便匆匆离开。然而就在99号房被关起来的那刻，叶离身边的猫耳雌性瞬间睁开双眼，他简单试探了一下铁栏之间的宽度，随后将自己的头缓缓伸了出去。叶离心中震惊，猫果然都是液体做的，那么狭小的缝隙硬是被他用缩骨功钻了出去。女子察觉到叶离的视线，投来一个警告的眼神，又缓缓向大门走去。系统的声音随之响起，触发支线任务，助猫兽人逃离，成功奖励500积分，亦能升1级，失败则随机惩罚。任务线索1，宿主可用冰凝结成钥匙形状，尝试开锁。叶离仔细回想片刻后，凝聚出一根细长的冰锥，在笼子的锁眼上试了几次，终于咔嗒一声成功了。叶离悄悄走向大门边，发现之前从铁笼逃出来的猫兽人正拿着一根铁丝摆弄，却迟迟弄不开眼前的大门。我来试试。叶离话音未落，猫兽人便猛然从地面上跃起，蹦开3米，警惕地看向叶离。叶离愣了愣，察觉他没有抗拒联手的意思，才接着走向大门，一连凝聚出好几把钥匙，在异能值快要消耗殆尽时，门终于开了。然而两人眼底的惊喜还没散去，门外突然传来一阵脚步声，两人立刻提高警惕，分头站在门的两侧。两位身材消瘦的男子走入，猫兽人瞬间跃起，骑上其中一位雄性兽人的肩膀，双臂用力，生生拧断雄性兽人脖颈。快动手！眼见另一位雄性向叶离扑去，猫兽人低喝一声，初入兽室，叶离别说杀人，连伤人都没试过。系统的声音与技能的使用方式一同汇入叶离脑海。宿主使用第一技能冰刺。下一刻，叶离伸手一挥，数道冰锥凝结，在那雄性的虎爪到达前刺入他的身体，一击毙命。厉害呀！猫兽人赞叹一声，悄然将头伸出门缝，外面很安全，快走！叶离的嘴唇发白，虽然这招很有杀伤力，但却在一瞬消耗了他50%的异能。刚提起精神要跟着猫兽人离开，等下，两位姐姐带上我。一位身材瘦削的黄毛兔兽人从笼子里钻了出来，笼子上的锁已被他不知不觉中敲开了。叶离和猫兽人对视一眼，都在对方眼底看到了拒绝之色。叶离的支线任务是帮助猫兽人跑路，他一点都不想节外生枝，现在每分每秒都是逃出去的关键。叶离冲着猫兽人摇了摇头，牵起他的手腕，转身就要向外跑去。哎，别跑啊，等等我！人多力量大嘛！兔兽人喊的声音不小，一语落，他才连忙捂住自己的嘴，向两人离开的方向跑去。叶离拉着猫兽人一路狂奔，跑到一个僻静的拐角，他们才停下，稍稍恢复力气。我说两位姐姐，你们跑得可真快！此时的兔兽人已累得上气不接下气，双颊憋得通红。刚刚追赶叶离，两人用了他全部的力气，不过幸好追上了。在确认周围安全后，猫女松了口气，转头看向叶离，都是友好的神色。我叫安七，是那些流浪商人趁我受伤昏迷把我绑来的，他们真是想赚钱想疯了。等我找到机会，一定要好好惩罚他们。你呢？被家里人卖出来的吗？叶离摇头尴尬笑了笑，我叫叶离，也是被绑来的。安七还没来得及接话，就被一旁的兔兽人打断。我也是呢，我叫兔荣，很高兴认识你们。兔荣恢复一些力气后，连忙来套近乎，眸光不时停留在叶离面容上，神色中夹杂着隐隐嫉妒。荣荣保证一定不会拖后腿的，你们就带着我吧。兔荣的语调极尽恳求，一双漂亮的赤眸一眨不眨地看着两人。然而他们的下一步行动还没开始，外面的雄性突然多了起来，一个个神色慌张地搜寻每一个角落，想必是发现有雌性丢失了，这可怎么办？三人皆是一片愁容。宿主可以前往地下室，那里有条地下通道。得到系统的提示后，叶离快速扯了扯安七的衣角，安七，跟我来，我知道一个地下通道。叶离跟随系统的指挥，一顿操作后，眼前坚实的石墙竟真的被打开。石墙之内虽然一片漆黑，但向下走了几步便有亮光透露。叶离指了指前方的白光，安七，前面那道光就是出口，那里没有守卫看守，很安全，只要他把安七送出去，这任务便成功了。兔荣惊喜地叫出声，太好了，得救了！他率先冲入洞穴，向白光跑去。请宿主加快行动，藤溪发现了。叶离心底一惊，拉着安七加快脚底的速度。你们怎么知道这里的？入口处传来藤溪的声音，叶离的心提到了嗓子眼上。就在距离洞口还有30米的时候，出口处忽然传来轰隆声响，随后一面石墙快速下降，很快遮住了一半的出口。而叶离手中的冰凉触感忽然变得绵软，叶离骤感不妙，回眸望去，身旁安七的位置竟变成了小巧的兔兽人。兔荣吐了吐舌头，一步从出口滚了出去。此时的安七被换到了80米开外，虽然他已在急速奔跑，但显然已经来不及了。他的眼神愤怒，刚刚不知道兔荣使用了什么技能，居然直接交换了两人的位置。石门即将关上之际，叶离一手凝聚出2根半米粗的冰柱，勉强支撑即将关闭的石门，另一只手甩出一根数十米长的藤蔓。安七，我送你出去。藤蔓缠绕安七的腰部，叶离用力一甩，安七如同离弦的箭一般飞出石门，随后石门重重的落下，激起一片尘土。叶离大口的喘着粗气，脑海中系统的声音响起：恭喜宿主完成支线任务，奖励积分500，异能等级升1阶，成为2阶异兽，种植空
间扩大2倍，添加水源，增加养育功能。另外获得2个新技能：二阶冰属性技能防御冰盾，二阶木属性技能治愈。男人的身影越来越近，闭塞双眸在漆黑的环境中显得格外危险，还真是头一次有雌性从拍卖行逃走的。藤溪轻易破开叶离的防御，挑起他的下颚，说吧，你是怎么找到地下室入口的？女孩刚穿到兽氏就觉醒为圣雌，可她的攻略对象不但不想占有她，还要把她卖给其他兽人做交易。本想带着猫猫闺蜜一起越狱，却为了让猫猫成功逃离，亲手把自己送入蛇口。藤溪轻易破开叶离的防御，说吧，你是怎么找到地下室入口的？面对紧追而来的阴厉蛇兽人的质问，叶离连忙眨巴起双眼，俨然一副无辜的模样。不是我找到的，是安七告诉我的，她带我来的，反正人都跑了，藤溪也没办法对峙。藤溪眸色一沉，是那个猫女。她撩开叶离的头发，锁骨上红色图腾撞入眼帘，呵，还真是个圣雌，看在圣雌的份上，饶你一命。藤溪好感度加30，总好感度负20。不过我很好奇，刚刚明明你可以逃跑，为什么要舍命送那猫女离开？你自己不想离开吗？叶离被藤溪问的一愣，沉思片刻后，他狡黠一笑，一个原因是因为安七救过我的命。藤溪挑眉，另一个呢？我说我舍不得你，想成为你的伴侣，你信吗？叶离的声音清越，再配上恰到好处的妩媚，藤溪不禁正神，扭头收敛面上微不可察的错愕，别开视线，不可能，休想骗我，在我眼里你只是能带来利益的商品，我劝你收回那些不该有的心思。叶离却不打算放弃，我是圣雌，和我结契，不仅直接提升你一阶修为，还可帮你平息躁虑之气，你真不打算考虑下吗？藤溪微愣一瞬，和圣雌结契确实是最好的选择，但他无法完全信任叶离，毕竟一名雄性一生只能和一位雌性结契，一旦叶离背叛他，就会对他造成毁灭性的影响。想到这里，藤溪的眼底变得肃杀，你是打算和我结契，再以此来威胁我吗？休想！拍卖即将开始，我劝你收起不该有的心思。藤溪将叶离扛在肩上，快速离去。叶离只觉一阵晕眩，看来刷好感度这条路有些来不及了。系统，我要查询怎么签订伴侣契约。宿主是想采用快捷方式吗？嘻嘻，首先需要取一滴雄性的心头血喝掉，随后啃咬雄性的脖梗，再进行结合，你身上便会出现结契印记。结合？叶离细眉微蹙，看来这条路也不简单。那你能不能给我兑换点情药，或是抑制异能的药品？哇，宿主是想要给藤溪下药吗？查询到异能散和动情剂，兑换积分200积分。好，都兑换了。叶离几乎没怎么犹豫，积分以后还可以再赚。很快他的手中便出现了一蓝一绿2个小瓶。叶离打开2个小瓶，找准时机掩住口鼻，将粉末洒向藤溪，并且急速撤退。藤溪下意识后退，却被叶离召唤出的藤蔓固定在原位置2秒。就是这2秒，让藤溪将药吸进去大半，身体在一瞬泛起燥热。你竟敢给我下药！藤溪的周身温度一瞬变得冰冷，杀气四溢。这一刻他是真起了杀心，不仅有杀意，还有深藏于底的惊慌失措。如果真和眼前雌性结契，保不准自己会被利用，多年积累毁于一旦。直到此刻，藤溪还不忘威胁叶离，你要是敢强制和我结契，我一定和你争个鱼死网破。叶离抬起藤溪的一根手指扎破后，喝下一滴血，嘴角勾出挑逗的笑，如此便完成了结契的第一步。随后他走到藤溪身后，用藤蔓捆住他的双手，毫不犹豫地咬向藤溪的颈肩。现在还差最后一步了。妩媚的笑容在叶离的嘴角绽放，此时的他在藤溪眼中，仿若一位一旦沉沦便会让人死无葬身之地的魅魔。离我远点！藤溪想直起身体，但却依旧使不出力气，翠绿的眸子布满血丝，一副视死如归的模样。叶离居高临下的俯视着他，藤溪眼神闪躲，再也不见方才蛮横冷血的气势，眼角甚至噙着3分水雾。叶离看着眼前的一幕，却没有要继续的意思。他挑起藤溪的下颚，身不由己的感觉如何呀？那些被你卖掉的雌性兽人，何尝不是如此？藤溪睫毛轻颤，张嘴欲要反驳，却直接被叶离捂住。依，给我动情剂的解药。什么解药？这可是难得的机会啊！只要宿主强行和他嘿嘿，这一攻略任务就算完成一大半了。叶离摇了摇头，这个任务的难点不在节气，而在如何让藤溪心甘情愿取消雌性拍卖。如果他和藤溪强行结契，并以此威胁藤溪停止雌性拍卖，藤溪心底只会有恨。一旦他找到机会反扑，说不定会适得其反。依依闻言不再疑虑，这才消耗100积分给叶离兑换了解药。叶离拿到药瓶便向藤溪的唇中倒去，喝下去，这是动情剂的解药。藤溪减小了挣扎的幅度，直勾勾看向叶离，眼底尽是怀疑和不解。叶离无奈的叹息一声，我不会跟你进行到那一步，也不会强行和你结契。我只想你知道，被你拍卖出去的那些雌性的处境，正因你这里的高价收购，才引得那么多的雌性流离失所，痛苦一生。所以我想让你思考一下，拍卖雌性的生意是否还有进行的必要。藤溪眸底灰暗，显然是将叶离说的话听进去了一些。不过我心里还是想和你结契的，只不过我想等你心甘情愿的时候。说罢，叶离扔下藤溪，转身走远。按剧情顺序，宿主的下一个攻略对象是英龙部落第2顺位继承人龙一。叶离正垂眸思索，忽然感到背部一阵巨力袭来，不受控制的向地面扑去，接着颈间传来一阵剧痛，一滴鲜血顺着颈部滴落。锦溪，你在干什么？叶离用力挣扎，企图从蛇口逃脱。锦溪的毒牙在叶离颈部注射出一种麻痹性的毒，叶离只觉自己浑身力气在快速流失，体内的异能也在一瞬间阻塞。宿主，他在和你签订双向契约，一旦签订成功，雌性如果想要毁约，身体就会遭到巨大反噬，而且3年内都无法再和别的雄性结契。这种契约是以雄性修为倒退为代价的，也算是一道减少雄性兽人成为无根兽的保障。但只要你们没有完成最后的结合，契约就不算彻底成功。叶离的眼前逐渐发黑，记忆的最后一刻是藤溪将他抱了起来。藤溪看着怀中雌性纤细白皙的脖梗，心底升起还想再咬一口的想法。我承认你很美味，说的话也很有道理，但我还是会把你卖掉。他已和应龙部落那边谈好价格，应龙部落这次提供的东西他势在必得。叶离再次醒来时，颈部多了一条链子，铁链的尽头连着牢笼顶部。听到笼子里的声响，一名雄性走进叶离，醒得还真及时，下个就轮到你了。此刻拍卖台下坐满了贵客，其中前4排的兽人格外出众。叶离反应良久，所以他终究还是没逃过被拍卖的命运。不过无所谓，正好去见见他的第2位男主。宿主快看，台下的前4排坐着兽氏大陆统治东南西北4大板块的部落代表人，分别是统治西方板块的应龙部落、统治北方的凤凰部落，以及东方的麒麟部落和南方的腾蛇部落。据我所知，藤溪已和应龙部落谈好价格，现在只不过是在走流程。另外，藤溪对宿主的总好感度已达到30。叶离眼前一亮，居然还涨了30。拍卖台上，一名兽人男子缓缓推着一个铁笼上前，铁笼内的绝美雌性出现在众人面前，台下的气氛顿时沸腾了起来。拍卖官清了清嗓子向大家介绍，这是今天上场拍卖的倒数第2位雌性，白虎种族
声誉等级更是罕见的橙色。什么橙色？锦溪拍卖行不愧是寿氏大陆最强大的拍卖行，就连这种雌性都有。台下众人满是震惊，纷纷拿起手中牌子准备竞价，价格一路涨到8000万寿币。拍卖官一锤定音，恭喜麒麟部落成功拍下。叶离也被震撼到了，没想到拥有橙色声誉等级的雌性居然这么值钱。紧接着就轮到了叶离，身下的笼子被缓缓推动，拍卖官的声音更加高昂。接下来是此次拍卖的压台商品，九尾雪狐族的雌性。叶离的绝世容颜展露于众人面前的那刻，所有人都呼吸一顿，双眸不断睁大。看到他锁骨处妖艳的红色声誉标记时，部落代表人们握着木牌的手指都开始激动的颤抖。那是圣词，真的是圣词。推着叶离的兽人挥手示意众人安静，想必大家都知道圣词的珍贵，所以起拍价稍高一些，5000万寿币。叶离心中大骇，这哪里是稍高一些，这可比之前的白虎兽人直接翻了10倍。却不想下一刻，竞拍之声接连响起，应龙部落1个亿，麒麟部落3个亿，腾蛇部落6个亿，凤凰部落9个亿。正当拍卖官想要一锤定音时，嘹亮的声音在第一排响彻，应龙部落出16个亿。听到16个亿这样高价，拍卖官半天没反应过来，良久他才想起敲击手中小锤，16个亿成交，恭喜应龙部落，请移步台下进行交易。叶离又被推回台下，笼子被推动良久，不出意外，他又对上了那双绿色的眸子。腾西匆匆瞟了他一眼，又飞快移开视线。过会儿应龙部落的成员会来接你。叶离垂眸小声嘀咕，把自己的雌性卖了。锦溪大人真是心狠。他声音很小，不过腾西还是听得很清楚。他没有反驳，默默看着迎面走来的身影。数道身影中，右边的男子尤为显目，他身材高大挺拔，橙色的眸子明亮清澈。系统提示随之响起：龙印7阶兽人，性格纯情，是应龙部落年轻一代天赋第一的雄性，下代族长的第2顺位继承人，目前无婚配。攻略难度2颗半星，攻略任务刷满龙印的好感度或和其结契，同时获得龙印的护心鳞片，并帮助其成为下代族长。应龙长老递了个眼神，交易达成，因而把东西交给锦溪大人吧。在腾西检查完盒子内的物品无误后，应龙长老含笑转头：龙印，你可以把它抱出来了。龙印刚要下手，站在长老另一边的龙子抢先开口：长老，就不麻烦应哥了，我来抱小雌性吧。说话之人身材略微消瘦，正弯下腰做事要抱起叶离。龙琛6阶后期兽人，为人小肚鸡肠，向来被龙印武力压制，渐渐对龙印产生恨意，是应龙部落第3顺位继承人，性格狡诈。支线任务激发，获得龙琛半截龙角，奖励1000积分，异能等级提升1阶。叶离挥开龙琛伸来的手，转头望向龙印，张开双臂，我要你抱。话音刚落，拉下的除了龙琛的脸，竟然还有腾西的好感度。龙印好感度加10，总好感度10，腾西好感度减5，总好感度25。龙印的神情十分愉悦，伸出双手将叶离抱入怀中。叶离安静的被龙印抱着，故意转头对上腾西的目光，挑衅的瞪了他一眼，随后埋入龙印怀中。龙印好感度加10，总好感度20，腾西好感度减5，总好感度20，黑化度加5。叶离挑眉，这黑化度又是什么鬼？他继续埋在龙印的怀中，没再看距离越来越远的腾西，而是抬眸看向龙印，他的举止处处透着柔情。小雌性不用怕，今后应龙部落就是你的家。龙印抱着叶离走了好一段时间，不知不觉在他的怀抱中睡去。忽然在一阵震荡中被惊醒，凛冽的气流划过他的脸颊，他居然乘坐在金色的应龙之上，四周飘散着若有若无的血腥气。小雌性坐稳，我们遭遇袭击了。叶离伸手摸向金色鳞片，龙印，你受伤了。叶离仔细找寻半天，才看到他鳞片下的刺目鲜红，他立刻运转木系第2技能帮助龙印止血。不用担心。感受到雌性的关心，龙印浑身振奋，加上伤口血已止住，他飞动的速度都不自觉的加快。身后的那些是什么？叶离转头便见成百上千只黑色大鸟正不懈追击，不时传来难听的怪叫，那是乌鸟。龙印的眼底皆是不满，那群乌鸟通常情况下不会攻击人，今天也不知是怎么了，竟敢挑衅应龙部落。众龙钻入皑皑的云端，可出来时竟只剩下龙印一个，这是怎么回事？刚刚有东西抓我。叶离忽然开口，在云内飞行时，有一只金色龙爪抓向自己，叶离下意识召唤出藤蔓抵挡，后来藤蔓被抓走，龙印和众龙也走散了，这不像是巧合。龙印闻言眼底划过一片暗波，没关系，我自己也能。话音未落，他闷哼一声，差点没稳住平衡，不断飞来的黑雨狠狠穿透了他的鳞片。叶离回眸望去，漫天黑雨席卷而来，他迅速召唤出巨大的冰盾挡下攻击。怎么都只有一条龙？龙印不悦地啧了一声，强忍身上疼痛，继续扇动翅膀，尽量和身后的乌鸟群拉开距离。幸好他已是7阶龙兽，不然早被追上了。疏忽间，一根羽毛钻了空子，擦破叶离手臂的皮肤。你受伤了。感受到小雌性的呼吸一瞬不稳，龙印心中焦灼，垂眸望向下方一片茂密的森林。走，我们先去里面躲躲。刚一落下，龙印将叶离圈在怀中，安静站在一棵巨树上。一众乌鸟在天空中盘旋良久，依旧没有找到2人，最后才讪讪离开。龙印将叶离轻轻放下，既然来了，我们就逛逛吧。听说森林中有能增加异能的灵植。龙印鼓足勇气握住叶离的小手，耳间一片绯红。他听说雌性很脆弱，一天要吃3顿，飞了有段时间了，他应该饿了。你是九尾雪狐部落的吗？我还不知道你叫什么。叶离抬眸与之对视，我叫叶离，那我以后叫你小离吧。回到部落后将进行一场比赛，获得最终胜利的应龙才可以拥有你。你放心，我一定会赢的。2人有一搭没一搭的聊着，在这一段时间里，龙印的好感度迅速增长，已达到了65。听着系统播报着不断增长的好感度，叶离不禁轻笑。相比于腾西，龙印真的太好攻略了。检测到森林中大量可以加积分和异能值的植物，宿主可以浏览屏幕查询。叶离眼前一亮，原来自己的异能等级不靠任务奖励也能升阶，那么只要将异能值累积到500，他就可以突破到3阶了。他一边快速浏览，一边寻找距离自己最近的目标。检测到松树蘑菇，在宿主右边20米处。20米也不远。叶离抬眸看一旁正在观察地形的龙印，发现他在忙碌，也就没打扰，走向右边寻找松树蘑菇。很快，叶离便看到了松树蘑菇的踪影，在一棵粗壮的大树下，长着数个棕色的蘑菇，其中一个居然比50年份的灵芝还要大。他蹲下身来，弯腰采集，因此没注意到隐藏在草丛中，正准备随时给猎物致命一击的大老虎。等到叶离发现不对时，那老虎距离他已只有5米，这距离对于老虎来说，只要轻轻一跃便可将猎物按在身下。可叶离也不是那种手无缚鸡之力的雌性，数道冰锥一瞬被叶离凝聚而出，齐齐瞄准那只要扑来的大老虎。紧接着，在老虎腾空欲要发动攻击之际，数道藤蔓悄然缠绕住他的脚，随后冰锥齐发，大老虎发出一串痛苦嚎叫。然而那冰锥只是浅浅扎入到皮肉之中，并没有受到致命伤害。老虎一声嘶吼，继续朝着叶离狠狠扑来。叶离凝聚出一道冰盾，刚要喊救兵，股股雷电便直接劈向了那老虎。老虎嗷呜一声倒地，
但龙印显然没想轻易放过他，一爪子刺入老虎腹部，鲜血溅在龙印的脸上，他又即刻转头，小丽没吓到吧？叶离摇了摇头，下意识咽下一口口水。龙印看了看鲜血淋漓的自己，又看了看浑身干净的叶离，尴尬一笑，看来我得找个地方清洗一下。等到两人来到水源边时，天色已暗，龙印直接转身将外衣脱下，一头扎入湖水中。叶离则找了块大石头，坐在上面查看自己的异能进度条。他现在已累积100异能值，思量片刻后，他将异能值全部加在了自己的木系异能上。异能值分配成功，冰系异能0 500，木系异能100 500。叶离垂眸思索，还有400才能将木系异能提升到3阶，看来还要再去完成一些额外任务。检测到50米处存在青湖虾和锦鲤鱼，初次食用后可奖励异能值10积分10。这任务不错。叶离跃下水面寻找青湖虾的踪影，在系统的提示后，拨开一小片海草，果然发现了青湖虾。取了一些湖水样本后，将空间里的水源分出一小部分调整成和湖水一样的含盐度，随后将几只青湖虾丢入其中，这样以后就可以随时吃到虾了。阿里在干嘛呢？湖里危险，天色也快黑了，别往深处走了。有想吃的鱼我去帮你抓。龙印突然间从湖水里钻出，叶离点点头，余光中察觉到一抹灼热的视线正盯着自己，他回眸望去，却什么都没有。难道是看错了？叶离试探性向那个方向走了几步，湖水直接从腰部上涨到锁骨处，察觉到危险的气息，他转身准备回到岸上，才走了几步，忽然察觉脚腕被拉住，他原本以为是龙印捉鱼归来，回眸望去，却对上了一双幽蓝色的眸子。男子锁骨以下的身体没入水中，目光炙热地盯着叶离。检测到新的代攻略男主鱼舟6阶巅峰兽人，人鱼部落，阴郁腹黑，攻略难度4颗星，攻略任务刷满鱼舟的好感度或与其结契，并获得教人类帮助鱼舟寻找到丢失的东西。叶离下意识开口，你丢了什么东西吗？鱼舟一愣，握住叶离脚腕的手不自觉加重力道。下一刻，龙印跃出水面，你是谁？拉着我的小雌性干嘛？龙印的醋意瞬间达到巅峰，数道紫电向鱼舟攻去，鱼舟被迫松开叶离，鱼尾轻拍水面，升起水墙将雷电阻尽数挡住。他本还要再战，却忽然感受到体内气血翻涌，眼前景象变得虚幻，这是即将突破的迹象。情急之下，水墙溃散，鱼舟化成一条蓝色的小鱼，一瞬消失得无影无踪。龙印见状满是不屑，一把牵过叶离的手，走吧小离，我们上岸。两人在这片原始森林探索了3天，叶离可谓是收获满满，不仅在空间内圈养了鱼虾和植物，就连才认识3天的龙印，好感度都已飙升到80，还增加了不少积分和异能值。木系异能更是直接升阶到3阶，获得了新技能淬毒，可在藤蔓缠绕敌人时释放毒素，麻痹敌人的神经，让其失去战斗力。而龙印也已经计划好回城的路线，小离，快下来，我们该回应龙部落了。龙印在上，叶离在天空中飞翔。叶离忽然好奇地开口，阿印，为什么你是应龙部落的第2顺位继承人？你不是全部落年轻一代实力最强的吗？原来龙印还有一位长兄，名叫龙渊，两人原本的修为同为6阶后期，后来龙印机缘巧合下率先突破，所以才成了部落内最强龙兽。龙渊大哥大概率也会参赛，他是我的劲敌，不过最终获胜的还会是我，他绝不能输，输了叶离就是龙渊的了，到时他也不知道自己会不会发狂。飞越层峦叠嶂的山峰，一块巨大的圆形土地由远及近出现在眼前，里面不少龙兽来回走动，也有少数应龙在天空中盘旋。一只盘旋的金色龙兽在见到叶离两人的身影后，忽然动作一顿，热情地迎了上来。印哥，你终于回来了，我还以为你在外面遭遇什么不测了。龙印耐心地介绍，这位是龙井，我的一个小弟。此时龙井才注意到坐在龙印身上的叶离，女子肤白如雪，容貌出尘，看得龙井一霎愣神，理所当然地迎来了龙印一膀子。看什么看，快叫嫂子，嫂子，你可真漂亮啊！龙井悻悻收回视线，转头说道，印哥连续飞了几天几夜，先回去好好休息吧。说罢，龙井话音一顿，还有那个龙印说见到你的话，让我给你带句话，他说他很担心你。龙印闻言顿时恼火起来，我不是已和他明确说过不喜欢他了吗？下回别再帮他当传话筒，不然你也别当我兄弟。龙井吓得一阵瑟缩，摸着脑袋连声道歉。龙印给他留下一个好自为之的眼神，便转身带着叶离急速离开，却不忘努力平静自己的情绪，主动跟叶离报备，小离别多心，我心里只有你一人，我真的不喜欢那个龙影，她是我的一个表妹，小时候我把她当亲妹妹对待，但随年龄的增长，她总是做出一些让人难以理解的事。解锁新人物龙吟，幼时丧父，娘亲改嫁，因此从小缺爱，性格孤僻偏执，因龙印儿时的善意，所以对他产生了依赖，一直缠着龙吟，一心一直想嫁给他。触发支线任务，和龙吟成为好友，说服他放弃龙吟，奖励积分1000，异能等级升1阶，空间增加防腐功能。系统下发新任务期间，龙印已带着叶离回到了他的院落，里面并没有想象中的潮湿寒冷，相对来说还十分整洁温馨。叶离还没来得及看完房内布置，就被龙印一把拉到床边，他将周围的照明精视关闭，将叶离揽在怀中，低沉的声音中透着浓浓的疲惫。小离，天色不早，我们睡觉吧。两人侧躺在床上，龙印将叶离的双手紧紧握住，还真的什么都没做，直到清浅的呼吸传来，龙印睡着了。一直以来，龙印都没有向叶离提过分的要求，仿佛只是牵手就非常满足了。次日等到叶离醒来时，龙印已穿戴完毕，还为他做好了早饭。忽然庭院的房门被咚咚敲响，龙井的声音带着几分急促，印哥在不在？大长老说1个时辰后到广场集合，应龙部落年轻一代的比赛要开始了。知道了，你接着去通知别人吧。穿戴整齐后，龙印拉着叶离向广场大厅走去。应龙部落从外面带回来的雌性归属情况分为2种，如果是部落雄性单独带回来的雌性，那名雄性可以选择独自占有还是充公。像叶离这种以部落名义从拍卖行买来的雌性，则需要部落内的成员进行竞争。而叶离正是今天众龙相争的第一主角，只有龙印打败所有竞争者，他才算彻底拥有叶离在部落内的所有权。两人来到广场中心，族长热情地向叶离挥手，圣慈，快过来，站到中间来。随着叶离站到高处，场内顿时一片哗然。高台上的叶离肤白如雪，妩媚妖娆，台下的龙兽眼底皆是兴奋的光芒，不愧是圣慈，真是太好看了。族长开口宣布，此次一共从拍卖行买回6位雌性，一会儿从圣慈开始，大家各凭本事，如果之后无法取得雌性们的认可，部落有权将雌性重新分配。现在所有想竞争圣慈的单身龙兽们，站到第2个台阶上来吧。圣慈足以让所有雄性为之疯狂，很多单身雄性们跃跃欲试，却迟迟不敢率先登台。龙印重哼一声，率先登上台阶，棱角分明的眼底尽是冷冽威胁，让那些犹豫不决的龙兽们更加迟疑。随后只有2位6阶龙兽人有胆量上前，其中一位便是龙琛。还有谁？龙印看到挑战者中没有龙渊的身影后，刚想松一口气，抱歉，我来晚了。一声龙吟划破长空，远远一条金色巨龙向着广场急速飞来，众兽人瞬间
再次沸腾，龙渊哥突破7阶成功了，这回有好戏看了。金龙缓缓落地，化成一位俊美男子。抱歉男婴儿，我要和你抢圣词了。龙渊哥这是什么话？这本就是能者居之。话虽如此，但他心底不知已把龙渊骂了多少遍了。看着眼前的俊美男子，叶离的双眸一亮，能在应龙部落看到如此温文尔雅的男子，实属稀奇。龙印余光一瞥，却将叶离的神情尽收眼底。龙印黑化值加10，总黑化值10。系统音立刻将叶离拉回现实，他差点忘了还有黑化值这一茬。不过龙印怎么会长黑化值？就因为他看了一眼龙渊吗？龙印与龙渊四目相对，叶离几乎能看到两人眸中对抗的电流。长老适时开口：“好了，比赛开始，下面进行抽签环节，两两对决。第一场龙渊对战龙葵，第二场龙印对战龙琛。龙渊毫无疑问获得了第一场比试的胜利，接下来就是龙印对战龙琛。他们两人开局就直接调动了异能，天空瞬间乌云密布，雷云翻滚。认输吧，龙琛，你不是我的对手。为了下午与龙渊的决战，龙印不想在龙琛身上消耗太多的异能。龙琛阴郁的双眸闪过戾气，忽然一团紫色的浓雾向着龙印快速袭来。宿主，那是变异异能，裹挟着剧毒的雾。叶离立刻担忧起来。虽然龙印躲闪得很快，但依旧吸食了部分毒物，体内异能开始隐隐阻塞。龙印知道不能再拖下去了，一声响彻云霄的龙吟后，数道雷电齐齐汇聚在了一起，裹挟着毁天灭地的气势向着龙琛席卷而去。长老刹那间射出藤蔓，将龙琛拉至安全距离。可以了，这场龙印胜。龙印休息下吧，下午决赛。龙印面上洋溢着自信的笑容，却在落地的那刻间神色一僵，微不可见的趔趄了一下。叶离赶紧将龙印扶稳，眼见龙琛从眼前掠过，龙印的语调忽然冷声开口：“站住，把解药给我。”比赛失利的龙琛眼底划过暗波，毫不犹豫地从怀里摸出了一个小药瓶，扔给龙印便转身离开。龙印接过药瓶，里面是2颗黑色的丹药，散发着一种奇怪的味道。等等，我怎么知道你给的不是假药？你先吃一颗，不然别想走。龙琛脚下一颤，接过抛来的药瓶，随意倒出一颗，咕嘟一声咽了进去。这样你总放心了吧？龙印这才摆了摆手，将手心的丹药吃了下去，运转体内的异能后，果然好了不少。叶离看到龙印身体不太舒服，于是提议先回家小憩。两人刚走了一半，又被龙渊伸手拦住：“阿印，能否借一步说话？”见到龙渊欲言又止的模样，叶离识趣回避，龙印则被龙渊拉着离开。两龙走后，叶离的余光瞟到正在树后偷看的龙吟，转身便向着树后走去。“你是龙印的表妹，龙吟吧？”龙吟恶狠狠地看向叶离，眼底皆愤恨。银晃晃的短刀猛然被拔出，直接朝叶叶小腹刺去。都是因为你霸占了印哥，杀了你，他就可以陪我了。叶离及时照出一个小型冰盾，挡住攻击，随后直接将龙吟手中短刀打掉。他无奈摇了摇头，支线任务感化病娇女配开始了。叶离伸手握住龙吟纤细的手腕：“你太瘦了，需要多补充些营养，这些你拿回去吃。”龙吟愣愣看向手中多出来的果篮，欲言又止。如果不出意外，我会留在龙印家，到时你可以来找我一起吃饭，和龙吟成为朋友，让他放弃追求龙印的第一步，先和他套近乎。我才不需要！龙吟愤愤将手中果篮丢在地上，水果滚落一地。叶离强忍火气，沉声开口：“不喜欢电话，下次我再送你别的。”说完不等龙吟回应，叶离转身离回原地等龙印。此时龙印刚结束和龙渊的谈话，牵上叶离的手便渐行渐远。龙吟看着两人离去的背影，一股微妙的心酸感涌上心头。他看着地上散落的果实，小心翼翼地捡起，重新放回果篮中，默默拎着离开了。回到家中，叶离又从龙印口中得知了一个惊人的消息。龙印局促地主动坦白，其实刚刚龙渊和我说，如果我给他3个亿，下午的决赛他就给会放水。多少？叶离顿时满眼惊骇，他怎么不去打劫？我同意他了。龙印抿唇，一副做错事但不后悔的样子。之前我和龙渊同属6阶时打过好多次，胜率持平，但他今天突然突破7阶，他不怕输给龙渊，但他太害怕失去叶离了。叶离只是惊讶了一瞬就恢复了平静，所以龙渊来参加比赛就是为了敲诈龙印3亿兽币吗？还有就是没想到龙印竟然真的拿得出这么多钱。龙印还想说些什么，却忽感眼前一黑，险些跌倒。阿印怎么了？叶离扶住龙印，立刻施展治愈技能。然而龙印只是脸色好了一点，症状并没有得到缓解。龙印气血上涌，可恶，一定是龙琛没给我真的解药，我现在就去找他。他怒气冲天的向前走了几步，却脚下一软，直接跌到地上，胃里泛起干呕。以龙印这个状态，连站都站不稳，根本无法参加下午的比赛。如果他不去参加，便会被当作弃权，用不到龙渊放水，他就会被淘汰，叶离也会变成龙渊的。系统商城中查询到解毒药剂，兑换积分200，请问宿主是否需要？兑换。话落，一根玻璃试管出现在叶离手中，叶离将试管里的液体倒入龙印口中，龙印缓缓醒来，叶离悬着的心刚落回肚子里。等等，宿主，检测到龙印体内还有一种慢性毒，虽不致命，但会大大减缓修炼速度。一旦这种毒服用3次后，修为便会彻底停滞。相应解毒药剂1000积分。叶离的心七上八下，他的积分不足以立刻兑换这个程度的解药。沉默良久，他的脑中升起了一个绝佳的计划。下午比赛开始前夕，叶离握紧龙印的手，一脸担忧：“阿印，你真没问题吗？”龙印狡黠一笑：“放心吧，小离，我没事。一会儿我们照计划行事。”长老高声宣布，决赛开始，龙印对战龙渊。龙印登台的那刻，脚下一个踉跄，身体也摇摇欲坠，只不过这是他装出来的。龙渊疑惑的蹙眉沉思，似乎在思考一会儿怎么放水才不会太假。2道龙吟过后，巨龙撕破长空，两龙遥遥相望，剑拔弩张。在经历一阵激烈且平淡的厮杀后，2头巨龙停止动作，一齐缓缓落下，化回兽人形态。他们的身上皆没挂彩，仿佛只是一场简单切磋。龙渊举手向长老示意：“是我输了。”惊讶的长老也没有多说什么，而是配合似的宣布了最终结果：这场龙印胜，恭喜婴儿，今后圣祠就归你所有了。不料龙印刚说一个好字，忽然捂住胸口，痛苦的栽倒在地，顿时惹得众人一片惊慌失措。叶离冲上台去抱住龙印，渲然欲泣，故意拉高音调：“阿印，你这是怎么了？巫医，快叫巫医来！巫医之前有事出去了，我来就行。”说话之人面容清秀，五官端正，名为龙树，是应龙部落难得的医修，也是龙印的小老弟之一。龙树来到龙印身侧为他检查，眉头却越蹙越紧，连声叹气：“印哥这是中了毒，这是一种剧毒，要是拿不到解药，3天内必死无疑。”人群中，叶离一捕捉到龙琛的身影，便狠狠拧上自己的大腿，瞬间眼含热泪：“龙树哥，你帮忙求求龙琛哥，让他把解药给印哥吧。”叶离哭得十分大声，保证所有人都听得一清二楚。在场众人瞬间齐齐转身，看向欲要离开的龙琛，只见他神色错愕，满眼惊慌。叶离赶紧再补一刀：“印哥自从和琛哥打完架就浑身难受，凌厉滞涩，怕我担心他就一直说没事，没想到现在竟然……”大长老此时也坐不住了，抬手招呼龙琛：“这件事你得给一个解释。”龙琛眼见事情败露，声音都跟着颤了起来：“你胡说，我明明已经给过龙印解药了，
了，他现在的样子和我一点都没有关系。龙树连忙帮腔，我说印哥体内怎会有2种毒呢？原来是你给他下了2次药。夜离哭得更大声了，呜，印哥，你可千万不能出事，你要有什么3长2短，让我怎么办呀？我也下去陪你得了。长老听后额角突突跳，圣祠可是他们用好几亿兽尸币和1根龙骨换来的，怎能说死就死？龙琛，印儿要是有事，我唯你是问。不是，我没想要龙印的命啊。我刚开始只给龙印下了麻痹果的毒，后来给的那颗药虽不是解药，但也不是剧毒啊，那其实是一种能致使其慢慢阳痿的药，这让他如何开口？要是说出来，他一定会被揍得更惨。龙树这才开口，没错，是一种慢性毒，我刚才是诈你的。龙琛一瞬呆愣在原地，此时的他才意识到他被下套了，气氛变得格外安静。族长满脸怒意，龙琛，比赛中是允许你用毒，但我也3番4次的警告过，比赛切磋后要被解药，你倒好，居然还敢连下2次毒，把龙琛拉下去，重打30鞭，关到大牢1个月。如果龙印出什么事，直接取消他第3顺位继承人的身份。龙琛浑身瘫软在地，事情怎会这么严重？他只是不想让龙印拥有圣祠罢了。恍惚中，龙琛一声闷哼，忽感后背一阵剧痛，回眸望去，他的背后插入了一把银色短刀。龙影宛若阴森恶鬼，印哥要是真出什么事，下次插进去的就是你的心脏。族长一时间气得发抖，都反了天了吗？把龙影也拖下去关3天地牢，关完之后再打10鞭。龙影一边被拖走，一边大喊，手指不停指着夜里，我才是最爱龙印的人，而他只会在旁边哭。夜里等人愣在原地，龙印这环他们是没料到的。族长担忧地走到龙印身旁，龙树，所以婴儿这是中了什么慢性毒？印哥体内的毒是一种会使修为减缓的毒，连续服用3次后甚至会修为停滞。这种慢性毒虽没有剧毒性质恶劣，但却十分狡诈。族长愤怒不已，他真是好狠的心，婴儿是部落未来的希望，龙琛确实必须狠狠教育一顿。很快巫医也从别的地方赶来，检测出的结果和龙树一样，幸好龙印才服用过1次这慢性毒，巫医开出了一些药剂，慢慢调理便可以治好。龙印适时悠悠转醒，迷茫地看向众人，我没事，别因为我耽误大家接下来的比赛，还有5位雌性等着分配呢。族长担忧地点了点头，行，龙印和圣祠回去休息吧，稍后我让人煎好药后送去。有劳族长了。龙印也不想多留，牵住叶离的手转身离开。怎么样，我演得很逼真吧？一到家，叶离便再也忍不住地笑了起来。龙印宠溺揉上叶离的头，很真。叶离眉眼弯弯，嘿嘿，那你是不是该奖励我些什么呢？小狐狸向龙龙受夫要奖励，不要抱抱，也不要贴贴，只要去地牢看情敌。只因这是一款拒绝雌性的受试系统，不光是成功攻略受夫能获得奖励，帮助雌性独立自强也可以收获惊人的积分。龙印虽不理解叶离为什么会关心起情敌，却还是带着他来到了关押着龙吟的地牢中。倘若龙印知道未来龙吟会霸占着叶离不肯放手，他一定会后悔现在的决定。阴暗潮湿的牢房内，龙吟蜷缩在一个稻草席子上微微发抖。在看到龙印后，他面露喜悦，印哥，你来看我了。龙印的目光在龙吟脏乱的身上扫了一圈，语气依旧淡漠，主要是小离想来看看你。龙吟指了指对面地牢里的龙琛，神色癫狂，你看啊，龙琛下毒害你，我帮你报仇了。印哥，明明我才是最爱你的。龙印不悦的皱眉，下回别再做这种事了，我没法领你的情，从始至终我都只把你当妹妹看待。话落，龙印走出牢笼，小丽，我在外面等你。直到龙印的身影在面前消失，龙吟才收回依依不舍的视线，转而恶狠狠瞪着叶离，你来干什么？在他的眼里，就是叶离抢了他的男人。叶离既无奈又无语，恨他有什么用？就算没有他，龙印也不会和龙吟在一起。但他并没有直接这么说，而是将篮子里的烤肉拿了出来，牢笼内立刻变得肉香四溢。龙吟早已饿得前胸贴后背了，可即使肚子一直咕噜作响，他也依旧倔强的不肯接下叶离递来的食物。难不成你还怕我下毒吗？叶离挑眉，说完他撕下一块烤肉放在口中，故作享受，你不吃我可就都吃了，你饿死也好，以后也就少了一个想要杀我的人。下一刻，龙吟便扑上前抢夺叶离手上的食物，拿来吧。他很快便将剩下的烤肉全部吃完，这烤肉的味道比他之前吃过的都要好吃。还想吃吗？我这还有，只要你回答我几个问题，我就都给你。出去之后我也可以再给你做。龙吟犹豫片刻，还是答应了。世上雄性那么多，你干嘛非要在龙吟一棵树上吊死？像你这么优秀的雌性，就算找3个4个受夫都轻而易举。龙吟鼻子一酸，他从小没有父母的陪伴，还是第一次有人说他优秀。可我爱的只有龙吟一个，你这并不是爱，你想和龙吟结为伴侣，是因为龙吟在你最孤独时给予了你所欠缺的关爱，而你贪恋这份温暖，误以为这是爱。真正的爱是希望对方快乐，你一直缠着龙吟只会让他对你感到不耐烦。如果你想和龙吟和解，就要学会放手。龙吟眼神松动，却还是低着头一言不发。你以为在众目睽睽下捅了龙琛一刀，龙吟就会因为对你的愧疚而喜欢上你吗？不会的，大家都会以为你疯了，认为你愚蠢。看着龙吟快要哭出来的模样，叶离的语气缓和了下来。如果你平时无聊可以来找我聊天，饿了也可以找我给你做饭，我愿意和你成为朋友。我和阿印也会尽己所能，帮你找到一位好受夫。一旁的龙印适时提醒，时间不早了，我们该回去了。叶离点了点头，接着说道，地牢看管森严，我们这次也是想尽办法才进来的。此次带来的食物够你吃3天，3天后我再来接你。临走前，叶离望了眼在牢笼内昏迷的龙琛，其实是看他头上那对龙角，要砍吗？两人走出地牢后，叶离决定先探一探龙印的口风。阿印，如果你们的龙角损坏，会不会对身体造成影响呢？龙角损坏修为就会停滞，不过龙角有自动修复功能，1年可以恢复1厘米。龙角修复好后才能继续升阶。叶离眼底暗波流转，这些话他完全可以通过询问系统了解到。他询问龙印，只不过想为接下来的内容做铺垫。那如果应龙部落的继承人龙角突然断了一截，长老知道会发怒吗？龙印变得极其严肃，他们会非常生气。按族内规则，故意损坏龙角者会被强制驱逐，故意包庇者一经查到也会受到重罚，就算是雌性也不例外。因此部落的继承人之间虽会相互算计，但都不会动龙角的心思。小离，你怎会突然问这个？叶离摇了摇头，没什么，我就是有点好奇。听到龙印的一系列反馈，叶离不由得担心起自己砍龙琛龙角的任务。他悄然询问系统，我可以不砍龙琛的角？建议宿主去砍，宿主要是没有成功砍下龙琛的龙角，会对后续任务造成影响，很有可能会导致后续任务发生意外情况。见叶离发起了呆，龙印忽然捏了捏他的手，神秘一笑，小离，我带你去个好地方。龙印载着叶离飞离部落，不知飞过多少个弯，最后停在一个小型洞口前。洞口被石头遮挡，严丝合缝，不仔细看根本看不出异样。龙印将叶离放下，一掌雷电之力拍在墙壁上，冒出股股白烟。这是龙印防止有人乱闯设下的保护禁止。龙印伸手的将挡在门口的巨石挪开，小离，你先进去。叶离走入洞穴，没向前几步，金灿灿的光芒便刺入了他的双眸。这是金子，堆成山的金子，还有一些颜色各异的宝石。检测到红曜石、蓝宝珠、黄水晶，宿主可以拿来兑换100积分，出自异能值。
值提升50。系统的提示音不断响起，叶离看着一地宝石，双眼放光，想要什么随便拿。转头便发现龙印正一脸温情地看着自己。叶离勾唇，拉上龙印的手臂，我们这是来收集宝物兑换兽币的吗？这里储存着我多年从各地收罗的宝物，卖出去应该能补缺最近的资金漏洞。叶离看着龙印拿着袋子装着这些珠宝，也开始动手帮忙。虽然龙印说过他可以随便拿，但叶离每样也只拿了1块，毕竟每样宝石只有第一次可以加积分，袋子装满一袋又一袋。系统增加积分的提示音也响了一遍又一遍。叶离擦了把汗，来到山洞一角，那里摆放着数十个没经过切割的原石，因此谁都不知道里面到底是什么。叶离靠近触摸的那刻，系统发出一道尖叫，居然是高级空间宝石，这种空间石极难寻找，宿主简直就是运气爆表。这么稀有。叶离立刻走到龙印身边，阿印，我想开一颗那边的原石，你能不能帮我一下？他没有开原石的经验，怕公然破开会破坏原石里面的东西，也是在询问龙印的意见。龙印跟随叶离走到原石前，随着他熟练的动作，1颗半米高的原石被削去一半又一半，直到拳头大小后，龙印遗憾地摇摇头，这颗石头里面什么都没有，真是可惜了，小丽，不然我再给你开一颗别的石头吧。叶离盯着那被削成拳头大的石头不住出神，难道真的什么都没有吗？但系统的检测应该不会出问题。阿印，你再接着开吧。看到他如此执着，龙印也不再多言，继续削着剩余的石头。很快，紫色的光芒从中闪烁，一颗3厘米大小的黑紫色宝石显露其中。龙印顿时心中大骇，他诧异地看向叶离，空间宝石还是高阶的。龙印建立赌石方多年，自然知道空间宝石的珍贵。他将所有宝物放进空间石中，又将那黑紫色的空间石打磨后挂上一条银质的细链，做成了一条精致的项链，送给你。龙印将手中项链戴到叶离的脖颈之上，真好看。他毫不吝啬地夸赞，越看自己的雌性越觉得漂亮。没想到这条龙看似纯情，还怪浪漫的嘞。谢谢阿印。叶离抚摸着脖颈上的项链，轻笑一声。如今这条项链里可装了你全部家当，你就不怕我卷走你的家当跑了吗？龙印伸手将叶离圈入怀中，小丽别开这种玩笑，家当可以丢，但你不可以。就算你真的跑了，无论天涯海角，我也会把你追回来。时间不早，龙印化为龙形，载着叶离飞往集市兑换兽币。之后他还打算带着叶离前往自己的赌石阁看看。有叶离这开始天赋，以后赌石阁说不定还可以盈利翻倍。经历一天的收集宝石，叶离收获了3000积分和2000异能值，直接冰系异能提升到3阶，木系异能提升到4阶，种植空间赋予防腐功能，获得冰系异能冰锁以及木系异能解毒。两人降落到了一座大规模典当铺前，一名白虎男子在看到龙印后快步迎来，请问您要典当的东西是什么？龙印一挥手，5大袋包裹出现在3人中间，我们就有话直说吧，这些你能给我们换多少的兽币？典当阁老板将一袋包裹倒在地上，详细的计算着每一颗珠宝的价值，老板的眼底闪烁着金光，不过他很快便收了回去，装作一副若无其事的样子。观察完毕后，掐指一算，这5袋算下来可以给您2000万。龙印闻言拉起叶离，扬言要走。既然老板不想诚心做交易，我们可就要走了。典当阁老板瞬间急了，您别走，那您出个数，有事好商量啊。龙印伸出5根手指，5个亿，我这里一共有50袋这样的宝贝，都可以一起卖给您，但前提是您得保密。讨价还价好半天，老板终于一脸肉痛的喊成交，行，5亿就5亿，100张大额售市票交到龙印手中。龙印满意的点头，将售市票交给叶离，拉起他的小手大步离开。老板面上热情送客，却觊觎起了龙印手里的空间石，能一下携带那么多珠宝，至少是个中阶的。他安排了身边的伙计，偷偷跟到2人的后面调查身份。龙印带着叶离来到自己的赌石阁，远远便听到了争吵声，凑近一看，是龙印的2号小弟龙之和他的雌性赤婷婷。龙之在看到龙印2人后，如见了救星一般迎了上来。印哥，是那位客人摔坏了原石，还不愿赔钱。顺着龙之指的方向望去，那是一位毛猪雄性兽人，在他的身边还有一颗摔成2半的原石。毛猪兽人一副耍无赖的语气，买什么买？我又不是故意损坏原石的，你们这是纯属碰瓷。在那毛猪兽人的视线移动到龙印2人身上，看清叶离的面容后，他那小眼睛猛地睁大了几分，还舔了舔嘴角的口水。你们把这位小美人借我玩2天，我不仅买单，我还额外买下你们店铺的其余10块原石。你找死！毛猪兽人嗷呜的痛呼一声，你竟然打我！毛猪兽人刚想张开口吐芬芳，便对上龙印一张阴沉可怕的脸，生生把口边的话收了出去。叶离依次触摸摔成2半的原石，让依依帮助检测。宿主，这是罕见的元素石，星雷石，蕴含很浓的木元素和雷元素，市价500万。叶离闻言抬头看向龙之，这块石头售价多少钱？龙之快步走来，20万。叶离平定心中骇然，嘱咐龙之将这石头收好后，走到龙印身边小声嘀咕，不能卖。随后他的声音逐渐放大，印哥，既然他下定决心不愿意付钱，我们就揍他一顿吧，把他打残了咱们也不亏。话落，叶离冲着毛猪兽人邪魅一笑，我觉得可以。龙印用力活动手腕，发出一串的咔嚓声，毛猪兽人吓得不轻，化成兽形欲要狂奔。叶离早有准备，使出冰系第3技能冰锁困住那毛猪。我赔钱还不行吗？看着逐渐走近的龙印，毛猪兽人彻底慌了。叶离微笑不减，好啊，赔偿费一口价10万。毛猪兽人不敢再造次，胡乱摘下钱袋抛给龙印，给你，里面正好10万，快放我走吧。放毛猪兽人离开后，叶离在龙印的耳边低语了2句，随后赌石阁便传来了暂停营业的消息。赌石方内，众人围着刚才那颗裂成2半的原石面色各异，而叶离也即将在他们面前展露神奇的赌石天赋。嫂子，你说这里面的石头远比标价高？叶离点点头，开始胡编乱造。不瞒你说，我家原本也做赌石生意，因此对赌石略懂一二。我刚才粗略鉴定过了，这块原石一定价值不菲。小芝，你来开石吧。随着原石的表皮一层层剥落，一颗青紫交织的石头逐渐显现，众人倒吸了一口气。青雷石，这一小颗足够他们3个月收入的了。龙印首先收回震惊，小丽，你再帮我看看其余原石。叶离随后依次摸过每颗石头，这个还有这个，这些石头的价值皆高出他们本身的售价。嫂子，你真是太厉害了。龙之看着被抛开的原石连连称奇，几乎每颗都价值不菲，成功率竟然高达90%。当然还有那10%是叶离故意而为之的。有了叶离在，他们赌石阁的营业额必然会翻上好几倍。当晚，龙印带叶离前往当地最有名的酒馆吃饭，叶离却发现这里的食物也没那么好吃，于是他又萌生了一个想法，阿印，以后我们还可以在这开一家酒楼，我给你介绍菜品，保证比这里好吃10倍。最后的最后，等我们的钱赚够了，可以把整条街都买下来。叶离越说眼睛越亮，眼底充满了对未来的憧憬。看着他神采奕奕的神情，龙印的心底又甜又暖，能获得叶离这样的雌性，当真是他祖风冒青烟了。就是他到底什么时候能和小丽做到最后那一步啊？实在不行，要不买点秦药吃得了。时间转瞬即逝，很快来到了龙吟出狱的那天。叶离如之前所说，站在地牢等龙吟。
行，原本龙印是和他一起来的，但中途被龙之喊走了，因为新开了2个作坊，龙印最近都很忙，因此不再能像之前那样无时无刻黏着夜里了。应龙部落有规定，强占他人雌性的部落成员会被抓住判死刑，因此龙印还是比较放心夜里一个人待在部落内活动，但他却忘了一种重要的特殊情况。穿进兽室的女孩刚把闺蜜接出地牢，自己又落入5名陌生雄性之手。片刻之前，夜离来到地牢外接龙吟出狱，然而龙吟的惩罚却还未结束。之前族长曾下令将龙吟关押7天后再挨上10鞭，也就是说，现在还有10鞭等着龙吟。应龙部落的鞭刑极其要命，此刻的龙吟才对当初自己在众目睽睽之下扎了龙琛一刀的事情悔不当初。看着龙吟皱成包子的小脸，夜离轻咳2声，拿出1满袋寿饰币偷偷塞给狱卒，咱这鞭刑能不能不打？狱卒眼底满是迟疑，说实话，这些钱他心动了，足够他过上1年好日子，并且打点其余兄弟了。行，快走吧，记得7天内不要出门瞎晃悠。夜离闻言连忙拉着龙吟走远，龙吟的目光汇聚到夜离身上，张开嘴却欲言又止。你干嘛要对我这么好？当然是因为想和你做朋友，所以我们现在是朋友了吗？龙吟眸光轻颤，沉默良久，最后轻嗯了一声。支线任务完成50%，恭喜宿主。龙吟一脸别扭地直奔自己家的方向，不忘轻飘飘留下一句谢谢。等夜离从龙吟的道歉中反应过来时，龙吟已走出老远，连忙追上。2个女孩子间的气氛以一种微妙的方式破冰。来到龙吟家门口，龙吟直接走向最里面的床铺，摸索了半天，最终拿出一个钱袋，全部塞到夜离手中。可能不太够，但之后我会去赚了还你。他是指刚刚夜离打点给狱卒的钱。夜离看着手中的兽币，虽然不多，但这可能是他所有的存款。一个无父无母的雌性，平时不受族人待见，没有伴侣，也没有固定收入来源，可想而知龙吟活得多么艰难。夜离当然不忍心收下这笔钱，他把钱重新塞回龙吟手里。见夜离不接，龙吟不悦，所以你是在可怜我吗？他不需要任何人的可怜。没有，如果你想报答我，就去我和龙吟新开的铺子上帮忙吧，我们正好急需人手。应哥他，龙吟眸色一暗，龙吟这么讨厌自己，怎会让他去？夜离握住龙吟的手，放心，龙吟那我来说，你只要保证不要故意捣乱就好。龙吟轻轻点头，出奇的没再拒绝。夜离帮助龙吟清扫了一下洞穴，发现龙吟家里的东西比想象中的还要少，他准备回家一趟，带一些生活基本用品过来。然而才走到家门外，却听身后传来一阵稀疏之音。夜离心中一惊，猛然回头，只见5名雄性鬼鬼祟祟的走来，皆是陌生面孔，看起来不像是应龙部落的。你们要干什么？夜离双眸一冷，兄弟们就是他，抓住之后我们就能尝到圣祠的滋味了。身材高大的老虎兽人眼底皆是垂涎的目光。夜离平静地看着那5名兽人，你们就不怕龙印回来将你们绞杀吗？消瘦的柴狗兽人嗤笑出声，龙印他自己都自顾不暇了呢。夜离双眸微凝，那你们就不怕他秋后算账吗？身材雄壮而又没脑子的黑熊兽人搓了搓自己的爪，办完事后我们就逃到其余3大部落管辖范围内，你说他还管得了吗？看来这5名兽人已做了万全准备。夜离若有所思，这5人的背后指使者到底是谁？眼见5人齐齐朝自己逼近，夜离倒退数步，心中默念：1，给我兑换软金伞。等那5位雄性靠近夜离1米内后，白虎兽人猛然出声，但此时却为时已晚，他们的体力快速流逝，很快齐齐跌倒在地。夜离拿出几根麻绳将5人捆结实，不过这5人修为皆在5阶以上，恐怕恢复体力后便可轻易挣脱束缚，他必须快点审问。说吧，你们是谁派来的？不然你们今天别想活着出去。5只雄性默不作声。夜离忽然似乎想到了什么，右手轻挥，一条藤蔓从地面钻出，一朵巨大的紫红色花朵在藤蔓上方绽放，瞬间5名兽人感觉大半身子都麻痹了。这是夜离新得的木系第3技能淬毒，你们现在中了我的特制毒药，此毒首先会让你们全身麻痹，之后皮肤腐烂，内脏疼痛，足足折磨7天7夜后才会5脏6腑溃烂而死，而且这毒只有我一个人能解。现在你们应该到了浑身麻痹的阶段了。棕熊兽人浑身轻颤，他快速开口，我说是龙吟指使的。如果原先说是龙吟，夜离还有可能会相信，看来你们不想说实话。1，帮我兑换口吐真言丸1颗。夜离牵制住柴狗兽人，掰开他的下颚，将口吐真言丸塞进去。柴狗浑身抖动，眼神逐渐混沌，这是真言丸起效果了。回答我，是谁派你们来的？柴狗兽人直言回答，龙帆。夜离一愣，自己与龙帆无冤无仇，但龙帆向来和龙琛走得近，以此推导，这是8、9不离是出自龙琛之手。那龙帆现在在哪？你们之后还会再见面吗？会，今晚我们会和他见面，将真实情况汇报给他。夜离思索片刻，行，你们之后就告诉龙帆说得手了，然后火速离开应龙部落，前往凤凰部落。龙帆给你们的钱，我给你们双倍。事情已经败露了，而且现在又中了夜离的毒，于是5人合计了一下后齐齐点头。夜离将1袋兽币抛到白虎兽人腿上，这是一部分定金，明早来集市的酒楼找我，我给你们剩下的1半，还有你们中毒的解药。我约了朋友玩，就先走了。众雄性的眼底皆是一片震惊，什么样的心理素质，在遭遇到这种事后还有心情玩？要换了别的雌性，早就坐在地上哭哭啼啼，找自己的伴侣求安慰了。夜离边走边激动的直哼哼，真是天助他也！这5位兽人来得正好，原本他想以和龙吟去外面采草药为理由创建一个不在场证明，有他们在，正好祸水东引，割下龙琛龙角的机会终于来了。夜离直向地牢奔去，1，帮我兑换隐身药水和2份迷药。夜离躲在地牢一角，小心观察着门口的2名狱卒，他要将他们迷晕，不能让他们知道自己曾来过地牢。夜离一路走到地牢深处，精准无误的往龙琛周身抛掷1颗迷药，药丸破碎，被龙琛吸入体内。龙琛打了一个巨大的哈欠后沉沉睡去。夜离拿出从狱卒那拿到的钥匙，打开了牢房的门，他步步逼近龙琛，百因必有果，你的报应就是我。一把匕首赫然出现在夜离的手中，向着龙琛的龙角狠狠劈去。然而这一下不仅没劈动，反而震得夜离虎口发麻。这是怎么回事？宿主，5阶以上的应龙龙角，修为要5阶以上的兽人才可以斩断。夜离此时木系异能4阶，冰系异能3阶，那这次岂不是白来了？我可以花积分兑换一个将爆发力从4阶提升到5阶的武器吗？脑海中的灯泡亮起，在搜索片刻资料后，可以，但这需要2000积分。完成这个支线任务后，夜离可以得到5000积分，现在花2000也不亏。选择兑换后，一把青白交加的长剑落入夜离手中，春水涟漪剑可以将异能的爆发力提高1个等级。夜离将异能汇入剑中，瞄准龙角一剑斩下，龙琛的龙角顿时断成2截。夜离将半截龙角丢入空间内，与此同时的声音响起，恭喜宿主完成支线任务，斩断龙琛龙角，获取积分5000，异能等级升1阶。宿主随后可以选择要升级的异能，宿主还可以收集龙琛断龙角的血，是大补之物，可以壮阳。夜离汗颜，他还以为能补他自己身体呢。细心将现场痕迹处理掉后，夜离在隐秘的角落藏了几根刚刚老虎兽人等人的毛发，最后小心的将钥匙重新别回狱卒
腰间，离开地牢。叶离面不改色的回到龙吟的洞穴，还特意带上了一篮新鲜的果子。此时的龙吟在洞口愣愣望着门外，看到叶离回来后，嘴角露出了一抹自己都没有察觉到的微笑。叶离走入洞穴，莹莹，我们今天别去山上了，我刚在部落内看到了几个生面孔，有点害怕。龙吟有些惊讶，族长知道吗？一般不允许别的部落雄性进入到部落内的。一凑近，他便嗅到了叶离身上的味道。小离，你受伤了吗？我怎么闻到你身上有血腥气？叶离心中大骇，压住心里的慌乱，缓缓开口，我没事，刚回去的路上遇到一个陌生雄性骚扰我反手插了他一刀跑了，可能身上残留了他血的味道。不过莹莹，你们应龙嗅觉都这么灵敏的吗？听到叶离没有受伤，龙吟心情也放松了下来。应龙嗅觉一向灵敏，而且相对于雌性来说，雄性的嗅觉更灵敏。叶离瞳孔震颤，幸亏龙吟说了，不然他去过地牢之事恐怕就要被龙吟察觉了。叶离来到一处泉水边清洗身体，直到龙吟闻不到他身上的味道，叶离才放下心来。天色渐暗，两人启程回到洞府，龙吟依旧没有回来。叶离坐在门口抬头看天，空中雷云滚滚。忽然山洞内传来咚的一声，龙吟茫然的跌坐在地。叶离慌忙上前，龙吟脸色很不对劲，他抬手轻触龙吟额头，一片滚烫，这烧得太过突然，几乎没任何征兆。叶离对龙吟施展治愈术后，龙吟的脸色也没有太大变化。叶离的心底不禁焦急起来。龙吟看着叶离在原地急得团团转，心下淌过一阵暖流。此时的他全身炙热酸痛，如同被火焰灼烧般煎熬。宿主不用担心，龙吟这是在觉醒异能，但由于他长期营养不良，因此苏醒过程会比常人时间更长，也更辛苦。叶离闻言，眼底的担忧被喜悦替代。原来是这样，觉醒异能后，龙吟的身体素质便可以得到全方面提升。龙吟是雨停后不久赶回来的，终于在龙吟的洞府找到叶离的身影，悬着的心才放了下来。他一把将叶离搂入怀中，小离，你没事真是太好了，我回来了，走吧，我们回家。龙吟躺在床上，视线模糊，隐隐看到两道抱在一起的身影，心中泛起一阵酸涩。不过此时的酸涩倒不再是因为龙吟，而是因为叶离要离开了，却不想叶离果断摇头，我不回去，龙吟要觉醒异能了，我要留下陪他。此时他才注意到床上的龙吟，一想到今天经历的事情，龙吟的神情便阴森的可怕。小离，今天你没有遇到什么危险吧？叶离故意犹豫着开口，期间我们遇到5名陌生雄性，他们想对我和龙吟图谋不轨，还说是拿人钱财替人办事，好在我愿意给他们3倍的价钱，他们才同意放过我。但我说目前没有那么多钱，只能先给一半，让他们明早到集市酒楼等我，我再把剩下的钱给他们。我还从他们的口中听到了龙帆这个名字，龙帆平时和龙琛玩的最好，想必是因为自己被关在牢里，于是招呼龙帆使诈。龙吟越想越气，叶离安抚龙吟，此事需从长计议，目前并没有直接证据指向龙帆，因此这事先别急。说着，叶离将话转回了最初的目的，莹莹苏醒异能还要3天时间，我要一直在这陪她，所以只能你帮我将剩余的钱转交了。听到这，龙吟的立刻消化出了一条信息，所以你这3天都要在这陪龙吟。叶离点头，对啊，龙吟这2天身子弱，我得留在这给他做饭。原本虽然不能睡，但起码还有个老婆可以抱。如果叶离这3天都陪龙吟了，那他独守空房吗？他可不愿意。龙吟脸拉得老长，我不同意，不同意。那把龙吟带回咱们家。于是当晚，龙吟含泪给自己铺了地铺。翌日，龙吟按照叶离的吩咐，来到了与那5位雄性兽人的约定地点。然而当天下午，叶离却没等来龙吟，无数条应龙在天空中不住盘旋，一道橙色光柱自下而上冲起，这是应龙族内的2等紧急召唤，见光柱者必须以最快的速度赶回部落内出大事了。女孩刚穿越就砍了反派的脚，可她不但毫发无伤，还一举2得除掉了隐藏大 boss， 成功拉满第1位兽夫的好感度，也即将迎来他们的初次节气。就在刚刚，应龙部落内部响起2等紧急召唤，因为龙琛在地牢里被人砍了龙角，族长大怒，要把众人召集到广场挨个审问。罪魁祸首叶离对此事心知肚明，却依旧故作一副慌乱的模样。广场上，一众应龙看着广场中央的族长，目光瑟缩。5阶以上应龙全部出列，龙琛的脚是昨天上午被砍掉的。说你们昨天上午都在干什么？没有在场证明的人，就都有残害同族的嫌疑。一位位5阶以上的应龙惊惧的上前阐述自己昨天上午的所作所为。轮到龙印时，全场气氛变得更加安静。龙印顿了顿，昨天早上我在新开的作坊里忙活，那有人能给你证明吗？龙印淡淡看了一眼龙帆，昨天那坏家伙也在，不仅在，还给他惹了不少的麻烦，让他不得不离开铺子前往别处。回来时还遭遇乌鸟袭击，在路上耽误了些时间。龙帆故作慌张，演得十分的像一回事。龙印哥，你可别这么看着我，昨天早些时候你确实和我在一起，但后来你可是走掉了。话落，龙帆嘴角暗暗勾起浅笑。他原本给龙印制造麻烦的目的，只是想让叶离遭遇兽人袭击时，让龙印无法及时回到部落。倘若叶离真被玷污了，龙印这种眼里容不下沙子的兽人，心里必然会十分难受，难受便会和叶离产生隔阂，届时他们才能有可乘之机。没想到这次计划居然还有意外之喜。叶离见状跟着紧张起来，怎么自己做的事最后变成他的受夫背锅了？族长阴沉下脸开口，婴儿，你有什么要说的吗？要是没人帮你证明，你恐怕就要被当作嫌疑人了。族长，我有话说。叶离上前2步，将龙印拦在身后。印哥那天中午本来是答应和我一起吃午饭的，但龙帆却在中午给他制造混乱，让他忙不开，显然是另有隐情。边说，叶离哭得梨花带雨，他委屈地看向族长。其实我昨天从地牢内接龙印回来时，还在部落内见到了几个生面孔，有老虎兽人、灰狼，还有柴狗和棕熊。他们几人在我家门口欲要对我图谋不轨，如果不是我拿出他们背后指使之人的3倍价格，恐怕现在已经……那群兽人临走前就说了龙帆的名字，我也不知道是不是唬我，所以我有权怀疑，斩断龙琛龙角的其实是那群外来的兽人，而且他们的背后指使很有可能就是龙帆。龙印好感度加10，总好感度100。看着一心维护自己的小雌性，龙印心中一暖，心底对叶离的喜爱一下子升到顶端。眼见事情败露，龙帆连忙甩起无赖，血口喷人，你当真是血口喷人？叶离重哼一声，是不是我血口喷人？可以让人检查一下关押龙琛的牢房，既然有人对他动手，那么必然会留下蛛丝马迹。他可是特意放了2簇老虎毛的。族长一声令下，来人彻查牢房。台下的吃瓜群龙又是一片议论，所以是龙帆故意给龙印制造混乱，就是为了让龙印失去人证，然后让他背锅，直接一举2得，既毁了龙琛，还能毁掉龙印。不仅如此，他还想找人毁了圣祠的清白，当真是恶毒。可是龙帆为什么要这么做？就算龙琛和龙印都毁了，他也拿不到什么好处啊！就在众人愁眉不解时，叶离勾出一抹浅笑，龙琛和龙印一起毁了，只对一个人有好处，就是他。顺着叶离手指之处，众人一起看向一人，此人面若冠玉，神色平静，看似与世无争。龙渊哥？怎么可能是龙渊哥？众兽人面面相觑，不可置信。圣祠，你这么说可是诬陷了。龙渊微眯起双眼，看来他之前是小看这个雌性了。叶离毫不
不示弱，这只是一个猜测。至于到底是不是你的指使，我们可以问问龙帆。龙帆，你要知道，一旦查到是你在指使外部落的兽人，你可是要被处死的。但你如果供出背后之人，结果可就不一样了。叶离边说边靠近龙帆，在系统的帮助下，趁其不备，将一颗药丸塞入他口中。龙帆，说吧，是不是你指使的那些部落外兽人？龙帆瞳孔逐渐失焦，恍惚间吐出一个是字，说：你背后的人是不是龙渊？龙帆顿了顿，是。叶离猜对了，他就知道看似与世无争的龙渊其实并不简单。龙渊刹那间激动起来，胡言乱语，一定是你威胁龙帆故意这么说的，这是你和龙印的阴谋，是龙印想坐上族长之位的阴谋。此时探查地牢的狱卒匆匆回禀，地牢已被仔细检查过了，果然发现了2簇陌生老虎的毛发。刚才龙帆亲口承认是他指使的老虎兽人，随后又在地牢内找到了老虎兽人的毛发，这一切证据确凿。族长震怒，把龙帆和龙渊关入地牢，听候发落。族长，我冤枉啊！万一那2簇虎毛是有人故意放进去的呢？然而此时的族长已听不进他说的话了，重重咳出一口鲜血。他之前已被流浪兽人伤到根基，本就活不了2年了，又遇到这种事，真是家门不幸。龙树和巫医急忙赶来，在检查到族长的情况后，遗憾的摇头，经此一气，族长可能活不过1年了。经过后续调查，原来龙帆很早就投盼到龙渊手底下做事，并且龙琛手中的大部分药都是被换过的。龙琛已连续服用过多次修为停滞的药，因此以后他的修为可能会永远停在6阶后期。族长下令将龙渊关入地牢10年，并废除第1顺位继承人资格。龙帆则是永久驱逐出部落，第1顺位继承人和第3顺位继承人都毁了，龙印自然而然的成了最有可能继承族长之位的人。尘埃落定后，龙吟的异能觉醒期也结束了，他全身上下经历脱胎换骨，比原来好看了数倍。夜里忍不住调侃：莹莹，有没有看上哪个雄性当受夫呀？龙吟羞涩的蹭了蹭夜里，干嘛要受夫？受妻不行吗？龙印走进来，正巧看到这一幕，不悦的清了清嗓子：龙吟，虽然你也是雌性，但我希望你能和我的雌性保持正常的距离。话落，龙印一把将夜离抱回洞府。被抢走夜离的龙吟直翻白眼，现在的龙吟已彻底放下了对龙印的执念，甚至感觉龙印哪都配不上夜离。龙印将夜离轻轻放在床上，眼神炙热：小丽，我的情期要到了，今晚能不能？好了，我知道了，你别说了。夜离捂住龙印的嘴，点了点头。龙印满意的勾唇，这情期千盼万盼总算盼到了。夜离抿了抿唇，阿印，如果我以后不只有你一个雄性，你能接受吗？龙印顿时眸色一沉，为什么？难道小丽有我一个还不够吗？龙印黑化值加20，总黑化值30，黑化值加20，总黑化值50。夜离心下一惊，这黑化值怎么又跳出来？而且他只是试探性的问了一句，就加了这么多，如果他真收了别的雄性，那龙印的黑化值不得爆满。连忙圆场道，我只是开个玩笑，你别往心里去。夜离按耐住心里的惊慌，现在龙琛和龙吟这2个支线任务已经完成，就差龙印的主线任务了。龙印的好感度已刷满，成为族长也是板上钉钉的事了，现在就差拿到他的护心鳞片了。夜离抬手轻轻擦拭眼角，一双勾人的眸子水光潋滟。其实阿印，我一直觉得你还不够爱我。小丽，怎么了？为什么突然这么说？龙印顿时慌了神。我听莹莹说，每只应龙身上都有一片护心灵，他们会把护心灵送给此生挚爱，可你却迟迟没送给我，不就证明你根本就不够爱我吗？夜离一边抹着虚假的泪，一边偷瞄向龙印的反应。龙印耳尖布上一抹绯红，其实护心灵只有在结合时情到深处才会脱落，我从始至终只有小丽你一个雌性，只是你从来没让我碰过，所以就算我想给你也给不了。原来是这样啊，那今晚你就把护心灵给我，好不好？女孩只是和一条龙睡了个觉觉，3月后竟生下了一个蛋和一只虎，别人事后带崽跑，她却直接丢下崽崽直奔下一个目标。在夜离终于同意与龙印略后，龙印就彻底兽性大发了。失去理智后，雄兽便会彻底遵循野兽的本能，不眠不休几天几夜。与此同时，系统一的眼前浮现出一片马赛克，不知折腾了多久。期间夜离只知道巫医来了好几次，每次除了给他量体温喂药，就是对着龙印不断斥责。等他彻底清醒已是在半月后，他忍着疼痛勉强从床上坐起，谁知刚一下床就直接跌坐在了地上。夜离倒吸一口凉气，治愈灵气召唤了好几次才凝结成功。他缓缓疗愈着自己的伤势。小丽，发生什么了？龙印一进来就发现夜离跌坐在地，连忙上前将他抱回床上，心疼的连连道歉：对不起，我保证下次温柔一些。夜离躺回床上，他茫然地望着天花板，得亏龙印的情期是在他完成支线任务之后来的，不然他都没有精力再去完成别的任务。对了，阿印，你说要给我的护心鳞片，夜离帮助龙印度过情期，其中一部分原因便是他。龙印将手伸到胸前，用力撕下一片金黄色的透明鳞片，递至夜离面前。夜离接住护心灵，紧紧捂住。行啊，这一切都值了，现在只要等龙印继承族长之位，他便可以跑路了。小丽，你好点没有？龙吟风风火火跑来，除了他，身后还跟着一位长相足以和龙印相提并论的雄性。不过和龙印不同的是，他头上顶着一对白色的龙角。龙印一看到那白龙角男子，眼神立刻变得不善。龙印，你来这里干什么？龙印，7阶兽人，白种应龙部落少族长。印哥这是不欢迎我吗？我当然是想来看看大嫂，顺便想和你们部落谈一下合作。听到龙印对夜离的称呼，龙印才收回一些敌意。印哥现在已是代理族长了，想必这点事还是有权定夺的。什么事？龙印眼中带着谨慎。两龙来到洞外院落议事，龙印嘴角含笑，我们白应龙部落的西部发现了一条杂元素灵石矿，我想和你们黄龙部落合作，一同开发那座灵石矿。龙印不解，既是罕见的灵石矿，你们为何不独占？不瞒你说，这座杂元素灵石矿旁有一只巨大的8阶飞行兽守护，单凭我们不是他的对手。8阶，龙印倒吸一口凉气，能被8阶飞行兽守护的灵石矿必然不简单。怎样，感兴趣吗？感兴趣的话，事成之后得到的灵石我们55分。龙印缓缓开口，容我思考3天，如果事成，我希望届时白龙部落能够履行承诺，那是必然。还有第二件事，我此次前来是想迎娶龙吟，我愿用3座盐矿和1座煤矿作为聘礼，为表诚意，或者让我再让出1成的元素石矿也可以商量。龙印眸光微闪，此事我做不了主，你想要迎娶龙吟，首先需要征求他的同意。龙印回到洞府告知夜离此事后，夜离十分欣慰，龙吟这次觉醒后，生育等级提升到了橙色，果然一下子成了香饽饽。那合作开采杂元素灵石矿的事，你准备同意吗？我刚成为应龙部落的代理族长，部落内很多长老其实并不服气，若我能带回杂元素灵石矿，想必他们以后会更认同我。只是我现在最担心的是那8阶的飞行兽，如若届时不能置之死地，一旦回来报复我族，必然会对应龙部落造成巨大的伤害。行，那你之后决定去的话，带我一起。龙印眸光微凝，太危险了，8阶飞行兽，这可不是闹着玩的。我的第2幕系技能是治愈，如果你出事，我能第一时间帮你疗伤，带着我去你只会更安全。你不放心我又何尝
能放心你。看着叶离坚定的眼神，龙印蹙眉，既没答应，也没否认。7日后，一行人启程前往龙印所说的杂元素灵石矿。杂元素矿位于高高的山顶，为避免惊动飞行兽，龙印等人只好落在半山腰，剩下的距离靠2条腿爬上去。龙印挽着叶离，一脸心疼：“小离累不累？要不要休息会儿？小离渴不渴？要不要喝口水？”给一同攀爬的龙印无语的直翻白眼，但又不好意思说什么，暗暗把目光投给了一同前来的龙吟，学着龙印的模样对龙吟嘘寒问暖。龙吟受宠若惊，不自觉离龙吟远了一些。龙印看了看叶离，又看了看不断被龙印骚扰的龙吟，深深吸了一口气。起初他是不想带叶离和龙吟的，但他们不知道用了什么手段，居然悄悄跟上来了。至于叶离为什么非要和龙印一起前往这座灵石矿，还是因为系统说了，那飞行兽是之后任务的关键道具，他必须要收服它。众人还没走到山顶，便听到了一声尖锐的鸟鸣，一时间气氛紧张。他们在山洞外堆满稻草，随着火焰点燃，冒出滚滚浓烟，一道强风吹拂，将浓烟尽数吹入洞穴内。很快，洞穴内发出一阵尖锐的鸟鸣，一道紫色身影从洞穴内冲出，展翅而飞。紫色的灵羽间不断闪烁着紫红色的火焰，这就是8阶巅峰的九幽岩雀，生性高傲，极难驯服。他守着这座灵石矿，就是为了不断吞噬灵石，将修为提升到9阶。数十只应龙冲天而起，将那九幽岩雀团团围住。应龙齐齐发动猛攻，将那九幽岩雀彻底激怒。他对着天空一阵嘶吼，鸟会前的紫红色火焰一瞬分成20个，分别袭向20头应龙。20只应龙的攻击被九幽岩雀尽数抵挡，他们的眼底一片凝重。没想到这只九幽岩雀居然强得如此离谱。转瞬3个时辰过去，应龙部落的策略便是以多敌一轮番上阵，将那九幽岩雀拖死。这飞行兽的异能快要耗尽了，你们现在可以去里面搬运元素灵石了。龙一声令下，龙兽们连忙走进山洞中搬运灵石。九幽岩雀看着从灵石矿内不断搬运灵石的兽人，眼底划过焦急。他任凭应龙们的异能攻击劈天盖地袭来，依旧没有丝毫停留地向洞穴内冲去。就在九幽岩雀要冲入洞穴的那刻，龙印化作的应龙将洞口堵住，数道强悍的雷电向他打去。九幽岩雀被电弧击中，重重摔在地上。龙一则趁机重重刺入一剑。九幽岩雀没了一丝反抗之力，倒在地上奄奄一息，眼底皆是绝望。他真的差一点就能升到9阶了。没问题了，大家现在能放心搬运里面的灵石了。龙印稳稳落地，看向叶离：“你在这等我，我和他们一起进去搬运灵石。”叶离望着龙印慢慢走入山洞，转头问道：“少族长，这只飞行兽怎么办？”龙印看了眼毫无抵抗之力的九幽岩雀，找个地方丢了吧，看样子应该活不了多久了。众人刚要将九幽岩雀丢下悬崖，叶离连忙出声制止：“等下，这飞行兽我还有用，你们先回去开采灵石吧，这里留我一人就好。”话落，叶离往每位兽人的手里塞了张授氏票。待其余兽人走后，叶离蹲下身：“我能治好你的伤，但是你得成为我的契约兽，你愿意吗？”叶离将手心抚于九幽岩雀的眉心，语调温润。九幽岩雀的眼神从迷茫不解到惊喜万分，最后他张开鸟嘴，小心地应了一声。紫红色的图案同时出现在九幽岩雀额间和叶离的手心，这是契约签订成功的标志。叶离向系统兑换治疗药剂，他轻轻将一瓶紫色的液体喂入鸟嘴，并使用木系治愈术为其治疗外伤。服用液体后，九幽岩雀身体不断缩小，化成了一只紫红色小鸟。“小丽，你去哪了？”龙印的声音从远处传来。叶离慌乱地将九幽岩雀收回空间。“阿印，我在这。”“小丽，我刚收集到很多的木属性和冰属性的灵石，你使用后修为绝对能快速再提升1阶。”龙印宠溺地拉着叶离走向山洞内采集元素灵石。众人这一采便是数天，采集的第3天，叶离只觉肚子里传来阵阵恶心，不由得连连干呕，这让他大惊失色，莫不成是怀孕了？龙印连夜将她带回到应龙部落找巫医来检查。“小丽，恭喜你，已经怀孕1个月了，再过不到2个月你便可以生产了。”叶离右手扶额，眼底不知是喜是悲。龙印之前不分昼夜的弄了他10来天，等他想起来时，已错过了最佳避孕时期。相比于叶离的平静，龙印倒是开心极了，他眸色激动：“小丽，我们要有自己的孩子了。如此3天后的族长交接仪式，我们便将契约缔结了吧？”叶离下意识摆手，还是得等生产完之后，不然容易动胎气。龙印顿了顿，点头表示理解。交接仪式的第2天，族长便一命呜呼，龙印彻底担当起族长的重任。院落内，叶离一只手轻轻抚摸着自己2个月微微鼓起的孕肚。“宿主，你要是再不决定打掉的话，只能等1个月之后生产了。虽然这个意外状况不会影响未来剧情走向，但宿主在这个世界的牵挂会增多，届时宿主成功回到现实的概率可能会降低。如果宿主打算生下孩子的话，生完孩子之后必须马上走，并且不能带上孩子，待成功攻略完下一位男主才可以回来将孩子带上。”叶离攥紧手心，轻轻应了一声：“好。”还没和系统沟通完，龙印便走了进来，他轻轻抱住叶离，叶离回握住龙印的手：“你以后会对我们的宝宝好的，对吧？”龙印望着叶离通红的双眸，一丝不解浮上心头：“小丽说什么呢？我们的孩子我当然会好好照顾。”龙印舔了舔嘴角，眸中跳动着欲火：“小丽，我们今天便将伴侣契约彻底缔结吧。”龙印不由分说将自己的血喂入叶离口中：“接下来咬我的后颈吧。”边说，他将自己的脖梗露出，叶离却将他的衣领捋好：“我可以帮你解决一下需求，至于节气的事，还是等我生产完后再缔结吧。”龙印眉头一皱：“怎么别人家都是雌性求着节气的，怎么到了自己就变成他在一味抢求了呢？”龙印陷入沉思。1月后，叶离生产的日子到了，将近1个时辰，随着一连串鹰叫，最后一个崽子生育成功，恭喜族长！一雄一雌。巫医抱着一只小狐狸，还有一颗龙蛋，满脸喜悦：“小丽，我们有自己的孩子了。”叶离看着2个孩子，心底划过一片暖流，眸中却五味杂陈。当夜，叶离服下一颗产后修复丹，随后亲了亲一脸酣睡的龙印以及2个孩子，转身走出了洞府。临走时，他犹豫半晌，最终留下了一封信，还有他颈间那条戴了许久的空间石项链。叶离摸黑走了1个时辰后，才将九幽岩鸟放了出来。小九幽徐徐变大，最后足够轻松背起叶离。就在叶离离开不久后，龙印猛然从床上坐起，看着身边空荡荡的位置，心里是前所未有的慌张。在找到洞府外的信和项链时，只觉天崩地裂，唇角不由得扯出一抹讥笑，眸中的清澈渐渐散去，取而代之的是一种可怕的情绪。这一刻，之前所有的不解都有了答案。他嗤笑着跌坐在地上，自欺欺人，原来全都是我自欺欺人。他连夜召集所有应龙部落的成员，族长夫人贝全部给我去找，不找回来不许睡觉。另一边，坐在九幽上面飞行的叶离，全然不知应龙部落已掀起一场轩然大波，直到脑海里不断传来的黑化值，叶离才知道龙印生了多大的气。龙印黑化值加40，总黑化值90。下一个攻略男主：凤凰部落3皇子凤翎，烽火双属性异兽，聪颖腹黑。逃之夭夭的叶离这次的新任务是要成为凤凰部落3皇子凤翎的老师，督促这位天资聪颖的纨绔子弟从6阶升到8阶。取得他的信任，
任，并获得他的凤凰灵女。第一个支线任务就是在凤凰部落管辖范围的斗兽场中夺取前3，并跟随他返回凤凰部落。在领完前一个任务的奖励后，叶离的冰元素异能直接升到了6阶，并且获取了新技能冰暴、冰龙以及冰爪。另外，在开始新任务前，系统建议宿主你可以换一个马甲雏形，之前宿主斩断的一节龙角可以升级为易容的工具。叶离从空间中启用龙角道具，一抹白光将他包围后，不仅他的头上长出了一对龙角，身高还拔高了10公分，就连脖颈上也长出了喉结。叶离经过一片集市，从卖镜子的商贩那看到了自己此刻的脸，俨然成了一位俊俏清秀的雄性应龙。快抓住他！他是小偷！一位脸上有条疤的灰狼兽人冲撞而来，紧随其后的另一位雄性兽人出现在叶离的面前。站住，让小爷抓到你就倒霉了！来人双眸狭长，高傲明艳，偶遇凤凰部落变异出行的小皇子凤灵，帮助凤灵追回丢失之物，可以刷好感度。他就是凤灵。叶离看了看凤灵，又看了看跑远了的雄性兽人，转身起步追了上去，随手凝聚成一道冰锁，将那灰狼兽人的脚腕缠住，摔倒在地上。叶离快步上前，捡起被灰狼兽人摔出去的荷包拍了拍。很快凤灵也追到了此处，大口喘着粗气。他抬眸看向叶离，那里面有对我而言很重要的东西，只要你把东西还给我，我以后一定好好报答你。你想要什么都可以，要谢我就增加点对我的好感度。叶离直接将荷包还给他，脱口而出。凤灵看着轻易被交还的荷包愣愣发呆，这话是什么意思？什么叫谢他就增加点好感度？是他想的那个意思吗？可恩，这次多亏你了，之前我说的话依旧作数，你想要什么我都能满足。凤灵拍了拍胸脯，骄傲的保证。叶离挑眉，哦，我想要的，你一个平民恐怕做不到。感受到轻视的目光，凤灵顿时涨红了脸。实话告诉你，我可不是什么普通的百姓，我叫凤灵，是凤凰宫殿的皇子。你想要什么？但说无妨。听说半个月后，你们凤凰部落会在斗兽场中挑选合适的人回皇城，届时我也会参加斗兽场的比赛。我希望你能赋予我一个身份，带我离开斗兽场。没问题，这好办。凤灵挺了挺脊背，之前他父皇就说了，允许他从斗兽场买回一个人当侍卫，虽然前提是那个人必须是斗兽场中获取前3的兽人，但只要他开口，这都不是事。行，那就这么办了，我还有事先走了，我们半个月后见。然而叶离信心满满的来到斗兽场前报名比赛，却被守卫告知比赛的报名已经结束了。坑爹系统友情提示，确实在7天前就结束了，但宿主可以想想别的办法，比如顶替别人的身份。叶离眼前一亮，在兑换数瓶隐身药水后，正大光明的走入了斗兽场。此次出赛已进行了7天，原本近万人的队伍只剩下了1000。叶离一路打听，寻找要取代的目标，一名拥有一对白色龙角、身材消瘦的兽人顿时吸引了他的注意。叶离暗暗跟随，眼见白龙男子进入一间房后关上了门，这人简直就是给他量身定制的。正当他烦恼着如何悄无声息的取而代之时，一位麒麟兽人向房间走来，白龙兽人热情的邀请麒麟兽人进屋，愉悦的转身走向桌边拿茶。忽然一阵白光闪过，在叶离惊愕的目光中，麒麟兽人手持长刃，直直砍向了那白龙兽人颈尖尖，直到确认白龙兽人失去气息，麒麟兽人连现场都懒得处理，满意的转身离去了。叶离开着尸首深吸一口气，他拔下一根那白龙兽人的头发，放在自己的龙角道具里，随后他原本的样貌和身材骤然变化，最后竟和地上的那具尸首一模一样，脑中也多出了那白龙兽人近1年的记忆。叶离在系统的帮助下将房内的血迹抹除，思索之际，却听远处一阵脚步声传来，他手忙脚乱地将白龙男子的尸首丢入种植空间，房门被一脚踹开。龙哥呀，我一定会找到凶手替你报仇的。站在中间的豹子兽人悻悻地抹眼泪，叶离故作诧异地看向闯进来的众人，你们说什么呢？我不是好好的吗？你没死？豹子兽人神色凛然，龙兄，我改日再来拜访。我突然想起还有别的事，这事实在诡异，奇森明明都告诉他得手了，如此他明天的晋级赛岂不是要悬？他一个5阶巅峰兽人，怎么看都不是这6阶白龙兽人的对手。可还没等他走出房门，便直接被叶离拉了回来。龙哥，你单独留下我是有什么事情吗？叶离挑眉，七兄是你派来的吧？不过我很好奇，你是怎么说动他来杀我的？我劝你说实话，不然我不确定你能完整的走出去。豹子兽人支支吾吾半天，硬是没说出一句完整的话。叶离接着威逼利诱，只要你肯说实话，我可以考虑不让你输。真的？听了叶离的话，豹子兽人终于不再纠结，扑通一声跪在了地面上。是我不能输给你，我要成为前3，只有这样我才能摆脱剑兽的身份。我真的不想回去了，不想再过那种成天供人消遣的日子了。行，只要你告诉我你是怎么说动齐兄的，这事我就不计较。豹子兽人眼底都是悔意，这我也不清楚，是齐兄先来找我的，他说如果我能给他50万兽币，他便能帮我杀了你。这事我可以不追究，明天我也可以和你打平，但是惩治后你要帮我做几件事。豹子兽人乖乖点头离开。就在房门被关上的那刻，系统的声音随之响起，宿主，你空间内的白龙兽人还没死透，怎么办？闻言，叶离双眸微眯，将空间里的白龙兽人抽了出来。两人四目相对，地上的白龙兽人捂住胸口，双眸诧异的看向叶离，你怎么？我要用你的身份入凤凰宫殿。叶离十分直接，白龙兽人想要拒绝，叶离率先开口，你现在的身体状况是完全不可能参加明天的比赛的，我可以不杀你，并且还能将你安全的送出去，但我需要你在决赛结束前都不再回凤凰部落。如果你同意，我现在就可以把你送到一个安全的地方养伤，如果不同意，那我只能将你马上杀掉了。白龙兽人犹豫良久，最终点了点头，拿出一块写着龙离2字的玉佩，这个给你，是报名时发的玉佩，有它便可证明我的身份。交易达成，叶离蹲下身催动治愈技能，帮助白龙兽人疗伤，随后召唤出小九幽，令他将白龙兽人送出凤凰部落。次日，进阶比赛开始。比赛前，豹子兽人附在叶离耳边低声细语，我查到了，齐兄背后的靠山好像是凤凰宫殿的2皇子，好像是和祭司的预言有关，具体情况涉及到机密，不好调查。祭司的预言吗？叶离垂眸若有所思，行，那就这样，等上场我会自动弃权，然后去参加复活赛。真的吗？太感谢你了，龙哥。豹子兽人一脸感激涕零。复活赛是和所有淘汰的选手决斗一场，最后只有1人胜出并晋级到决赛，而那些失败的兽人最终只会被贬到关兽场，整日和野兽拼斗。主动弃权比赛后，叶离直接回到了自己的住处。傍晚，却有一道熟悉的身影悄悄潜入了他的房间。龙兄，你睡没睡？一道赤色身影从窗户闯入，伸手捉向叶离的手腕，还没等他握到，忽然一个天旋地转，反应过来后已直接被摁到了床上。叶离在看清来人后松了口气，才从凤灵的身上撤了下来。你怎么大半夜找过来？不怕我把你当刺客杀了？凤灵从床上坐起，诧异的看向叶离，我听说你晋级赛输了，报名了复活赛，以你的实力不应该呀，身体原因罢了，所以你是来慰问我的，我还给你带了些好东西，为你之后的比赛助力。边说，凤灵不断掏出护膝、护腕、胸甲，另外我还调查了明天参与复活赛的成员。
员，没有一个能威胁到你的。对了，你二哥。叶离顿了顿，就是二皇子，之前有个刺客来杀我，仔细盘问后发现他是二皇子派来的，还说和祭司的预言有关，这个你帮我调查一下。两人谈论了一会儿，不知不觉已经到了后半夜。怎么你不打算走了吗？我是悄悄来的，今晚能不能让我住着？不能。叶离几乎没有丝毫的犹豫，直接拒绝。想睡这也可以，你只能睡地上。凤鸣咬牙切齿，你又不是雌性，两个雄性睡一起能怎样？我是段秀，你要是不害怕我晚上对你做些什么，你就上来。凤鸣瞬间僵硬在原地，心中一阵复杂。不过他看了看自己魁梧的身材，又看了看叶离消瘦的身量，怎么看自己都不像下面那个。于是他咬了咬牙，掀开被子钻进了床。叶离实在没想到，他都说龙阳之好了，这人居然还敢爬上来，想着以后还会和凤鸣有很多交集。于是叶离强忍着要将人踹下去的想法，缓缓闭上了双眼。这夜睡不着的并不只是他，还有一旁辗转反侧的凤鸣。一夜无眠，等叶离早上起来时，一张俊脸映入眼帘。离兄，你醒了，今天的比赛加油哦。离兄，你怎么长得和我那时候看见的你不一样了？你不会是假的吧？他明明记得之前的龙离要比现在好看多了，要不是味道和配件一样，他差点认不出来。离兄，要是你，行了，别说了。叶离不耐烦的伸手捂住凤鸣的嘴，为什么会有男人如此啰嗦？凤鸣无意伸出的舌尖擦过叶离的手心，离兄，你怎么连手都这么像？叶离一阵恶寒，如果不是系统告诉他凤鸣是喜欢雌性的，真要怀疑他是个断袖了。凤鸣舔了舔嘴角，似是回味无穷。他虽然一开始也很震惊自己的行为，但却又逐渐觉得好像也没什么不对，心里甚至萌生出一种还想尝试一次的想法。女扮男装的心机小狐狸，却在雄兽们的斗兽角逐中拔得头筹，不但差点掰弯了凤凰三皇子，还惹得追妻失败的前夫龙再次被他吸引。就在刚刚，叶离轻松在复活赛中取得第一，眼见他将最后一人打落台下，凤鸣毫不避讳地将他揽住。离兄，恭喜你复活赛成功，走，我带你去个好地方。叶离不解地跟随他一路前行，两人竟然走进了一家青楼，只不过这里的工作人员都是雄性。叶离站在龙阳馆的门口发呆，他诧异地看向身边笑意盈盈的男子，你就带我来这儿？凤鸣点点头，离兄别客气，咱们都是雄性，我懂的。话落，他直接拉着叶离大步走入，一走入便被数位花枝招展的兽人围住。两位大人，请问需要什么服务？凤鸣邪魅一笑，离兄放开了花，今天全场消费由我林公子买单。看着叶离半天不说话，凤鸣十分大方的摆手，就先这3个吧，你们好好陪着离兄。大人，我们回房吧。叶离被3位雄性推搡着进入房间，一位雄性兽人欲要向叶离扑去，叶离却一把捉住他的手腕，不急，我们先玩点别的。你们可知凤凰宫殿内谁也喜欢来这里玩，或者有什么别的秘闻，说出来我重重有赏。叶离拿出一沓兽币在众人的面前晃了晃，3个雄性顿时激动起来，我知道，凤凰宫殿的大皇子其实也是断袖。叶离没想到还真能有所收获，他抽出10张售票塞入刚刚说话的雄性手中，展开说说，如果让我满意，这50张也都给你的。很快，这3名兽人便将所知道的全部说得一字不落。2个时辰后，叶离与凤鸣各自办完了事，一同返回斗兽场。行至一半，却突然被一位应龙兽人拦住了去路。请问你们看到过这画上的雌性吗？叶离定睛望去，这画的不就是他吗？龙印都追到这儿来了。抬头一看，手拿画像之人正是龙印的1号小老弟龙之。只见他眼下一片乌青，显然很久没休息好了。此时凤鸣同样也在欣赏这幅画，他望着画像中的虎耳雌性，不由得调侃：这位雌性可比花楼里的头牌还好看，小雌性这么娇弱，你们把它丢了，流落在外时间久了，恐怕凶多吉少哦。龙之的拳头微微收紧，没见过就算了。他快速收起手中画卷，朝下一位雄性问去。凤鸣却一脸戏谑地望向叶离，走吧，离兄，我看到画像里雌性的眼睛还真挺像你易容前的，她不会是你失散多年的妹妹吧？两人没走几步，对面的一道熟悉身影让叶离定在了原地。男子头顶一对金色龙角，原本俊逸的面孔此刻却异常憔悴。凤鸣看着叶离出神的样子，心下疑惑，离兄，你们认识吗？叶离缓缓回神，摇了摇头，不认识。我们继续走吧。龙印朝两人投来了一道复杂的视线，在擦肩而过的同时，他的心跳莫名加速。但那人别说性别和样貌都不一样，就连身上的味道也差远了。半个时辰后，叶离和凤鸣顺利的回到斗兽场。凤鸣的目光忽然一凝，一道熟悉的身影闯入视线。二皇子凤申，火系7阶异兽，表面正直高傲，其实心里非常嫉妒凤鸣不需要认真修炼，都能轻松突破6阶的天赋，而且他很相信祭司的预言。凤申在注意到叶离的那刻，原本平淡的神情瞬间变得狰狞。三弟，你快远离这个兽人，祭司预言过，他就是凤凰宫殿的灾难。对于凤申的话，凤鸣却不以为然。二哥，祭司只说过白发兽人会为凤凰宫殿带来很大影响，但又没说这兽人是谁，带来的影响是好是坏，你总不能一棒子打死所有白发兽人吧？而且他已是我兄弟，二哥要是再对他出手，我可就要生气了。话落，凤鸣不再理会凤申，很快就到了决赛的时间。斗兽场乃凤凰部落的产业，因此坐着几个凤凰部落的兽人很正常。可反常的是，应龙部落的人也来了。叶离看了眼台上的龙印，心情复杂。这场比赛共有8人，裁判会根据参赛者跌出场地的顺序来确定排名。宿主在比赛中获得第1名，可获得3万积分以及2项异能同时升1级的奖励。在听到来自系统的获得第1名的奖励时，叶离的眼底瞬间燃起战火。这第一，他势在必得。斗兽场决赛正式开始，裁判话音一落，所有人齐齐展现出异能和修为。叶离现在处于6阶，最棘手的还属那名7阶兽人。比赛井然有序的进行，2位5阶兽人跌下比武台后，除叶离外，还有2位6阶兽人正在缠斗。看来不用叶离再动手，他也能稳坐前3了。但他的目标可不止前3。就在2位6阶兽人的对战要接近尾声之际，空中传来白狼兽人的声音：“小龙兽，你自己跳下去吧，我就不对你动粗了。”叶离勾唇，召唤出春水烈焰剑，直指白狼兽人：“我才没想认输，等他们打完，我们打一场。你想和我打？”白狼兽人欣赏地挑了挑眉，眸底却是一片轻蔑。毕竟6阶和7阶相差的修为可不是一星半点。废话少说，他3万积分和异能升阶的奖励还在等着他呢。行，一会儿输了可别哭。白狼兽人嗤笑道。观众席上，龙印盯着那陌生的白龙兽人手中的剑，目不转睛。一旁的龙之很不理解为什么龙印会留在此处观赛。印哥自从和这白龙兽人见面过后，就一直心事重重的。叶离和白狼兽人已经打了起来，白狼兽人看起来极其阴郁，应付叶离的招式更是十分敷衍。不过叶离并不因为白狼兽人的怠慢而生气，青色和白色的光芒流转，白狼兽人的脸颊竟然挂了彩。
看来你比我想象中的要厉害点。说完，白狼兽人缓缓抽出了佩刀，台下传来一片唏嘘的议论之声。狼许他居然拔刀了，这次龙离输定了。只要你能在我的手下坚持10个回合，这场比赛就算你赢。狼许话语间带着浓烈的嘲讽，如果是一般雄性兽人，恐怕早就觉得伤自尊而反驳说不需要了。但叶离却抬了抬下巴，眸色认真。好，你说话算话。狼许握着刀的手一僵，这人怎么不按套路出牌？如此他可要认真一些了。刀光剑影间传来清脆的兵器交接声，叶离身法灵活，快速闪躲。狼许紧追不舍，一时间抓不到叶离的破绽。已经9个回合了，叶离勾出一抹狡黠的笑。狼许纵身一跃，金色的气流缠绕在弯刀之上，那是他的一大绝招。看来他要认真了。恍惚间，狼许的利刃已到达叶离眼前。坐在台上观战的凤鸣紧张起来，他实在不知道为什么叶离非要争那个第一，明明只要进前3，第几他都能把他带回凤凰宫殿。刀剑相交的前一刻，叶离将冰元素之力汇聚到春水涟漪剑之上，剑和刀对碰的那刻，两人所在的场地爆发出一阵刺目白光。叶离被刀气震伤，但他也趁机使用了治愈技能，很快恢复如初。狼许看着完好无损的叶离，心中茫然，他这招就算是7阶兽人硬接也得倒地不起，眼前的6阶白龙居然一点事都没有。已经10个回合了，狼兄请便吧。叶离指了指比武台下，示意其自行离开。狼许紧了紧手中弯刀，俨然没有要下台的意思。没想到狼兄居然是言而无信之人。叶离微眯双眸，其实如果他出动全力，也不见得打不过这只狼，只不过众目睽睽下，他不愿暴露太多底牌，更何况龙印还在上面看着。狼许就是开个玩笑，何必当真呢？不知何时，一名身着赤袍的男子飞了过来，男子一双凤眸和凤翎有着7分相似，系统的声音随之响起：凤凰部落大皇子凤宿，7阶中期兽人，人品不佳。叶离刚要开口，台上的凤鸣就坐不住了。大哥，这就欺负人了吧？这个不叫开玩笑，这是出尔反尔言而无信。大哥可是凤凰宫殿大皇子，现场可不只有我们凤凰部落的成员，你就不怕传出去被天下人笑话吗？凤宿闻言向台上打量，才注意到一旁正在默默观战的应龙部落成员。应龙部落在兽氏大陆的地位不弱于凤凰部落。君子一诺千金，小人言而无信。我相信大皇子一定不是不讲信义之人。龙印注意到凤宿的视线后，也站起来向台上传音，他的声音夹杂着强悍的力量。凤宿没想到应龙部落的成员会帮三皇子说话，他尴尬陪笑。既然如此，此事我就不管了，那就这样吧。如果狼许同意认输，本皇子也不会说些什么的。你说吧。狼许接收到凤宿的意思后，重新拔出佩刀，是我狼许不讲信用，和大皇子没有关系，所以得罪了。看来这场战斗无法避免。狼许还没说完话，叶离便悄然发动了自己的技能，还没等狼许有所动作，一座数米高的冰墙就将他牢牢困住，数根翠绿藤蔓从地面破土而出，缠绕住狼许的四肢，随后暗自注入大量麻痹性毒素，整个动作行云流水。狼许顿时感到体内异能阻塞，手中的刀都握不紧了。紧接着他又被一道冰锁死死控住，狼许动作迟钝，一时间反抗不来，直接被甩下台。狼许，你输了。叶离狡黠一笑，他走至比武台边，转头看向裁判，你可以宣布结果了。裁判显然还没从震惊中反应过来，他顿了顿，我宣布此次比赛的第一名，龙离，离兄，你赢了。凤鸣从台上欣喜跃下，等你跟我回到凤凰宫殿，我一定给你封个护卫统领，我要当你师傅，或者给个国师当也行。离兄，你可真敢想，国师一共就有2名额，我只是一个皇子，没有那么大权力，不过你当我师傅这事，我可以和母皇申请下。当真？叶离还没来得及回应，便看到龙印一行人也向他走来。龙印目光灼灼盯着叶离，语气中带着淡淡的疲惫。离兄，你也是应龙一族，不瞒你说，我在应龙部落内很有话语权，如果你肯和我回应龙部落，一定少不了你的好处。凤鸣一听这话，直接不高兴了，这人什么意思？当着他的面挖人了？他张嘴就要开骂。叶离用力扯住凤鸣，上前一步向龙印道谢，谢谢您的好意，但目前我只想待在凤凰部落，十分抱歉。听到叶离的拒绝，龙印心底如被什么揪了一下的疼，总感觉有些珍贵的东西要离他远去，他还力不从心。龙印满脸失望的转身离开，刚走了几步又回头看向叶离，这位龙兄，如果你哪天想去应龙部落，我们随时欢迎。叶离应了一声好，向着龙印摆手道别。凤鸣语气不满，好什么好？你还真想去啊？走了，我已准备妥善，这就带你去凤凰宫殿见母皇。凤凰宫殿奢华无比，宫殿内站着许多雌性，一个个风姿绰约，大殿之上的女子姿容美艳，头戴一顶凤冠，无比华丽。凤鸣两人一路走到殿下，参见凤凰尊皇。凤尊微微抬了抬手，灵儿，这就是此次斗兽大赛的冠军，你带回的侍卫。是的，母皇大人，他叫龙离，有勇有谋，不畏强权，公平正义，忠心赤胆，不该只当一个侍卫。凤尊扶额，好了，你有话直说。儿子觉得自己可以从龙离身上学到很多东西，因此我觉得龙离完全有能力担任国师。凤尊的手一僵，灵儿你也不小了，不能再这么由着性子了。你知道的，一国国师的位置是多么重要。母皇要是不信，可以先赐龙离一个太傅当，儿子会向母皇证明他有资格担任国师。凤尊揉了揉太阳穴，他是知道他这个小儿子的，要是不满足他，便会一直来烦自己。那么龙离，你现在的修为是多少？叶离恭敬道，回凤尊，臣现在7阶。他当使用系统奖励后，冰系异能已升到7阶，还多了一个技能冰灭复制。7阶是差了那么点，不过我给你一个机会，三皇子的师傅我已找好2位，只要你能2月内在武力上压制住他们，我就赋予你太傅的身份。那2个太傅人选修为都是将近8阶的异兽，叶离才刚刚7阶，2个月怎么可能打得过？凤鸣想着又张嘴求情，凤尊却已失去耐心，此事不要在意了。凤鸣，你再过2个月便要成年，别再意气用事，这段时间母皇会给你物色王妃人选，你也上心。行了，你和龙离先退下吧。凤鸣顿时整个人都不好了，有一位王妃对他来说才不是什么好事。凤凰部落一向女尊男卑，也就是因为这届凤尊没生下女儿，他们3个皇子才有继位权。凤鸣一脸沮丧，怎么办啊？离兄，母皇要找个女人来管我，要不然以后我们俩凑合得了。叶离投去嫌弃的眼神，不知道的人还以为王妃是什么洪水猛兽呢。凤鸣拒绝继续这个伤心的话题，走，带你去看看我的寝殿，顺便给你透露一下母皇的那2位太傅人选，一位名叫凤秋，是一位年长的雌性，目前7阶巅峰，她和我母皇关系很好。第2位名叫凤浩，是一位雄性，前2天突破了8阶，在凤凰部落中地位很高，因早年受伤身上有点隐疾，要不然他早去凤凰部落的边关守护了。凤鸣说着神色变得忧愁，离兄，别说我不帮你，这2个人我都不敢惹，2个月就想要打败这2人，确实不太实际，所以叶离准备另辟蹊径，逐一攻破，让他们主动放弃太傅之位。在得知凤浩的隐疾可能和某些毒有关后，叶离让凤鸣将凤凰部落内可以买到的药材全都弄出一份，让空间内的兽氏大陆解毒宝典一一解锁。在得知凤秋总抱怨脸上的细纹以及身上的疤痕时，叶离开始着手制作一些祛疤淡痕的护肤品，
置办一些美容产业。匆匆半月过去，叶离首先跟着凤鸣找上了第一个目标凤浩，还没等进门，就听院落内传来一阵狠厉的怒吼：“都给我滚出去！一堆没用的东西！那个浩叔，不知道我现在来是不是时候？”凤鸣在面对凤浩的时候也得规规矩矩，可见凤浩真的不好惹。院落内的凤浩沉默良久：“三皇子啊，进来吧。”在注意到叶离这个生面孔后，凤浩不友好的挑眉：“这位是在下龙离，此次前来是想帮凤浩大人检查身上的隐疾。”凤浩轻喝一声：“他的病多少名医都治不好，一个黄毛小子怎么可能会治好？要不是凤鸣陪同，他可能已经把叶离丢出去了。”他十分勉强的冲叶离点了一下头：“行吧，你来看看，浩叔并不白看的。”凤鸣立刻讨好的接话。凤浩的脸色瞬间一冷：“凤浩大人，要是您的病看不好，我什么都不要。”叶离试探性的安抚，气氛沉默片刻，凤浩情绪稍缓：“行啊，你要是真能看好我的病，就算是要天上的月亮，我也能摘下来。”叶离打开药箱，恭敬说道：“那凤浩大人，我要开始了，请把手伸出来。”一阵青绿色的气流渐渐传入凤浩体内。与此同时，叶离的面前浮现一本只有他能看见的书，解读宝典在叶离面前悄然翻动。您是每到深夜浑身4万已啃咬，每到午时四肢酸软，每到日落时分总控制不住情绪，并且时常伴有呕吐吗？话落，凤浩的神情瞬间严肃：“那你有办法治吗？”“我有。”凤浩大人放心，按我给你开的方子吃1个月，加上每3天我给大人把脉治疗，1个月便可以缓解8、9分，3个月就能根治，但前提是在您痊愈前不可断服。叶离说的头头是道。好，事成之后少不了你的好处。凤浩的态度终于柔和了几分。那龙离在这先谢过您了。其实只要他连续7天都给凤浩运用木犀异能治疗，便能好个7、7、8、8，但那样过于惹眼了，不用什么别的好处，离兄只想要一个太傅之位当。浩叔你行得方便。凤鸣急切地说道。凤浩只觉得这小子是不想让自己当他师傅，没好气地瞪了凤鸣一眼，转过头看向龙离。龙无一，你不要听这小子的，你别因为他委屈了自己。如果你真能帮我治好，我可以给你安排一个更好的职位。叶离含笑摇头，凤浩大人误会了，凤鸣说的就是我所求。那大人，我3天后再来为您诊治。他收拾好东西，告别凤浩，随凤鸣向大门走去。回寝殿的路上，却被一位皇女拦住。三皇子，凤尊让您马上到宫殿一趟，说是有宝物给您。两人刚到宫殿内看了一眼，凤鸣便转身就想走。殿堂内站满了年轻漂亮的雌性，见到凤鸣后皆含羞带怯的低头，这哪是送宝物，分明是给凤鸣物色王妃。凤尊早有预料，在两人踏进宫殿的那刻就叫人关上大门。凤鸣立刻不高兴起来，母皇不是说好要送我宝物的吗？如果你在成年前挑选好王妃，那么这些东西都是你的。凤尊唇角含笑，他拍了拍手，数位雄性抬着一箱又一箱的金银珠宝走了上来，接着3个宫女优雅地端着精致的盒子走来，随着盒子一一打开，里面的宝物散发出一阵绚丽的光芒。这是西部进贡上来的2颗元素圣晶石，分别可以供风和火元素的异兽修炼，给灵儿你正好合适。这是南海天赋极高的鲛人产的鲛珠，8阶以下异兽佩戴，修为可以直接升1阶。这是北部进贡的极品宝剑，不仅十分轻盈，每次出招还能回升一部分异能值。只要你在成年前选到合适的王妃，那么这些宝物就都是你的。忽然，系统兴奋的声音响起：宿主，那颗鲛人明珠正是你另一个攻略男主余舟丢失的东西。叶离一惊，没想到他会在此处偶遇余舟遗失之物，如此，他必须将那鲛珠拿到手。看着眼前的珍宝，凤鸣墨迹了半天，也明白了选妃是板上钉钉的事情。行，王妃的事由母皇定夺就行，儿子只有一个要求，要漂亮的，这自然没问题。凤尊心情大好，视线从凤鸣转移到了叶离身上。龙离，你为何不以真容示人？是有何隐情吗？女扮男装的小狐狸终于暴露了真实身份，只因一个意外的吻，当着凤鸣的面，叶离的身体忽然缩小，头顶上的龙角随之脱落，一对雪白的狐狸耳朵直接蹦了出来。哎呀呀，这马甲掉的有点突然呀！凤凰宫殿之中，面对凤尊对自己易容的质问，叶离却不卑不亢，似是早有预料。回凤尊，臣一直以假面示人，确实有苦衷，其实是因为臣的脸上有一道伤疤，近期正在调理。凤尊顿时来了兴趣，你是说你研究出了能去掉伤疤的东西？是的，臣脸上的疤已消得差不多了，再过2天便可用真容示人。如此甚好，朕的好友凤秋早年因征战留下了不少疤，朕一直觉得亏欠于他，稍后你同他聊聊，若是能将他身上的疤去掉，朕必有重赏。叶离恭敬应下，他正有此意，只有攻略了元老凤秋，他才能顺利成为凤鸣的太傅。有了凤尊的旨意，他的拜访才更加合情合理。叶离在给凤秋展示了美颜膏的去疤以及美白的效果后，凤秋大喜，当即就要买上180盒。其实我此次前来也是想和凤秋大人谈上一笔生意。叶离将自己在美颜产品上的想法全都说了出来，我可以把这些产品的制造房送给凤秋大人几个，也希望您能将太傅的位置让于我。凤秋啧啧称奇，眼底一片兴奋。太傅的位置于他也只是个闲职，他几乎没有犹豫便同意了。3天后，被叶离成功说服的凤秋与凤浩一同面见凤尊，自愿放弃太傅之位，并附议龙离有勇有谋，心系百姓，更适合成为三皇子的太傅。凤尊垂眸思索，没想到这龙离居然如此厉害，才刚进宫1个月，便征服了凤凰部落内最难对付的2位权臣。很好，那朕便任命龙离为三皇子凤鸣的师傅。全宫摆宴庆贺，整个凤凰宫殿洋溢着喜庆的氛围。凤鸣喝得烂醉如泥，无奈叶离只好亲自将他送了回来，将他放在床上。刚想起身给凤鸣倒一杯水，却被凤鸣抓住一把拉到床上。凤鸣的眸子里满是醉意。三皇子，请松手。叶离语气愠怒，抬手推拒。离兄，你要是个雌性该多好啊！凤鸣微微起身，伸手摸向叶离的脸。你要是不起来，我真生气了。叶离汇聚异能，蓄力准备推开身前的凤鸣。叫我阿玲，离太傅，你不乖。感受到叶离的意图后，凤鸣同样汇聚异能于右手之上，并加重了手上的力道。叶离继续蓄力，凤鸣，你现在只是6阶，我要是使出全力，你打不过我的。确实是这样，但是凤鸣话音一顿，下一瞬，青色与赤色的气流快速游走，伴随着一声风鸣，气浪冲破桎梏。叶离清晰地感觉到凤鸣的力道骤然变大，他居然在上一秒突破了。你突破7阶了，这么轻松的吗？看着叶离眼底的诧异，凤鸣勾起一抹邪魅的笑。当然，我可是天才。他此次突破7阶，乃双属性异能同时突破，体内的异能值一瞬高出了叶离1阶。嘿嘿，修为不超过你，我怎么压你？叶离总觉这话越听越奇怪。凤鸣渐渐收起嘴边的笑，鬼使神差般的俯身，直接亲了上去。就在2唇相接的那刻，叶离身体忽然缩小，头上的龙角瞬间脱落，一对雪白的狐耳直接蹦了出来。糟了，原型暴露了，这就是系统说过的，被雄性亲了就会变回原形吗？叶离的大脑急速运转，思索该如何跟凤鸣解释。然而还没等他开口，凤鸣就率先传来了一阵呼噜声。叶离暗暗松了一口气，他悄悄起身，在内心呼唤系统：我什么时候才能恢复成白龙形态？白
龙马甲恢复期需要3天，不过宿主可以拔一根凤灵的羽毛，然后花费1万积分，我可以给你做一个新的凤凰马甲。1万积分有点贵。叶离陷入沉思，想到凤灵的好感度已经在50卡了将近1月，或许恢复雌性的身份，好感度能继续上涨。兑换新马甲。想着，叶离仰躺在凤灵身边，侧身安静地看着她，看着看着也进入了梦乡。次日，凤灵在头昏脑胀中醒来，昨晚的场景片段在脑中回响，她依稀记得自己修为突破了7阶，好像还把黎太傅压了，还把他给亲了。完了，这下太傅不会原谅他了。糊涂啊，他们纯洁美好的友谊啊。醒了，轻柔的声音在耳畔响起。凤灵微微失神，你是谁啊？怎么进来的？凤灵震惊地看向叶离，这一看竟直接看入了迷，双颊一下泛红。你怎么长得这么好看？不仅好看，还有点眼熟。你这么好看的一个雌性私闯我的宫殿，不怕遇到什么危险吗？我是龙离。叶离平静地回复。凤灵的大脑此时已完全宕机，呆若木鸡地哦了一声。叶离又说了一遍，我是龙离，是黎太傅，也是你的黎兄。其实我不姓龙，但你也可以管我叫，不如你就叫我黎姐姐。直到此刻，凤灵才完全反应过来，你说什么？你是龙离？叶离颔首，没错，我是。雨落，叶离的脑中就接连传来好感度增长的提示音。凤灵好感度连加30点，总好感度80。李姐姐。凤灵反应过来后一脸羞涩，早点说呀，李姐姐，我差点就要为了你为爱断袖了。现在有一个问题。叶离正了正身子，我的白龙马甲暂时用不了了。他严肃地看向凤灵，却发现凤灵的目光正汇聚在自己的雪白狐耳之上。李姐姐，你的狐耳可以给我摸摸吗？叶离笑容一僵，这人能不能认真听完他说话？想摸吗？用你的凤凰灵羽做交换。凤灵神色一顿，李姐姐，凤凰灵羽乃凤凰身上最珍贵的羽毛，只能送给相伴一生的伴侣，是吗？真巧啊，我们雪狐族的狐耳也只能给自己的受夫摸。叶离眉眼弯弯，凤灵不太敢相信自己所理解的意思，所以李姐姐是想让我当你的受夫吗？当我的受夫，修为至少也得8阶以上。咦，你还差点。凤灵心底的斗志瞬间被激起，那你可以等等我吗？等我升到8阶。叶离故作犹豫，看你表现，如果你能在半年内将修为提升到8阶，我就考虑。对于普通兽人来说，半年就将修为从7阶提升到8阶，简直就是天方夜谭。半年，凤灵垂眸思索良久，暗暗决定，明天他就去母皇的宝库把那2块极品晶石拿来，猛进修炼。那为了表示你的诚意，把你的凤凰灵羽交给我吧。叶离低声诱惑，给，一定给，但还要等1个月后。凤灵的声音越来越轻，到最后不好意思地看了一眼叶离。凤凰灵羽要在成年后初次降酿后才能自然脱落，旁人都传凤灵花天酒地，其实背地里他是一只触凤。叶离站起身来，既然现在给不了凤凰灵羽，总得给我点别的补偿一下吧。李姐姐，你说。凤灵认真的听后发落，我想要那天凤尊想要给你做礼物的那颗鲛人明珠，没问题，今晚我就把它给你偷，我不拿回来。真的吗？那太好了。话说回来，你先给我一根你的普通羽毛，我有用。没问题。凤灵将翅膀召唤出来，抖了抖。李姐姐，看上哪根就拔哪根，不用客气。叶离选了一根光鲜亮丽的赤色羽毛，然后交给系统。片刻后，叶离将系统做好的凤羽道具别在发间，狐耳消失，叶离的气质再次焕然一新，精致漂亮的五官瞬间变得深邃迷人。凤灵神情微愣，很惊艳，很漂亮，却让她有点不适应。她深吸了一口气，忽然意识到什么似的走出门去，我得去给你弄一个身份来。李姐姐放心，你在这里等我，我去就来。夜幕降临，叶离坐在门口张望，直到看到熟悉的赤色身影，悬着的心才放回了肚子里。你脸怎么了？叶离这才发现凤灵的眼睛上有一块乌青。凤灵摆了摆手，没关系，我先找浩叔帮你弄了一个异女的身份，然后告诉母皇我其实有喜欢的人了，让他别再给我选妃了。最后去凤凰密库给你拿了东西。边说，凤灵将怀中的盒子拿了出来，一颗泛着蓝光的珍珠熠熠生辉，是这个东西吧？没错。叶离看着盒内的鲛人内丹，喜悦溢于言表。至于凤灵为什么被打，是因为他之前跟凤尊说，其实他原本是个断袖，是叶离让他体验到雌性的美好，如果不让他娶叶离，那么他就要找一个雄性过后半生。于是凤尊当即没忍住，直接揍了这小儿子一拳，但也因此松口说同意明天带叶离去见他一面，如果满意，他可以考虑这门婚事。所以李姐姐，你明天愿意和我一起去见一下母皇大人吗？当然愿意，不过我听你刚刚说的话，好像你母皇很抵触断袖。那你大哥是断袖这事，你母皇知道吗？什么？我大哥是断袖，你不知道吗？叶离抬眸直视凤灵，李姐姐，你听谁说的？凤灵也开始怀疑起来自己那位总不近女色的大哥，就是我们上次逛的那家龙阳馆，听说大皇子经常去那呢。叶离眸中都是八卦的味道，你们居然一点都不知道？不知道，母皇之前明确过，如果我们兄弟3人有人是断袖的话，他可以不管，但不能继承皇位。所以你的意思是，大皇子因为想继承皇位，所以隐瞒了自己是断袖的事实？对，有这个可能，他得派人暗中调查一下，倘若此事当真，正好可以铲除大皇子这个阻碍。翌日清晨，两人前往凤凰主殿拜见凤尊。大殿内除了凤尊，还有一位熟悉的威武身影，正是之前叶离治疗隐疾的那位凤浩大人。他此次前来便是想看看三皇子昨天给他认的义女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昨晚三皇子给他描述的天花乱坠，说这位名叫凤离的雌性不仅漂亮有才华，而且和龙离师出同门，医术和他师兄并驾齐驱。臣女凤离见过凤尊。叶离十分标准的行了一礼。朕听灵儿说你只是平民之女，却从小学医，医术精湛，那不如给朕看看朕的身体是否有恙。凤尊显然是想要试探叶离。是，那臣女就献丑了。叶离波澜不惊，他必须好好表现。他伸出手指轻搭在凤尊腕间，翠绿色的异能流向凤尊的身体。他识海中的兽式解读宝典不断翻动。尊皇是不是每到傍晚总是情绪阴郁，越是紊乱，时常乏力？想必您之前是中过什么毒，这些症状是体内余毒未清导致的。叶离每说一句，凤尊心中就咯噔一下。他的某些症状都很隐私，叶离居然说的一句不差。那有什么方法可以短时间根除吗？叶离沉吟片刻，根除的话可以，至少得3个月。听到3个月，凤尊心下大惊。之前的巫医说他这病至少要治个5、6年，现在都8年过去了，他身上的症状依旧没有好全。凤尊心中大喜，很好，如果你能治好本皇的病，本皇可以不在乎你一个平民的身份。但是小离，你也是知道的，凤灵很可能会成为凤凰部落的下一位继承人，因此他必须有天赋强大的子嗣，而一位雄性医生只能和一位雌性结侣。所以话已至此，叶离十分清楚，凤尊这是想看他的生育等级印记。叶离拨开了锁骨之下的衣服，橙色的印记赫然显现。为了避免引起不必要的麻烦，他提前将代表着圣祠的红色印记用系统道具变成了橙色。凤尊似是非常满意，那本皇便给你一个机会，只要你帮助凤灵度过成年后的第一个情期，便立你为灵儿的王妃。凤尊说出此话后，最高兴的莫过于凤灵。就在他激动的差点
跳起来时，凤尊转言问道：“对了，灵儿，这2天怎么没看到黎太傅的身影？”凤鸣的面色不自然了一瞬，又很快恢复正常。回母皇，我正想跟你说呢，龙离昨天染上风寒，身体不适，因此我让他留在寝殿休息了。生病了呀，那就让他好好休息吧。如治病需要什么药材，随意支取。皇儿带龙离谢过母皇，我们先回去吧。刚回到主殿，凤鸣便快速将房门关上，才明亮了一瞬的寝殿又重新陷入了昏暗。女孩怀胎3月却生下2个蛋，不等破壳就能知道是什么性别。在凤鸣终于得知叶离的真实性别后，她是真的再也不想忍了。叶离却侧头躲过了她即将落下的吻。别急，你要是想让我在之后帮你度过情期，现在就乖乖给我回自己的寝殿。沉默良久，传来了凤鸣沮丧又委屈的嘤嘤。3天后便是阿玲的成年礼了，你有没有什么想要的？我送给你。我什么都不要，我只想要黎姐姐和我签订伴侣契约。叶离心下一沉，眼底划过复杂，她决定和凤鸣坦白，这件事不能瞒着她。阿玲，如果我告诉你，在你之前我还有一任受夫，你还愿意和我结妻吗？凤鸣既惊讶又不解，黎姐姐有受夫了，可我没看见你身上有其他雄性的伴侣印记啊，难道是在比较隐秘的部位，或者是前任死了？我没和他缔结伴侣契约。凤鸣刚要说那算哪门子受夫，便听到叶离随后的一句话：但我给他生了2个幼崽。空气忽然安静。什么？生了2个幼崽？突然回想到之前在街上看到过的那幅画像，一个想法呼之欲出。黎姐姐，你的上一任受夫不会是那天拿着画像在到处问的那群应龙之一吧？叶离没想到凤鸣如此敏锐，却也没否认，点了点头。凤鸣突然又想到其中一人年纪轻轻就已升至8阶，不会就是那天当着我的面要撬墙角的那条应龙吧？就是他。凤鸣瞬间石化，所以他其实是黎姐姐和那条龙婆的一环吗？僵硬良久才缓缓回神，他的母皇有3位受夫，因此他并不是很在意自己的雌性有别的受夫，只要不让他做小的那个就行。凤鸣满是疑惑，那他来找黎姐姐的时候，黎姐姐为什么不和他回去啊？因为我做了一点对不起他的事情，不好意思回去面对他，所以如果你了解真相后还愿意和我结契约，我自然是没有问题的。毕竟缔结伴侣契约这种事约束更多的是雄性，对于雌性的约束微乎其微的。凤鸣神色郑重，我同意，但是我有一个条件，我不做小，至少也得是个平夫。叶离含笑点头，放心，我不会让他欺负你。3天后，三皇子凤鸣的成年仪式开始，凤鸣在众人的簇拥下走入凤凰宫殿。几轮敬酒过后，凤鸣便准备去找叶离，然而他往凤离宫内寻找了许久，却始终没找到叶离的身影。叶离此刻正闭着眼睛装晕，耳边传来陌生的声音：去看看那雌性醒了没？醒了再重新迷晕。主子说了，今天千万不能让他逃出去。其实早在那些人来抓他时，他便察觉到了。他一路装晕，只想看看这幕后黑手是谁，到底想对他做什么。叶离虽然看起来被动，但事实上他随时都可以逆转风向。守在他身边的2位雄性只有6阶，他要是想挣扎，随时都能反扑。被绑来也有一段时间了，那群人并没有对他做些什么，只是静静关着他。看来他们的背后主使者并不想伤害他。如果不是为了要自己的命，那会是什么目的呢？难道是为了凤鸣？想到凤鸣可能会有危险，叶离也不想再装了。他一瞬扯断身上的脚铐和手铐，随后直接扼住来者的喉咙。你们的主子是谁？绑我来是为了什么？另一边，凤瑶含羞带怯地往凤鸣身前凑近。凤鸣哥哥，你是在找凤离姐姐吗？我知道她去哪，是你做的对不对？你把离姐姐绑走了。凤鸣瞬间撤回凤瑶面前。我告诉你，如果离姐姐出了什么事情，你们一家都别想好过。看着手中的凤瑶快要断气的样子，凤鸣嫌恶地将凤瑶甩到一边去。凤瑶的脸被憋得通红，好久之后才能完整地说出一句话：凤离姐姐刚才被一位雄性兽人迷晕，带去了凤落宫偏殿。如果你动作快，说不定能赶上。等他抬眸找寻凤鸣的身影时，凤鸣早就消失在了原地。凤瑶缓缓起身，也向着凤落宫偏殿走去。虽然凤瑶给的位置很有可能是一个骗局，但万一离姐姐真的因为她晚到一步而受到伤害，她会后悔一辈子的。凤鸣一脚踹开凤落宫偏殿的房门，真的看到一个衣衫凌乱的身影蜷缩在角落，而另外一位雄性兽人正欲对他实施暴行。怒气上涌的凤鸣直接将那雄性兽人一脚踹翻在地。那名雄性兽人没有任何反抗，抓起衣服连滚带爬跑出了凤落宫。凤鸣轻轻一拍那雌性，他却转过身，眸色平淡地看向凤鸣。不是李姐姐。就在那女子回头的那一刻，手掌中的白色粉末迎面向凤鸣扑来你。凤鸣眼底跳动着愤怒的火焰，他一掌袭向那名正在逃跑的雌性。那名雌性身手也不简单，竟硬生生地和凤鸣对上一掌，随后撤出房门落了锁。给我把门打开。凤鸣一拳一拳砸着门，不过很快他就感觉力量的流失，力气越来越小，这是药效起作用了。凤鸣尝试调动体内的异能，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刚才那个药的原因，他半天都汇聚不出一个小气团，浑身由内到外的变热，眼前的场景也开始变得重影。片刻后，开锁之声从外面传来，一位身材姣好的雌性走了进来。是李姐姐吗？凤鸣眼前的场景已经模糊不清，但他能感觉那人好像是在脱衣服。三皇子，过了今晚你就是我的了，我会和你结契，到时谁都抢不走你了。边说，凤瑶嘴角勾起一抹势在必得的笑。与此同时，夜里刚用真言丸从2位雄性的口中得知了真相，指使我们的是凤瑶。他说今天晚上一定不要让你出去，只要他今晚将凤鸣标记，那三王妃的位置就非他莫属了。三皇子现在在凤落宫偏殿，当夜里闯入凤落宫时，角落里有一具白花花的女尸，大片的血迹染红地面，凤鸣正在其中痛苦的颤抖。夜里立刻上前将她扶到怀中，探测她身上的伤势。凤鸣闻到熟悉的味道后，挣扎的幅度小了不少，声音中带上了委屈。李姐姐，差点我就是别人的了。将凤鸣从上到下检查一遍后，夜里松了一口气，好在只是中了软筋散和情药。他站起身将房门反锁，随后开始清理案发现场。李姐姐我热，想要贴贴。凤鸣虽然吃了解药，但药效完全发挥还需要一段时间，现在的他依旧浑身炙热。夜里凝聚出一根冰柱往凤鸣怀里塞去，给你，抱着就不热了。凤鸣呆呆看着冰柱，又嫌弃的扔掉，我不要那个。李姐姐，我已经成年了。这句话的意思不言而喻，等我清理完现场就陪你哈。阿玲，凤瑶不是你杀的，记住了吗？虽然此件事最初的受害者是凤鸣，但凤瑶现在已经死了，一定会有心怀不轨之人拿来做文章。与其让这种事发生，不如最开始就否认事实。凤鸣点头如捣蒜，我知道了。李姐姐，我的情期好像到了，走，我们换个房间。凤鸣毫
好感度加5，总好感度95。房间里，凤鸣指了指叶离心口，我要把伴侣印记留在这里，这样我就能永远住在离姐姐心脏最近的位置。双向节气的感觉很奇妙，不知不觉间2只虎耳从头顶蹦了出来。叶离忽然感觉自己被抱起，凤鸣低头却瞄到了他锁骨处一朵红色的印记。红色，那不是只有圣祠才会有的印记吗？李姐姐，你是圣祠？凤鸣不可置信，圣祠全寿氏大陆都没有几个，却被他遇到了，好幸运。凤鸣好感度加4，总好感度99。3日后，凤鸣神清气爽地从寝殿内出来，叶离则躺在床上，疲倦地望向天花板，胸口处赫然出现了一个神似凤凰的图案，同样的图案在凤鸣胸口处也有着一个。系统，给我兑换1颗避子药。初级避子药，避孕率30%，300积分；高级避子药，避孕率90%，3万积分。多少？3万。叶离一看自己的剩余积分，沉默了，29999。这一刻，叶离觉得一是故意把价格抬到这么高的，圣祠可以提高30%的生育率，所以初级的避孕效果对叶离来说，效果几乎微乎其微。之后还要去应付大皇子和二皇子，届时必然会花费一定的积分，叶离不可能在1颗避子药上花费所有积分，无奈只好先兑换1颗初级避子药赌一赌。凤鸣那边，安慰来报，主子有消息了，大皇子禁欲了多天，终于忍不住了。现在的他正和伴读在凤宿宫做一些不雅之事。凤鸣二话不说，立刻召集了一堆人去看望他的好皇兄，其中当然不能缺了代皇嫂。当凤宿宫被凤鸣带着一堆人破门而入的时候，床上的2人直接僵在原地。凤凰宫殿中，大皇子的脸上顶着2个巴掌印，双膝跪地，一个颜色较浅的是大王妃凤婉打的，而另一个颜色较深的是凤尊打的。母皇大人，我错了，我这次是一时糊涂啊，都是他，都是凤臣勾引我的。被指认的伴读凤臣垂下眸子，他跟随了大皇子这么多年，终究不过是个工具罢了。凤尊让凤臣退回到一边，失望地看向凤宿，直到现在还满口谎话。你以为这没有十足的证据会叫你来凤凰宫殿教育你吗？话落，凤尊招了招手，数位身姿曼妙的雄性兽人从大殿入口走进来，而大皇子正是这些雄性们的恩客。凤宿看见几个熟悉的面孔后，立刻慌神，他不停地向凤尊狡辩着。凤尊狠狠瞪了凤宿一眼，示意他不要再吵了，转身朝着凤婉歉意一笑：婉婉，这件事你怎么看？臣女不想再当大王妃了，希望尊皇大人可以让我出宫新密受福。凤婉语调温婉，但说出来的话却很坚定。你这个恶毒雌性，居然想……凤宿张嘴想要怒斥，被凤凰尊皇一个眼神瞪了回去。凤婉顿了顿，眼底浮出一抹失望。当然，我身上的伴侣印记可以不去掉，毕竟去掉后，凤宿便成为无根兽了，理智会被逐渐吞没。凤婉的骨子里还是非常善良的。委屈你了，离开前朕会补偿你1亿寿币，如果你之后看上什么别的寿夫，就跟朕说，朕为你下旨。多谢凤尊成全。凤婉恭敬地行了一礼后，向着大殿边缘靠去。凤宿起身欲追，被凤尊及时制止。行了，凤宿，之后你和凤婉没什么关系了，以后你爱干什么就干什么，想跟谁好我也管不着，皇位也和你没有关系了，大家也都散了吧。众人纷纷告退，唯有凤宿如同石化般僵在原地一动不动。片刻后，偌大的主殿内只剩凤尊、凤鸣和凤离3人。凤尊向叶离招了招手，小离你单独和我来一趟。凤鸣不放心极了，母皇，你找李姐姐干什么？谈一些雄性不能听的私事？怎么，你怕我把你的李姐姐弄丢了不成？凤鸣1步3回头，再三嘱咐后不舍得离开。凤尊走到书架前，拿起一个瓷瓶，随后倒出1颗丹丸。小离，你已和凤鸣结契，凤鸣很有可能是下一任凤尊，我不允许他的伴侣会有背叛他的可能，所以我希望你能将这颗丹药吞下去。服用后，一旦你和凤鸣解除伴侣契约，那么你将会受到严重的反噬，届时就算不死，可能也会失去半条命。叶离的瞳孔不由得轻颤一下，他明白凤尊的意思了，他几乎没有丝毫犹豫，便将药丸一口吞下。既然已经和凤鸣结契，我就会对他负责的，请尊皇放心。凤尊眸中露出一抹欣赏之色，很好，看来凤鸣没看错人，还有你以后该叫我母皇了。直到这一刻，叶离知道凤尊是从心底开始认可自己了。半个时辰后，凤鸣终于等到了叶离出来。李姐姐，让你受委屈了，母皇有没有为难你？叶离含笑摇了摇头，母皇大人怎么会为难我呢？凤鸣听到叶离口中母皇2字，瞬间激动起来，一把将叶离搂入怀中。李姐姐，还有一件事，现在凤凰部落南部瘟疫来势汹汹，传染和死亡率极高，我害怕最后咱们也会感染上瘟疫，而且我总觉得这是太突然了。车到山前必有路，我相信我们一定会没事的。当夜，叶离就跟系统兑换了一堆防疫用品，打包完行李后，他拉上凤鸣的衣袖，走，我们去疫情发生地看看。2人赶路1天，来到疫情重灾区，看到的远比想象中的还要严重。早已被封锁的城内，到处都是腐烂破败的尸体，就算侥幸活下来的村民，也在不停的被疫病所折磨。叶离知道，瘟疫不能再这样继续了，不然早晚有一天，凤凰部落会沦陷，那样凤鸣就没有家了。触发隐藏任务，救治灾区的百姓，每焚烧一位因病死去的百姓，可获得1颗救治瘟疫的丹药。救治完城内90%的百姓后，可获得2万积分奖励，另赠送宿主抗原丹2颗，服用后7天内不会被病毒入侵，2万积分。叶离顿时来了干劲，他快速喂给凤鸣1颗抗原丹，随后自己也吞下1颗。凤鸣每烧毁一具尸体，叶离的手中便多1颗蓝色丹药。如果凤鸣发现是活人的话，就会将其丢给叶离，叶离便会将这蓝色的丹药喂给难民。如是忙活着，1天下来2人救下了30个人。你们看好了哈，是3皇子在危难之际救你们于水火之中，以后知道怎么在凤凰部落内部传了吧？叶离站在众人面前来回徘徊，被他说教的难民们全都神色感激，连忙跪下来行礼，多谢3皇子殿下救命之恩。叶离随后接着说道：明天开始你们就行动起来吧，发现没有生命气息的身体后就往凤鸣面前运，还有气息的就放到我前面，我救活的人之后就加入你们，你们教育一下，接着搬运尸体和活人。在救治灾民第4天时，叶离忽然从一个小兽人口中得到了一个模糊的关键信息，我那天看到有人在我们收获的稻米里加东西，之后瘟疫便爆发，不知道和这事有没有关系。叶离连忙上前询问那个往稻米内加东西的人，你还记得长得什么样吗？他长着一对金色的龙角，因为戴着半张面具，长相没看清，身材略微消瘦，剩余的不记得。青色的龙角难道是来自应龙部落的？随后几天，在众人的帮助下，城内所有难民的尸体都被火化，幸存的难民几乎都被解救成功。叶离也如愿拿到了2万积分。现在凤凰部落南部的百姓们都对3皇子凤鸣口口称赞，他们都希望凤尊能立凤鸣为下一届的尊皇。只是叶离不明白的是，一路陪凤鸣走来，为什么好感度还卡在99？而且他总觉自己最近有些嗜睡，闻到点东西就想吐，这让他想起了之前怀孕的症状。他试探性给自己诊脉，脑海中掀起轩然大波，她又怀孕了。叶离正思考着怀孕的事情，便见凤鸣从外面风尘仆仆的走来。如何？那位金
金色龙角兽人的身份查清楚了吗？查到了，是被应龙部落赶出族群的原族长继承人龙渊。叶离没想到还真是他，他怎么从部落大牢逃出来了？那能除掉他吗？龙渊先后把应龙部落和凤凰部落搅得天翻地覆，留下他必是一大祸害。今天我派人去围堵他，虽然没死，但应该也身受重伤，命不久矣。李姐姐，你今天是不是有什么心事？凤鸣察觉到了叶离的面色不对，我怀孕了。叶离神色平淡，你怀孕了？凤鸣激动地从椅子上站起，雀跃不已。随着时间的流逝，叶离的肚子逐渐大了起来。凤鸣即使每天在忙，他都会抽取大量的时间来陪叶离。在凤尊的精心培养下，凤鸣比原先更加的冷静成熟。即使凤鸣每天都忙忙碌碌，但依旧会抽出固定的时间进行修炼。在这段时间内，修为逐渐长到7阶巅峰，隐隐有种突破趋势。叶离却有些急了，他很不理解为何凤鸣的好感度还在99%，这1%到底差了什么？突然他感觉腹部一阵剧痛，羊水破了，放轻松，放轻松。接生婆在叶离身边不断安慰着。凤鸣闻声赶来，便看见接生的稳婆端着一盆血水走了出来，这都是李姐姐的血。凤鸣立刻站不住了，就要往里面冲，却被另一个稳婆拦在了门外。凤鸣只能在门外着急的徘徊。叶离尽量平稳呼吸，费尽力气艰难生出了一颗雪白的蛋，才疲惫的看了眼蛋，随后腹中再次传来绞痛。这时还有一颗吗？这一颗蛋要比上一颗要小上1拳。恭喜三皇子殿下，是2颗蛋，预计是一雄一雌，恭祝殿下儿女双全。李姐姐怎么样了？凤鸣闻声阔步走入房内，看着床上面容苍白的叶离和他身边的2颗蛋，李姐姐你辛苦了。与此同时，叶离终于听到了那增长的最后1%好感度。凤鸣总好感度100，恭喜宿主！现在只要等到凤鸣的修为提升到8阶，您攻略凤鸣的主线任务就全部完成了。叶离心中大喜，他会握住凤鸣的手，不辛苦。如果你想报答我，就赶紧把修为提到8阶吧，别忘了我们之前的承诺。我没有忘，但是李姐姐，你为什么非要我的修为提升到8阶？是我8阶之后，你能得到什么好处吗？叶离大脑飞速运转，我这还不是怕你受欺负吗？你修为提升到8阶，假如遇到我的上一位受夫，才不会受欺负。李姐姐还想回去找你上一任受夫吗？凤鸣的眼底泛起失落。凤鸣黑化值加10，总黑化值60。不是，当然有你一个就够了。我不是在说假如吗？凤鸣的眼底划过一抹幽暗。李姐姐可不要骗我，不然我会很生气的。修为上的事你也不用担心，再有1个月我必能突破8阶。其实再有半个月他就能升到8阶了，但他觉得叶离有些古怪，才故意拉长了时间。那种古怪就像，似乎一提升到8阶，叶离就会回去找他的上一位受夫。李姐姐先好好休息，我去让厨娘做些好吃的，一会儿我再来找你。望向凤鸣离开的身影，叶离心感不妙。凤鸣显然没有龙印那么好糊弄。在和系统兑换1颗产后修复丹后，叶离再次开始着手跑路的大事。女孩本是9尾血狐族的小公主，可她却生下了2颗凤凰蛋。然而刚生产完的她不但不想着怎么孵蛋，还想快点从凤凰老公身边悄悄逃离。要说她为什么这么淡定且从容，因为这已经是她第2次抛夫弃子另寻新欢了。为了顺利离开凤凰部落，叶离首先开始用各种药材帮助九幽岩雀恢复修为。只有先将小九幽的修为提到8阶，她的飞行速度才不会被凤鸣追上。她要先回一趟应龙部落，看看自己给龙印生下的2个孩子过得好不好。至于刚生下的2颗蛋，有凤尊在，想必一定不会出什么事。在叶离的精心投喂下，小九幽终于在20天后将修为提升到8阶，而与此同时，凤鸣的修为也突破了8阶。恭喜宿主，凤凰部落所有任务都已完成，奖励积分3万，亦能直升1阶，种植空间新增畜牧功能。接下来宿主可以切换攻略任务目标，开始攻略下一位男主。叶离心下一喜，以后再也不用担心赶路时吃不到新鲜的肉了，他直接就可以养。当天下午，他便购置了大量牛羊放到种植空间内养着，顺便还买了点度数较高的美酒，又叫厨娘准备好一大桌佳肴，就等凤鸣回来开饭。阿林快来，恭喜你修为升到8阶，我们吃饭庆祝一下，这是我新买来的特色美酒，今天我们一起尝尝。凤鸣小酌了一口杯中的酒，味道确实醇香，就是好像有些烈了，3杯下去，他的脸颊便漫上一抹酡红。李姐姐别给我倒了，再倒我真就醉了，醉就醉了，今天高兴，不用管那么多。叶离挥开凤鸣的手，又给他倒了一杯，嘻嘻，不把你灌醉，我怎么跑？一会儿还要再下点药，不然他可不放心。趁着酒意，凤鸣舔了舔嘴角，李姐姐，要不我们再生一个狐狸宝宝吧，一定和你一样可爱。好，最后一杯，喝完这杯我们就去，好不好？叶离悄悄将迷药撒到杯中，递给凤鸣。李姐姐说话算话哦。在叶离的注视下，那杯酒被凤鸣缓缓送到唇边，却在喝下前动作一顿。叶离不由得紧张了一下，他不会发现了什么吧？李姐姐，如果你想念上一位受夫的话，和我说，我可以带你回去的。但要是灌醉他之后偷偷跑回去，那他可是会生气的。后面的话凤鸣没说出来，将杯中之酒一饮而尽，他有些迫不及待了。走吧，李姐姐。他刚欲起身，却双腿一软，重新跌坐回椅子。莫大的困意袭来，凤鸣只感到眼前一黑。叶离将凤鸣扶回到床上，他刚刚下的药是1天1夜的量，足够他坐着小九幽跑出去好远了。他亲了亲床边的2颗蛋，随后扬长而去。蛋仔们跟着父亲，一定比跟着他有前途。走，小九幽，我们回一趟应龙部落。这次做任务花费的时间比系统预留给他的时间少，他有时间在赶往下一个目标地点前去看一眼他的另外2个崽。下一个攻略目标，祁煜，麒麟部落首领的2儿子，因小时候发生了一点意外，导致精神分裂，拥有了双重人格。白天是维持不住人形的单纯小麒麟，晚上是阴郁腹黑的麒麟兽人。宿主的主线任务是刷满祁煜的好感度，调查祁煜小时候发生意外的真实原因，让他能够时刻维持兽人形态。另一边，等凤鸣醒来时，已经过了1天1夜，一种浓浓的不安感传来。他起身在宫殿内寻找良久，依旧没有寻找到叶离的身影。他烦躁地抓了抓头发，在注意到床边的凤凰蛋时，心才稍微放松了一下。他总不会狠心到连自己亲生的崽都丢下吧？难不成是遇到了什么危险，被人抓走了？凤鸣心下一慌，当即吩咐手下去寻找叶离。他从日落等到天黑，直到第3天夜晚，他才在凤凰窝的角落里发现了一封离别信，信里只说他走了不要担心，让他好好照顾孩子，并没有说去了哪里。但凤鸣有一种直觉，叶离回应龙部落了。凤鸣黑化值加40，总黑化值100。正坐在小九幽身上昏昏欲睡的叶离，听到凤鸣增长的黑化值后立刻清醒，看来凤鸣是知道了他已经离开的事实了。叶离在心底算了算，小九幽在升到8阶后飞行速度快了不少，按照现在的速度，再有7天便可到达应龙部落。到时他要是发现幼崽过得不好，直接带幼崽跑路，估计凤鸣就算猜到他回应龙部落了，应该也追不上。既然是回到应龙部落，自然不能以叶离的身份回去。他拔下头顶上的凤凰羽毛，换上应龙的龙角，重新用回了龙离的身份。等叶离重新见到应龙部落的风景时，已是第7天的早上。正犹豫要不要敲门，一只小白狐快速从旁边的小洞窜了出来，随后直接扑到了叶离怀里。这貌似就是我的崽。在叶离还抱着小白狐
观察之际，熟悉而又焦急的音色传来：“念念别跑，快回来！”随着房门打开，叶离和龙印四目相对，他们在彼此的神色中都看到一抹诧异：“你怎么来了？科恩，你家小幼崽很乖，诺，还你。”两人几乎同时开口，叶离怀中的小白狐被重新塞回龙印怀中。龙印呆滞地看着怀中的狐狸崽子，心下诧异，还是第一次有人夸他家的小白狐乖。念念平时就算是陌生人轻轻碰一下也得炸毛，今天是怎么回事？你进来吧，找我什么事？叶离在脑海中疯狂思索理由，是因为之后我想在应龙部落发展，不知您之前说的话还作不作数？念念看到自家的爹放叶离进来，又要往叶离怀里钻，这自然是没有问题的。你来抱念念吧，我看他挺喜欢你的。念念回到叶离怀里时，一反常态的安静陶醉。龙印微蹙着眉头，心底升起一个不可思议的猜想：正好我多做了早饭，要不一起来吃点吧？龙印指了指桌上的小菜和粥，叶离也没有拒绝，点点头，跟着一起走了进去。龙印洞府里面的陈设并没有变化太多，在原本的基础上新添了很多的幼儿用品。叶离来到板凳上坐下，四处张望房内的新陈设，看来你平时对幼崽们不错。他的嘴角不自觉荡漾出一抹明媚的微笑。龙印不由得看得出神，虽然说性别和种族都变了，但这一颦一笑却神似他思念的人。叶离看着龙印直勾勾地盯着自己，怎么了吗？龙印收回思绪，后知后觉回答起叶离上一个问题：还行吧，孩子没有母爱，只能由父亲补上了。叶离心下一阵酸涩，抬起手更加怜爱地揉了揉小白狐的毛发。龙印却忽然开口：你是小离对吧？叶离浑身一僵，含糊说道：我叫龙离，你也可以管我叫小离。念念的体质特殊，只会和血缘关系相近的人亲近，而且其实真正的龙离在前段时间来过一次应龙部落。你虽然和他长得一模一样，但是举止与神态却有所不同。边说，龙印阴沉着脸朝叶离伸来了手。叶离怎么也没想到，到达应龙部落的第一天自己就露馅了，离谱，好离谱！在睁眼时，眼前的光芒很暗，叶离试探性的从床上站起，没走两步直接跌在了地上。他惊愕地发现自己脚腕处有一条脚铐，铁链用能够抑制异能的原石制成，致使他现在毫无逃脱的可能。余光中注意到身后的一条雪白狐尾，他震惊地伸手摸向头顶，一下子摸到了一对毛茸茸的狐耳。他怎么变回来了？一阵脚步声由远及近响起，龙印背光而来，面上一片阴翳。察觉到叶离醒来后，龙印轻笑一声，随后开始脱去身上的衣服。叶离心里咯噔一下，不禁向后退去。那个印哥，你先冷静一下，这么害怕干什么？我又不会吃了你。龙印的声音玩味中带着几分愠怒。叶离下意识将头偏转了过去，现在这么害怕，早干什么去了？你不觉得你该跟我解释点什么吗？你知道吗？这个地方自从你逃走后便开始建造，没想到这么快就用上了。气氛突然宁静，好似暴风雨来临的前兆。当看到叶离胸前的那一道红棕色凤凰图腾时，龙印的面色阴沉的可怕。伴侣印记，龙印直接气笑了，眼角也不禁露出一抹委屈的湿润。龙印黑化度加100+100+100。你愿意和别人缔结伴侣契约，都不愿和我结，是谁？那只小凤凰，它那么弱，我到底哪里不如它？龙印双眸赤红，一拳狠狠地砸在地上，鲜血染红地面。飞溅起的碎石划过叶离的手臂，流出一丝鲜血。龙印抬起那只流血的手，朝叶离伸来。叶离心下隐隐有一种猜想，他都和别人结契了，这人不会还要和他结吧？应龙一族不是一夫一妻制的吗？龙印阴郁的声音在叶离的耳畔炸响。现在我给你两个选择，第一，我毁掉他的伴侣契约，强迫你和我结；第二，我毁掉他的伴侣契约，你主动和我结。这左右都是叫他毁了和凤灵的伴侣契约啊！不能毁，他之前和凤灵缔结的是双向契约，之后又吃了凤尊给的药，契约毁了，估计他也活不长。龙印的眸色不由得又暗了几分，没想到你居然这么护着他。没有，我和他签订了双向契约，所以你居然想对他一辈子都负责。龙印的眼里划过凄然，他都没那个待遇，为什么他都可以和你结契，我就不可以？叶离浑身瑟缩了一下，如果你还愿意和我结，我也愿意。行，现在就咬我。龙印没有犹豫丝毫，直接背对着叶离露出脖梗。叶离浑身一愣，你确定吗？应龙部落都是一夫一妻制，他完全没想到龙印会同意。如果他和龙印结契，那龙印岂不是再也不能和别的雌性结了？废话少说，龙印的语气虽然凶狠，但心里其实非常的委屈。那我可真咬了，你可别后悔。不知过去多少天，叶离已完全失去了时间观念，只记得龙印到门边给他取了几次食物。族长，凤凰部落凤灵求见，他说现在必须要见你，要不然他就要攻进来了。远处的铁门被哐哐敲响，龙印怒了，他斜睨了叶离一眼，看来你第二位受缚来找你了，不过我绝不会你交出去。说完他没等叶离回话，烦躁的将衣服穿好，阔步走了出去。看着他走出铁门，叶离全身才得到一时间的放松。回想着这几天的经历，叶离只感一阵恶寒。龙印已离开宿主100米，请问是否需要使用空间转移技能逃脱困境？使用一次消耗积分1000，但此技能只能让宿主离开这个房间，之后的路还需要宿主自己走。凤灵来应龙部落，难免会和龙印起冲突，叶离有些不放心，于是下决定使用系统提供的技能。眼前一阵白光闪过，叶离重新回到了龙印的洞府内。此时的洞府并没有人，只摆放着一颗金色的蛋。宿主可以和幼崽们签订传送契约，想要见到崽崽们便可以通过契约将幼崽们传送到空间中，同时你也可以通过契约查看幼崽们的生活情况，和他们隔空对话。一只幼崽消耗1万积分。叶离心下一喜，当即决定和龙蛋签订传送契约。契约成功后，叶离小心地从龙印的洞府内走出，发现外面居然空空荡荡。远处响亮的雷鸣声让叶离浑身一震，一只火红的凤凰与一条金色的巨龙正在天空中打得不分上下。凤灵和龙印打起来了，看到凤灵不是被压着打，叶离稍稍放心了点。虽然此时是逃跑的最好时机，但是叶离想要找到念念，想和他签订完传送契约后再离开。龙离的马甲不知道让龙印弄哪里去了。叶离从空间内翻找出一根红色羽毛，一位美艳的凤凰雌性出现在原地。叶离悄无声息地来到应龙广场，他躲在一棵大树后张望。此时的念念正站在广场角落里，一副给龙印加油打气的模样。叶离小声地喊了念念几句，念念在注意到叶离时眸光一闪，欢喜地跑了过来。和念念签订完传送契约后，叶离也算是放心下来。他将念念放回地上，向前推了推，示意他回去，但念念却一直往叶离身上贴。就在此时，一道响亮的声音穿透云霄：“你是什么人？快放下念念！”原本激烈的气氛突然安静，天空上方的一凤一龙也停止了打斗，视线齐齐望向叶离所在的方向。叶离心中一惊，召唤出小九幽转身就跑。小九幽速度快得异常，但并没有甩开身后紧追不舍的一龙一凤多远距离。意外的是，不知何时念念也跳上了小九幽的身上。小祖宗，你什么时候跳上来的？叶离将念念抱在怀中，快点停下来，别逼我们动手！一声愤怒的龙吟过后，又来了一声刺耳的凤鸣。两人刚刚还在打架，现在的想法却出奇的一致。数道雷霆从天空中霹雳而下，完美的擦过小九幽的身体。叶离能看出这雷霆里面蕴含的能量不大，似乎只是想吓唬吓唬他们，把他们逼停。你这么温柔，他们
们能停吗？看我的！凤鸣急速的扇动翅膀，很快一个小旋风在翅膀之间凝聚，随后风旋以一种极快的速度向着叶离袭来。小九幽被强悍的风旋影响，一阵天旋地转后，他头晕眼花，直接从天空中坠落而下。龙印洞府内，龙印、叶离、凤鸣分别坐在方桌的一个角落，对视间仿佛有敌对的电流经过，气氛十分严肃安静。叶离喝了一口茶水，掩饰尴尬。我们要不然说点什么？龙印清了清嗓子，率先开口：我是应龙部落族长，小离是族长夫人，她在我们部落是非常重要的存在，我是不可能将她让给你的。对于龙印的强势，凤鸣嗤之以鼻。我是凤凰部落三皇子，也是未来的凤尊，李姐姐更是我凤凰部落未来的皇后，我也不可能把她让给你。这一局平局，龙印继续发动攻击，你也看到了，念念和那边的龙蛋想想，都是我和小离的孩子，他们可不能没有娘。凤鸣不屑地切了一声，挥手招呼暗卫进来，随后2颗圆滚滚的凤凰蛋被抱了进来。真巧，李姐姐也和我生了2个蛋，他们也不能没有娘亲。叶离心中一喜，凤鸣竟然把2个蛋都带来了，这正好方便他和蛋仔们签订传送契约。龙印不甘示弱，小离是和我先生的孩子，所以我是他的第一受夫，你只能靠边站。凤鸣反唇相讥，李姐姐是和我第一个结契的，按理说我才是他的第一受夫，你才是要靠边站。龙印和凤鸣对视一眼，眼里皆跳动着战火。我们打一架，谁赢了谁就是第一受夫，谁打赢了谁就先带李姐姐走，一人6个月。2人一拍即合，走出洞府准备重新打架。宿主，祁煜那边出了点变故，现在出发前往麒麟部落，可以更好的刷上他的好感度。被拐卖的雪狐公主刚带着崽子回到狐族，却又急着要和麒麟族最废柴的2皇子订婚。狐王和亲哥还来不及高兴，又马上开始忧心忡忡。就在刚刚，叶离骑着9幽岩雀逃离应龙部落，他根据系统定位降落在一处湖边，新的攻略对象祁煜就在那附近，接下来的行踪需要他自行寻找。叶离原本是不想带着念念的，谁知念念怎么说都不肯走，只好带着他一起执行任务。叶离和念念签订了传送契约，也不怕找不到他。念念，你帮我找找这边有没有像麒麟一样的动物，有的话回来告诉我好吗？念念似懂非懂的眨巴了2下眼睛，随后一头扎入了矮树丛中。叶离则沿着湖边寻找，很快在不远处发现了一道背影，青色长发如瀑布般垂落，身材十分完美。他是祁煜吗？不是，他是祁煜的哥哥祁忌。那祁煜在哪？一位美男从指尖溜走，叶离倍感遗憾。宿主，不如你问问祁忌。在他洗澡时问他，好像不太好吧？如此想着，叶离在原地徘徊了2圈。你是干什么的？一位超凡脱俗的青衣男子降落在叶离面前。你知道祁煜在哪吗？你认识他？祁忌皱了皱眉，算是。叶离点头，眼前之人不仅好看，还很特别，和龙印与凤鸣身上的气质都不一样。他不在这里，你走吧。祁忌说完后转身就要离开。骗子！系统明明说祁煜就在这附近。突然间，叶离脑海中的景象一闪而过，一只掉在深坑内的小兽长在艰难地向上爬。传递这片场景的便是叶离刚派出去的念念，他正趴在坑底，伸出爪爪欲要帮助坑里的小麒麟。叶离有一种直觉，那只小麒麟便是祁煜，当即转身向念念所在方向赶去。此刻，深坑里的小麒麟看起来异常可怜，坚持住！叶离直接跪在坑边，抓住小麒麟的一只爪子拉了上来，随后施展治愈技能，为他血肉模糊的爪爪疗伤。恭喜宿主成功找到下一位攻略目标祁煜，攻略难度3颗星，限好感度50。废物，连一个坑都爬不上来。不知何时，奇迹出现在了叶离的身后，正一脸嘲讽地看向小可怜祁煜。所以你早知祁煜在这个坑里对吗？你就这样放任他不管？或者说祁煜就是奇迹丢进坑里的？奇迹一口一个废物，哪有人这么说弟弟的？多管闲事！奇迹睨了叶离一眼，随后望向祁煜，走不走？不走你就留在这吧。祁煜这次也是不高兴了，竟直接将头埋在叶离的怀里，不理奇迹。那你就留在这吧。奇迹刚要离开，余光却瞥到了叶离身边的念念，9尾雪狐族的子嗣。奇迹弯下腰就向念念伸出手，你想对我的孩子做什么？叶离抢先将念念抱回怀中，你的孩子，看你的样子是凤凰部落的人，所以你的受夫是9尾雪狐族的。他在9尾雪狐族是什么身份？是又怎样？不是又怎样？你想知道的太多了。刚刚的事情已经让叶离对奇迹的好感度降到了很低。他站起身，抱着祁煜和念念转身离开。兽氏大陆北部分为5个不同的王国，虽然主要由麒麟部落统治，但9尾雪狐族的势力也不弱。正因9尾雪狐族对麒麟部落的联姻支持，致使他们一直可以称霸北部。听了系统的描述，叶离心中咯噔。这么说的话，我身上不会有什么狗血的婚约吧？原本是有的，不过在宿主的原生狐狸儿被绑架之后，你身上的婚约就被解除了，然后你姐姐就接替你了。你是狐母和她第1任受夫生下来的孩子，胡童儿是你的狐母和她第2任受夫生下的孩子。宿主你还有一个同父同母的亲哥哥胡叶，在胡叶出生后，狐母和他的第2受夫生下了胡童儿，但这个第2受夫当时是给狐母下药后才有的胡童儿，因此胡童儿并不被狐母待见。和宿主原先定下婚约的人就是刚刚那个奇迹。叶离此刻却十分庆幸，还好这婚约现在已经取消了。那奇迹和胡童儿现在成功结为伴侣了吗？并没有，但是除了结契，他们该做的都做了。胡童儿从小就仰慕奇迹，为了和奇迹在一起，使用了和他父亲一样的手段，但并没有完成的那么完美。叶离若有所思，所以奇迹是被迫的。这么说来，胡童儿并不简单，看来原神当初被抓到拍卖行的事，免不了也有这个胡童儿的手笔。叶离和系统谈话期间，已经走出了很远的距离，一抬头却又见到了那抹青色身影。这人怎么阴魂不散呢？你说不出你的受夫是谁？我现在合理怀疑你偷了9尾雪狐族的子嗣，请跟我走一趟。叶离的手臂被奇迹用力钳制住，随后一只体型修长的青鸾急速飞来。叶离被强制带上青鸾，看着下方飞掠而过的风景，在被系统告知前往的方向是9尾雪狐族后，他决定不再挣扎。青鸾带着叶离等人飞行了半个时辰，才有要降落的趋势。来者何人？身材健硕的2名守卫在城门前拦住了他们。奇迹出示自己的令牌后，2名守卫恭敬地行了一礼，原是麒麟部落的贵客，请进。他们刚到宫殿大门口，便听到里面的争吵之声。阿母，李儿妹妹体弱，这都快1年没找到了，估计胡童儿，我跟你说过多少遍了，别说这种不吉利的话。当初要不是你，李儿怎么会偷偷跑出去？奇迹沉默良久，等到里面的声音稍稍安静，他才平静地敲了敲门。狐王快速整理好自己的情绪，原来是继儿呀，不知此次前来是什么事。奇迹还未来得及说话，胡童儿便快速往他身上扑去。季哥你来了，我好想你啊！奇迹一个闪躲，眸中是淡淡的嫌恶。胡童儿很快注意到奇迹身边的叶离，眼底浮出一抹敌意。这位是？奇迹没有回答胡童儿的话，他上前恭敬地望向狐王。狐王，继儿此次前来是因为这位雌性，我在他的1名子嗣身上察觉到了9尾雪狐族王室血脉的气息。你说什么？狐王听到奇迹的后半句话，双眸蓦然放大。与此同时，念念从叶离的怀里钻出来，一双漂亮的眼睛纯真地看向狐王。
王。胡王激动地向叶离走来，你的幼崽能让我抱抱吗？叶离见念念并没有反抗，于是点头将念念放入了胡王的怀里。一股白色的气流从胡王的指尖钻入念念体内，噗的一声，念念的身后多出了8条一模一样的尾巴，尾巴尖端闪烁着淡淡银色，那便是九尾雪狐族王室血脉的标志。真的是，这只小幼崽体内的血脉非常纯净，这让胡王想到已经失踪1年的女儿，这真的是你的子嗣吗？胡王的眼底略带怀疑，眼前的雌性显然不是九尾雪狐族，那么他的受父必然是九尾雪狐族的王室成员，你难道是叶儿的雌性？叶离被问的一愣，这个胡叶应该是他的亲哥。胡王，我的身份我想之后再和你解释，不过念念确实是王室血脉，我可以把念念留在这里，但是我要和他也一起留在这里。叶离举起小麒麟奇遇，胡王也是认识奇遇的，但毕竟他的情况特殊，他将目光投向奇迹，询问意见。奇迹礼貌的点头，这次是没问题的，不过今天是奇遇的特殊日子，留在这恐怕会给您带来麻烦。没关系，不怕。叶离率先开口，当务之急就是把奇遇留在身边刷好感度，如果这次奇遇被奇迹带回去了，下次见面不知道猴年马月。不过特殊的日子是什么意思？为什么会引来麻烦？麒麟部落成员成年后，每月有固定1天的狂躁期，如果没有雌性帮忙缓解，就会整晚发狂拆家。胡王为了能先将念念留下，也不再犹豫，继而放心，我们不嫌麻烦。好，既然如此，奇遇就拜托给你们了，过几天我再来接他。奇迹说完这话，却并没有要离开的架势。对了，胡王，此次前来我还有一事相求，他可不是白给雪狐族胡送子嗣的。九尾雪狐族和麒麟族世代联姻，您也知道我并不喜欢童儿，但我也不奢求能够退婚，我只是希望婚期能往后再推2个月。胡王沉吟片刻，奇迹帮他们找回如此纯正的王族血脉，不答应倒显得无情。听到要被推迟婚约的胡童儿顿时慌了，季哥，我不同意，我不想。奇迹扯掉被胡童儿抓着的衣袖，童儿，请你自重。叶离看着眼前一幕不由得啧舌，他说为什么这个奇迹看到念念这么激动呢？原来是有借口推迟婚约了。他这么讨厌胡童儿，又不害怕自己的狂躁期，难不成他也有喜欢的人了？看着奇迹远去的身影，叶离若有所思，不知这位雌性怎么称呼。胡王平退其余人等，目光在叶离身上来回打量。我可以告诉您我的身份，但希望您能给我保密。你说吧，我一定会保密。胡王的心里隐隐漫上一股激动。其实我是胡丽儿。叶离拔下插在自己头顶上的羽毛，露出原本的模样。胡王颤抖着伸手摸向叶离的脸，真的是你吗？丽儿，当然是我了。胡母，相对于1年前的纯真，如今的她多了些成熟和稳重，也更加妩媚勾人。正在一旁石桌上的小麒麟顿时看呆了，心脏砰砰作响。糟糕，是心动的感觉。奇遇好感度+10，总好感度60。胡王抬手擦了擦湿润的眼角，我马上让你哥哥回来，让他不要在外面找了。胡母，你先别告诉叶哥我回来的事，我不想让太多人知道。我怀疑有人故意害我，还有我喜欢的是奇遇，所以我也不想重新和奇迹订婚。喜欢我？趴在石桌上的奇遇脑海中一阵轰鸣，这么漂亮的雌性喜欢的居然不是他哥哥，而是他。他不会是在做梦吧？但是这样的自己真的配吗？奇遇好感度+20，总好感度80，独占欲+50，总独占欲50。独占欲是奇遇第2人格对宿主产生的想法，如果让他发现你和别的雄性关系好，独占欲便会等比转换成黑化值。宿主需要将奇遇的独占欲降低到50以下，才能确保刷满好感度后攻略成功。胡王看了一眼还维持不住人形的奇遇，疑惑道：你从小不是最喜欢奇迹的吗？以前我喜欢奇迹是因为年龄小不懂事，现在我才明白了我喜欢的其实是奇遇。不过最主要的是，我怀疑我这次被卖和奇迹也有点关系。冷寒的气势从胡王身上迸发，如果此事与奇迹真的有关，他也不介意从此结束和麒麟王国的联盟。叶离一直觉得奇怪，原本麒麟部落也参与了锦溪拍卖行的拍卖，奇迹作为麒麟部落的重要王子，就算自己的样貌有了一些变化，他也不该猜不到吧？最可能的就是奇迹根本不想来找他这个名义上的未婚妻，也不想和自己结亲，所以默认了他被拍卖的事。胡王轻轻颔首，你说的此事，母王会去暗中调查的，但你和奇遇的事情还得看他之后的表现。还有奇遇今晚是狂躁期，我给他安排了一个偏远别院，你晚上可要离他远一点，别让他伤到你。胡王又和叶离寒暄了好久，送了他各种各样的宝物，直到天色渐暗，才在叶离的别院门口前恋恋不舍地离开。叶离缓缓关上了门，他却并没有进入自己的房间，而是向着奇遇所在的别院走去。现在刚到亥时，别院内静悄悄的，并没有系统所描述的惊心动魄。叶离敲门后发现无人应答，试探性的走了进去。奇遇，你在吗？屋内忽然传来了一声清脆的器皿碎裂声。奇遇，你怎么了？叶离猛然打开门，只见一位衣衫半解的男子蜷缩在一片破碎的器皿旁，他的手指被刺破，手臂上也都是道道血痕，这是奇遇的兽人形态。在看到叶离来时，奇遇望着一地破碎的器皿，眼底充斥着歉意。对不起，没关系，让我看看你的伤口。叶离凑上前小心的检查，看着那鲜血淋漓的伤口，他隐隐觉得心疼。我没事的。奇遇早已习惯了。忽然他眼底红光一闪，他轻轻推了一下叶离，痛苦的抱着头，沙哑的声音略带催促：“离儿，快离开，我怕我控制不住。放松，我能帮你缓解狂躁期。”叶离凑近在地上瑟缩的奇遇，手中翠绿色光芒随之绽放，肉眼可见般，奇遇颤抖的幅度随之减弱，但看起来还是很难受。宿主施展完木系精神治愈技能后，请马上离开。您此次前来的目的已经达到，精神治愈只能抚平奇遇精神上的躁动，肉体上的躁动需要他自己调节。等奇遇眼睛变红之后，再想离开就麻烦了。听了依依的话，叶离大步向着门口走去，然而他的手才触碰到房门，一股巨大的力道却将他死死钉到了房门之上，转头便对上了奇遇一双猩红的眸子闪烁着暗光。意外捡到软萌麒麟小兽，当夜却被白切黑麒麟兽人东在门上。女人，白天你说喜欢我，我听到了，所以你是我的了。要是反悔，我可是会非常生气的。可你也知道我有受夫，而且孩子都快1岁了。叶离捏着领口，想要阻止奇遇的动作。奇遇嘴角荡开一抹坏笑，我知道，不过没关系，弄死他，我就是你的唯一了。他将叶离紧紧抱在怀中。离儿，其实我从小就喜欢你，你知道我听到你说你也喜欢我的时候，我是多么高兴吗？我恨不得当场就，呵呵，离儿，和我结契好不好？叶离坚定的摇头，暂时还不行，我需要你从现在开始积极配合我的治疗，等你白天也能一直维持兽人形态了，到时候再结契，对我们双方都好。奇遇眼底的失落一闪而过，却还是配合的点了点头，也行，但今晚我要抱着你睡。叶离下意识的咽口水，悄悄将一颗迷药捏爆，等奇遇吸入迷药后变得安静，叶离慢慢将他拖到了床上。奇遇这个月的狂躁期算是挺过去了，刚刚那颗药足够让他睡到天明。叶离打了个哈欠，躺在奇遇的身边，也缓缓的陷入了睡眠。毛茸茸的触感让叶离从沉睡中醒来，微微睁眼，便发现小麒麟正蹭着自己。叶儿，快醒醒！胡王要是发现你在我这过夜会生气的。叶离猛然从床上坐起，插上凤凰羽毛就向着自己的寝殿跑去，却迎面撞上了一名俊美的雪狐雄性。大舅子，
小奇遇脱口而出，又连忙被叶离捂住了嘴巴。胡叶自然也是注意到了他们，冲着两人点了一下头，便匆匆离开。胡叶早在4个月前便查到了自家妹妹被卖到应龙部落，可他带着大量兽票来到应龙部落时，应龙族长却告诉他，妹妹已经离开了。走前他本想带走跟在龙印身边的白狐幼崽，不出意外那只幼崽就是自家妹妹和这条坏龙生的。可当他提出要将念念带走后，那个龙印居然直接把他丢了出来。好歹自己也是他的大舅子好吧？可恶，离儿的这位兽夫别想轻易获得他的认可。胡叶是昨天回到九尾雪狐王国的，本来晚上已召集好人马准备重新前往应龙部落，结果今天早上他阿娘竟派人告诉他不用找了，他得去问问什么事，比找妹妹还重要。听到身后关门的声音，胡叶立刻顿住脚步，回眸望去，刚才他路过的不就是妹妹的院子吗？那个凤慈是怎么进去的？一定是小偷。他一脚踹开门，目露凶光的看向院内的叶离和祁煜。麒麟王国竟然派人来我妹妹院里偷东西，你们是穷的揭不开锅了吗？背后传来的怒斥让叶离动作一顿，什么情况？吵吵闹闹。胡王从远处就听到了此处的争吵之声，走进院子就看到胡叶抓着叶离不肯松手。叶儿，快点松开！阿娘，他随意进出李儿的房间，我怀疑他是来偷东西的。胡王扶额，叶儿，其实他就是李儿。胡叶惊骇的看向叶离，将他仔仔细细从上打量到下。阿娘，你认错了吧？他和妹妹可一点都不像啊。胡叶忽然又感到脚腕处传来一阵拉拽感，低头看去，一只白狐幼崽正咬住他的裤腿。念念，你怎么在这？直到此刻，胡叶的眼底仍然都是不可思议。所以你真是李儿。再次回眸时，叶离已拔下凤凰羽毛，恢复了狐狸儿的身体。王兄，坐下聊吧。胡叶一把将叶离抱在怀中，走，李儿，哥现在就带你去好好潇洒潇洒。这一年哥可是攒了不少寿币。叶离动作顿了顿，哥，我怀疑有人害我，所以我暂时不能以狐狸儿的身份在外面瞎逛，你也别透露我回来的消息，我得先暗中调查当初被流浪商人抓走的隐情。放心，有王兄在，一定会把这事查得水落石出。叶离欣慰的点头，转而提及了另一件事。对了，母王，王兄，我想治好祁煜的病，你们有什么办法吗？众人的目光一起汇聚到祁煜身上，纷纷面色复杂。胡王面露难色，祁煜这病可不好治，我听麒麟王说过，想治好祁煜维持不了人形的情况，需要冰山雪莲以及8阶妖兽内丹做药引，才有10%的希望治好。不过麒麟王实验过不止一次，但每次祁煜的病不仅没好，还越来越严重，以致后来他们不再敢尝试了。10%越来越严重，算了，还是问系统吧。首先要取100年以上的冰山雪莲、精细的8阶妖兽内丹以及8阶左右的深海鲛人类，将这些材料研磨成丹药，再配合宿主1个月的精神治疗，可以将祁煜治好至少80%。母王，王兄，我有概率更高的方法，但需要你们的帮助。听了叶离所言，巫王缓缓说道：100年雪莲和8阶精细妖兽内丹是没有问题，就是这8阶左右的深海鲛人类实在难找。先不说鲛人难抓，就算抓到了，又怎么让他心甘情愿交出鲛人类呢？没关系，鲛人类就交给我，我有一个鲛人朋友，他可以给我鲛人类，他要去找鱼舟，把鲛人鱼珠还给他，看能不能换取一些鲛人类。叶离朝着胡王和念念嘱咐了几句后，带着祁煜踏上了寻找鱼舟的征程。半路上，系统突然惊喜道：宿主，检测到前方有好东西，您可以停下来看看。峡谷之上黑压压的一片，那里围绕着数百长相各异的兽人，他们一个个屏住呼吸，趴在巨石上似在埋伏。叶离指挥小九幽缓缓降落到不远处的岩石上，拿起3张万元兽票，戳了戳埋伏着的白虎兽人，你们在干什么呢？这悬崖下有一只修为9阶的爬山虎，他身边守着各种草药，据探测，那里有许多生阶草、化形草之类的天材地宝，只要我们能打败爬山虎，届时不仅可以瓜分了他的身体，还有那些稀世珍草、生阶草、化形草。几句话便让叶离提起兴趣，如果有幸得到一株化形草并喂给小九幽，不知道小九幽能不能因此化形呢？一听说化形，小九幽狭长的紫眸蓦然睁大，点头如捣蒜，想，他真是太想了。接下来的3天，小九幽比叶离还要积极的隐藏在峭壁间，等到那爬山虎被众人引走，他一定要在第一时间载着叶离找到化形草。出来了，9阶爬山虎来了，大家准备。无数兽人从悬崖上站起，操纵着他们的异能，将爬山虎团团围住，战况一时间格外猛烈。在众人激战之时，小九幽载着叶离绕过众人，向着山崖下的洞内飞去，如稻穗一般的灵草斜长在峭壁之上，这便是化形草。而另一边紫粉色的花朵，便是化形草的半生草。2种草药一齐服下，便可使化形后的妖兽不损失任何修为。那块区域一共有3朵化形草以及3朵生阶草，叶离分别摘下2朵后，放到种植空间内种上。如果能将这2种灵草培育成功，将来一定是一笔巨大的财富。采摘完后，叶离拍了拍小九幽，示意他可以离开此处了。他们已经在这花费不少时间，现在要快点去寻找鱼舟。7天后，叶离根据系统的指引来到鱼舟所在地，不过他此刻的状态并不太好。顺着山谷向内走去，在一片小水坡中，叶离一眼便望见了正在处理伤口的鱼舟。在注意到叶离的那刻，鱼舟眸底瞬间浮现出一抹杀气，只一眼，叶离便感到全身汗毛都竖了起来。鱼舟向着叶离张开嘴，可叶离却听不懂他的语言，他还是第一次遇到过这种情况，这可糟了！我能用鲛人鱼珠和你交换你的鲛人类吗？叶离边说边比弄着肢体语言。鱼舟挑眉，右手一挥，一道水柱窜天而起，将叶离从上淋到下。叶离抬手将额前湿润的碎发捋起，顺手扯掉了被水打湿的凤凰羽毛，有些无语。所以这是没懂。对于叶离身上的变化，鱼舟不由得一怔，反应过来后，他收起杀气，向着叶离慢慢游了过来。鱼舟直勾勾和叶离对视，嘴角勾起一抹浅笑，抬手帮叶离捋了捋被打湿的发底，眼底划过一抹歉意。他是在跟自己道歉吗？不知道，听不懂。兑换高级语言包。不好意思，宿主，高级语言包很久以前就卖光了，现在还没补货。叶离沉默了，算了，还是先将那颗从凤凰部落拿回来的鲛人珠还给鱼舟吧。随着叶离将鱼舟的鲛人珠递出，鱼舟的表情逐渐从震惊到错愕又到狂喜。他抬手触摸里面丢失数日的珠子，眼神既不解又感动。他收起珠子，一把将叶离揽在怀里，口中不停说着叶离听不懂的话。叶离听不懂半个字，只能配合的在一边点头。几句话下来，鱼舟心情大喜，好感度直接涨到80。宿主，你知道鱼舟都说什么了吗？你就点头。我点头只是表示我听到了，总不能鱼舟说的那么热闹，他一点反应都没有吧？在两人打了好半天的手语后，鱼舟终于将一颗鲛人类交给了他。最后，叶离将鱼舟全身的伤治好后，便要起身离开。谁知鱼舟一直拉着他的手臂不松手，口中一直重复着 Rutambian 这个词。叶离试探性的重复了一句后，鱼舟直接乐开了花。有这么高兴吗？这话到底是什么意思？鱼舟深情的说完最后一句话后，将一块漂亮的鱼鳞塞入到叶离手中，随后冲着他摆了摆手，一头扎入了湖泊深处。他这是离开了。叶离在原地等了5分钟，随后转身离开。既然已经拿到鲛人类了，那么便没必要再留在这里了。他现在主要
目的是攻略祁煜、渝州市之后的事情。不过才来一趟，渝州的好感度就增加到80，这趟可真是赚了。就在叶离离开后没多久，渝州抱着一堆珍珠宝石从湖泊内游了出来，眼神从喜悦变成迷茫，最后又变成诧异。在确认了叶离已经离开的事实后，他的阴郁之气越发浓重。渝州黑化值加，总黑化值20。听着脑中渝州不断增加的黑化值，正坐在小九幽上飞行的叶离满脑袋问号，这鲛人的黑化值怎么增长的莫名其妙的？10天后，叶离回到九尾雪狐王国，此时狐王也以为他找到了精细的妖兽内丹和100年的冰山雪莲。叶离看着3种准备完毕的药材，神色激动，今晚他就能给祁煜炼制丹药了。他将这3种材料研磨成粉，揉成7个药丸，每隔3天给祁煜喂1颗。21天后，祁煜便可自由控制兽人形态。祁煜吃药，叶离捏着1颗药丸就要往祁煜的嘴里塞，看着祁煜吃下，叶离将剩余的6颗丹药依次放入空间内。行了，今晚你也别回去了，跟我一起睡吧。叶离还需为他施展精神治疗辅助，祁煜的恢复才能事半功倍。夜半，叶离施展完治愈技能后睡得正香，祁煜忽然全身燥热，他从钻出来睡到了被子上面，依旧觉得浑身燥热难耐，视线逐渐变得迷糊，身上的皮肉有着难挨的拉扯感。他这是要死了吗？忽然，体内一股热气直冲他的天灵盖，噗的一声，祁煜垂眸望去，惊讶地看到了自己熟悉而陌生和身体，他能变回兽人模样了。祁煜压制心底的躁动，起身躺到了叶离的身后。此处省略800字。次日一早，叶离后知后觉地醒来，第一件事便是查看自己的种植空间。昨晚回来时，他便将化形草和生阶草丢给了小九幽，一服下这2种草药，小九幽就陷入沉睡，根本无法预测何时能够醒来。叶离拉着祁煜一同进入种植空间，祁煜负责给草药们浇水，叶离负责催生。在他们的辛勤劳作下，叶离又获得了第2株生阶草。阿玉，这可是好东西，你快服下试试。祁煜现在在7阶左右，说不定多服用几颗修为便可以突破到8阶。很难想象祁煜是怎么用这样一副身体将修为提到7阶的。兽形的修炼可比正常形态难的不止一点。祁煜张嘴就将生阶草整个吞到腹中，很快就觉得全身发热，体内异能值也在渐渐上升。这几天虽然帮助祁煜取得了很大进步，叶离却看着越发减少的积分默默发愁。如果下次遇到特殊情况，积分就要不够用了，而且他的2个马甲已经暴露，之后还需要花费积分和系统再兑换一个新的。他点开系统商城的屏幕，看看有没有什么别的任务。宿主可以前往5个王国中部的猎兽城接取任务，完成任务后既可以增长积分，还可以额外获取一些兽币以及稀有珠宝。叶离顿时来了兴致，阿玉有没有兴趣和我去一趟猎兽城？祁煜晃了晃脑袋，只要是李儿想去的地方，他自然也愿意去。然而此刻刚服下化形草的小九幽还在空间内沉睡，看来他们这次只能走陆路了，还真期待呢。小九幽化形成功后的样子，被兽氏大佬们捧在手心的稀有圣瓷。新的攻略目标却是一棵千年古树。为了获得巨额积分，叶离根据系统指引来到猎兽城之中。他指了指最高处的牌子，选择了探索神秘洞穴的任务。刚准备出发，却突然被一道声音打断。这位雌性，这个任务十分凶险，不知道你愿不愿意组队一起行动？我们会给您一些补偿。来者是一对双生白狼兽人，2人虽然外貌相同，气质却大相径庭。在和系统确认组队不会影响赚积分后，叶离颔首，我愿意，但你们要同意一起带上他。叶离摸了摸祁煜毛茸茸的脑袋，好，我叫狼毅，这是我的弟弟狼怀。为表谢意，此次任务的奖励你6我们4。他们接下这个任务不是为了报酬，更在意洞穴里面的东西。既然这任务被叶离抢先选了，他们只能寻求组队。狼毅、狼怀，这不是白狼王国王子的名字吗？合作愉快。现在天色已晚，我们先在此处休息一晚，明天天亮再出发吧。傍晚，叶离给祁煜喂下第3颗丹药后，便抱着他躺在了床上。5天的舟车劳顿，叶离很快就陷入了睡眠。祁煜低声唤了几声叶离，见他没有什么反应后，转身变回了兽人形态。今天又到他的躁虑期了，但他现在还没有达到李儿受缚的标准，只能望梅止渴了。次日一早，叶离醒来就发现自己的嘴唇肿了，难道是被蚊子叮了？这种天气还有蚊子吗？叶离无奈给自己的嘴唇薄涂了一层消肿药，随后带着祁煜走出了客栈的大门。狼毅和狼怀已经在约定地点等候多时，走，我们出发。李儿，这个给你。狼毅倒出1颗丹药放入叶离手中，我之前做过调查，我们将探查的山洞每隔会释放出一股会使人失去神智的异象，这丹药可以屏蔽香气所带来的影响，越靠近目的地，妖兽的骸骨就越多。这难道都是洞穴里的那个怪物弄出来的？狼毅看着那成堆的骸骨，眸色凝重。祁煜忽然捂住自己的鼻子，我闻到了那个味道，香香甜甜的，像是熟透的果子。狼毅率先踏入洞穴内一步，刚刚给你们丹药的效果只能维持1个时辰，这段时间内我们得快点探查。等等，哥，有东西来了！耳边传来窸窣的声响，狼怀连忙抓住狼毅的手臂。众人刚刚隐秘到一棵高大的树上，一头3米高的蛮牛从草丛中钻出，其后还跟着数十只野兽，冲入了漆黑的洞穴内部。片刻后，藤蔓卷着骸骨，一副副骸骨从洞穴内抛了出去。看来这洞穴里藏着什么吃人的植物。叶离的汗毛不自觉倒竖，直到洞穴内没了动静，狼毅率先跳下大树走到洞口，我先进，如果我没什么事情，你们再进，一起进吧，这样活的概率比较大。叶离拉住他摇了摇头，反正他拥有种植空间，一遇到什么不对往里面躲就是了。狼怀眸色一顿，在他的认知里，雌性都是娇弱胆小的，眼前的雌性却给他一种不一样的感觉。我的木蜥蜴能有治愈技能，如果你们受伤我也好给你们治疗。叶离不理解的是，狼毅和狼怀贵为白狼王国王子，他们想要什么拿不到，非要来这冒险，里面到底有什么他们不得不拿的东西？多谢。2人不再拒绝，事成之后我们会亲自到麒麟王国以表感谢。快走吧，剩余时间不多了。叶离率先向洞穴内迈了一步，他刚刚走进去，一条藤蔓便飞跃而来，小心！狼怀厉声喊出，随后操纵着数道冰刃向藤蔓劈去。春水烈焰剑在叶离手中丝滑地转了一圈，那些藤蔓便被尽数斩断。没想到这小雌性居然如此厉害，2位白狼兽人眼底的轻视逐渐转为崇敬，众人相互配合，很快便走到了洞穴深处。银色的亮光从上方的洞口照射下来，一棵长着桃心形果实的大树矗立于中间。哥，你看，真的有！一向冷静的狼怀忽然激动起来，他伸手指向果实的方向。叶离不知道那果子是什么，更吸引他的是满地的内丹，好多好多内丹。阿玉。
玉，快去捡！祁煜如果能将这些内丹消化，说不定1个月就能全部治好身上的病。身后忽然传来猛烈的撞击声，狼羿不知被什么东西攻击，嘴角源源不断的流下鲜血，又是砰的一声，狼槐也被重重打飞。此时那棵古树的颜色已经从起初的银灰色变成了暗黑色。你们对这棵树做了什么？夜里一脸诧异，在注意到狼槐手中的桃心形果实时，心中疑惑得到了解答。所以那棵树是因为狼槐摘了自己的果实生气了。快走！这树妖居然有9阶的实力！狼羿大喊一声，9阶树妖生气起来可不是闹着玩的。夜里抱起还在不停吞服金色内丹的小麒麟向洞口跑去，然而此刻的洞口已被藤蔓紧紧封闭，黑绿色的藤蔓向着众人袭来，来势汹汹，把我的果实还给我，听到了吗？他让你们把果实还给他。狼羿长长的叹了口气，小怀，还他吧，不然我们今天都得死在这。狼槐神色犹豫，可是阿姐的病只有这颗果实能治好，既然眼前的树妖可以说话，你们为什么不和他谈谈条件呢？毕竟这树妖身上还有很多果实。夜离的话提醒了狼羿，他大声喊道，我们真的很需要这颗果实，请问您怎样才能将果实赠予我们？藤蔓的攻击停滞了一瞬，似是树妖在思考，我想离开这里太小了，阳光营养都不够，只要你们能带我离开，我就将果实赠予你们。他们长藤银树一族需要吸收很多营养才能长大，他想赶紧离开这个贫瘠的鬼地方，才能升到10阶，化形为人，自由行动。狼羿冲着树点了点头，可以，没问题，我们现在就想办法带你离开这里。看着眼前10米高的树精，带他完整的离开还真是一件难题。夜里也有些为难，你能不能变小，或者是方便携带一点？下一瞬，粗壮的藤蔓从地面抽出，近10米高的大树骤然缩小，最后变成了一棵树苗。你们好，我是长藤古树古帝。第6位目标男主出现，古帝千年级别的长藤古树族，修为9阶，攻略任务，带古帝离开此处，当他化为人形并升到10阶，刷满古帝的好感度，送他回到母族，助他成为百树之王。夜里有被惊讶到，一直以为自己要攻略的男主都是兽人，没想到竟然还有一棵树精。虽然我可以缩小，但我的本体还是穿不过洞口，所以你们得想想办法，将我藏在什么地方后带走。这是让狼羿2人苦恼起来。他们虽然有空间宝石，但都不可以装在活物，尤其还是一棵需要土壤和水源的树。拥有种植空间的夜离却胸有成竹，古帝，如果我们带你离开，地上的这些内丹可不可以送给我们？拿走拿走，你全都拿走，这些都是被他杀死的野兽留下的，留着没什么用，丢了还觉得可惜，送人正好，都能拿走。夜离眼前一亮，那他可就不客气了。夜离又回眸望向2位等待的白狼兽人，那个你们要吗？不用了，你都收走吧。精细内丹我们拿着也没用。夜离将所有内丹收起来后，冲着古帝挥了挥手，古帝，我有一个可以储存活物的空间，有办法带你离开此处，你过来。夜离牵住小树苗的一根枝条，瞬间消失在原地。种植空间内，古帝看着一望无际的肥沃土地和灵泉，心情波涛汹涌。为什么不早让他在这里生根发芽？要不然以他的天赋，绝不需要1000年才将修为提至9阶，这里对他来说简直就是天堂。于是夜离便见到一棵小树苗在草原上翻滚跳跃，看起来特别开心。古帝，你的果子具体有什么作用？我的果子可以治疗一切肉体上的伤，只要没断气，服用果子后便可以治好。如果是特别严重的病，服用3颗果子效果最佳。这样啊，夜离垂眸思索，我可以让你在这里多留一段时间，你愿意将那些果子多给我几颗吗？古帝眼前一亮，他非常希望能驻留在此处。他抖了抖树干，将上面的10几个果子都抖了下来，给你，都给你。能在这种环境下生存，结果子是分分钟的事。不过等等，这小狐狸还没和他说一段时间是多久，万一是1天起不血亏。不等夜离将果子接过来，又被古帝重新抢了回去。给你可以，但你得答应我，让我在你这个空间内一直住下去，直到我想走为止。夜离果断摇了摇头，一个果子住半个月，你这些果子顶多只住6个月。古帝欣然点头，行，成交。他只要留在这里，6个月后一定还能再结出10几个果子交房租。安置完古帝，夜离又拿出2颗果子递给外面的狼羿和狼槐，这2颗你们一并带回去吧。1颗果子未必能治好你们王姐的病，古帝说3颗果子治病效果最佳。多谢。狼羿和狼槐同时双手抱拳，不知道此事我们该如何报答。夜离想起母王说过，北部5国近期有要开战的趋势，于是他思索片刻，缓缓道，近期王国之间关系动荡，如果可以，未来请不要和9尾雪狐王国开战。好，我们一定会尽力劝说父王的。2人郑重表达感谢后，开口询问夜离接下来的去处，他们可以叫大鹏一路送回。夜离刚乘坐大鹏回到9尾雪狐部落，便看到了一位熟悉的青色身影，奇迹，他怎么又来了？奇迹望向小麒麟，语气淡漠，祁煜，你已在9尾雪狐王国待了1个多月了，是时候该回麒麟王国了。祁煜眼底皆是不悦，将头埋在夜离的怀里，我不走，我不走。奇迹无奈，你必须得回去了，麒麟王国的一些会议还需要你出席，我一个小兽有什么可出席的？全程不都有大哥你吗？我陪着凤梨就够了。不行，奇迹的神色逐渐漫上不耐。宿主，你也需要前往一趟麒麟部落，如果可以，最好跟随祁煜一同前往。其实我也可以和你们一起回去，就是不知道奇迹王子欢不欢迎。祁煜闻言猛然抬头，惊喜不已，不需要他欢迎，我欢迎就行。奇迹斜睨了祁煜一眼，凤梨小姐说的是什么话？我当然欢迎您来做客。丽儿，这是我的寝殿，你就住我旁边那栋。当然，如果你愿意的话，我们住在一个寝殿也是可以的。今晚祁煜便要服下最后1颗丹药了，服用丹药后的他便可自由切换兽人形态。这些天来他服用的精细内丹不下100颗，修为也得到了快速的提升，不久之后便可以突破8阶。不过他还不想暴露自己病要好了的事实。夜离从空间内将最后1颗丹药喂给祁煜，行，天色不早，我也回去休息了，今晚我们再一起睡一次吧，明天就不方便了。祁煜拉着夜离怎么都不肯松手，可怜巴巴的眨眼睛。夜离架不住他的软磨硬泡，行，最后一次。祁煜自然而然地钻到夜离怀里，小脸通红的深吸了一口气。丽儿，时间很晚了，我们快睡觉吧。夜离缓缓闭上了眼睛，他其实不是很困，只是想先闭目养神。祁煜抬起爪爪轻拍了一下夜离，发现他没有反应后，逐渐大胆起来。黑暗中，祁煜悄然幻化成了人形。丽儿，我们今天就结契，过了今晚，你就是我的了。3天后，夜离趴在床上浑身酸痛。祁煜去开会了，当然他是幻化成小麒麟形态去开的会，他要偷偷内卷，然后惊艳所有人。夜离正闭目养神之际，脑中一个片段一闪而过，龙印正抱着念念，询问念念想不想他。可是念念现在明明在9尾雪狐王国呀，仔细一看，不只是他，凤灵也在旁边，他们2个竟然一起找来了，怎么这么快？来了，3副修罗场来了。在夜离得知自己的前2任兽夫已经抵达雪狐王国时，他是彻底慌了。然而他现在却还不能开溜，他还没完成攻略祁煜的全系列任务。夜离不由得紧张起来，如果让龙印和凤灵碰到现在只有7阶的祁煜，岂不是只有挨打的份？不行，他得让祁煜抓紧时间突破到8阶。此时刚参加完会议的祁煜进入房间，嘴角露出一抹勉强的笑。发生什么事情了？
阿玉。祁煜长叹一声，族内决定要对其余4个王国进行和谈，让他们臣服于麒麟部落。一旦谈不拢，便会开战，而和谈大概率会失败。一旦开战，受苦的只会是百姓。叶离思索起来，当下的局面似乎只有祁煜成为国王才能改变。对了，阿玉，我也有事要跟你说，这些精细内丹都给你，希望你赶紧将修为提升到8阶。为何这么着急？虽然祁煜有些疑惑，但还是非常配合的将内丹吞了下去。他知道只有快点突破修为，才能更好的保护丽儿，也更有希望竞争国王之位。阿玉，你对你小时候被绑架的事还有多少印象？祁煜摇了摇头，怎么了？丽儿，你很想知道吗？其实他知道一些被绑架的原因，但是他不想告诉叶离。我很想知道，这对我很重要。阿玉，你是不是知道什么？很重要。祁煜忽然勾唇，你要是给我生个幼崽，我就把真相告诉你。叶离垂眸，在这段时间的接触中，祁煜对他的好感度增加到95后就再也没有增长过了。难不成他和凤鸣一样，必须生下一个崽，好感度才会加满？行，说话算话。祁煜立刻向着叶离走来，一把环住了他的腰。晨起，祁煜看着身边睡着的人，心情愉悦。8颗星星在肌肤之上若隐若现，这是他修为突破8阶的标志。忽然房门被咚咚敲响，祁煜不解，按理来说今天应该没人会找他。他化身为小麒麟来到大门边，谁呀？你好，我们找一下祁煜。看着眼前2道俊美的身影，祁煜的心底升起敌意，你们找我干嘛？这俩人怎么这么像叶离跟他描述的前2位受缚？不知道你见没见过画面上的这3位？祁煜瞟了一眼，不出意外，画像上的人都是叶离，没见过。再见。话落，祁煜要将大门关闭。等等，这是什么？龙印伸手拎起小麒麟，向着他肚皮上看去，那里有着一个繁琐的图案，这怎么和他们身上的伴侣印记那么像？片刻后，叶离迷迷糊糊的醒来，祁煜去哪里了？还没等他疑惑完，门外便传来一阵打斗声，难不成是龙印凤鸣他们找来了？2打1，这可不公平！他连忙从门内跳出来，别打了，别打了，有什么事情我们进去好好说，一会儿把事情闹大了，这么大声，把麒麟王国别的兽人引过来可不好啊。寝殿内气氛格外尴尬，叶离清了清嗓子，看向祁煜，这2位分别是龙印和凤鸣，是我先后收的2位受缚。随后又转向满眼凶光的2位，这位是祁煜，我新收的受缚。此时祁煜的独占欲已经高达80%，逐渐向着黑化值转变，他眼底的乖巧也随之消失，变得越发阴郁偏执。死吧，死吧，都给我去死！叶离听着脑海中不断转换的黑化值，头皮发麻，连忙握住祁煜的手，而黑化值也终于在55时停了下来。龙印看着叶离握住祁煜的手，心底越发不痛快，这个举动是不是意味着叶离心里更喜欢祁煜？凤鸣心底也不高兴，他伸出自己的手向着叶离点了一下头。叶离疑惑着将自己另一只手放上凤鸣的手背，果然见到凤鸣的嘴角挂上了一抹笑意，这可把龙印不高兴坏了。猛然间从座位上站起，叶离只感到腰间一紧，顺势坐到了龙印的腿上。这是闹的哪一出？凤鸣和祁煜看到龙印的动作，心下不满，他们也要叶离坐在他们怀里，凭什么只能龙印自己抱？他们一人圈住叶离的一只手腕，纷纷向自己的方向拉去，2人使出的力气都不小，叶离感觉要被拉扯成3瓣了。行了，都给我松手！叶离甩开2只手，接着从龙印的怀里挣脱出来，语气严肃。龙印皱眉，不对啊，他们本是来兴师问罪的，怎么反倒是他们变成罪人了？小丽，你都不知道这段时间我找你找得多苦，我觉得你需要给我们一个合理的解释。凤鸣闻言在旁边配合的点头。叶离有些为难，他总不能说自己是因为已经做完任务，要抓紧时间攻略下一个任务目标了吧？他组织了一下语言，缓缓开口，你们应该理解，兽人的一生不该拘泥于一处，需要去外面的世界多看看，而且我也想家了，想回9尾雪狐王国看看，我总不能一直不回娘家吧？那小丽，你已经回娘家看过了，所以今天和我们回去吧。回去？回哪？回什么回？祁煜的脸色越来越阴暗，我不允许，你们谁都别想带丽儿走。叶离上前阻挡即将爆发的战斗。好了，我今天不会跟你们回去的，我姐姐过几天就要结婚了，至少得等到她结婚之后，在完成祁煜这边的任务前，总得先找个借口拖延时间。好啊，我们也不差这几天了，等到李姐姐办完事后再一起离开也不迟，反正我们是不会先回去的。原本只有叶离和祁煜2人的2人世界，一下又多了2个和自己抢老婆的人，祁煜心里别提多烦闷了。夜半，小麒麟悄悄从门缝内挤了进来，丽儿，我忍不了了，今晚我必须要和你睡。此时的叶离刚刚沐浴结束，阿玉，你怎么来了？只一眼便让小麒麟立刻满脸通红。我今天要和你一起睡，我保证老老实实，绝不动手动脚。可是你和龙印他们不是都说好了，这几天都乖乖在自己的宫殿内睡吗？话音刚落，敲门声从外面响起，李姐姐你睡了吗？今晚我有点事想和你说。叶离的眸光慌乱了一瞬，阿玉，你先在床下躲一会儿，要不然被凤鸣发现了，2人之间一定会再起冲突。还没等祁煜拒绝，叶离就将其塞到了床下。叶离深吸一口气，打开房门，阿玲，你怎么来了？凤鸣看到叶离的这副打扮，瞬间忘记了之后要说什么。我们来深入交流一下吧。凤鸣张开手臂就向着叶离拥抱而来。忽然，龙印严肃的声音从门外响起，小丽，我有点事想和你谈谈，怎么办？凤鸣心中大喊不妙，如果让龙印发现自己在这，他们的合作估计就毁于一旦了。他的视线不断在房间内打量，最后一头扎入了叶离的床铺之下。叶离抬手捂住自己的额头，一副要完了的表情。祁煜倒不觉得有什么，他甚至伸出爪爪冲凤鸣嘲笑的挥了挥。随着房门第3次被打开，叶离又向着龙印重新打了个招呼。龙印直接伸手环住叶离，小丽，我好想你，离开你之后，我每一次情期都是强忍过去的，所以今天我不方便。叶离心情那叫一个复杂，今天他是真的不方便，床下还有2个在看着呢，哪里不方便？见叶离没有回复，龙印耷拉下嘴角，既然不方便，那就先让我亲一下吧。这一幕可把床下的祁煜和凤鸣气坏了，2人同时从床下爬出，愤然看向龙印，你们2个怎么在这？是你们先不守规矩？谁说的？我只是想和李姐姐谈谈大事，我只是想和丽儿抱怨一下，为什么你们还不走？3人你一句我一句，寝殿内的顿时炸开了锅。好了，都给我闭嘴，要吵就都给我出去。叶离依次给3人的脑袋上捶了几拳，呵，今晚我是不可能离开的，我也不走，你们走，我不走。叶离无奈，最终决定让他们都变成兽形一起睡。于是乎 ，Q 版小应龙、Q 版小凤凰，还有一头毛茸茸的小麒麟，一起乖巧的坐上了床。你们谁要是敢变回去，以后就都别想和我一起睡。叶离语气严肃的说道。3只小兽都不满意叶离下的决定，但是都不敢多说一个不字。次日一早，叶离醒来后前往花园散步，刚走到花园，便见到一位身材娇小的麒麟雌性，他正弯腰喂着一只小猫咪。你好，我可以和你一起喂猫吗？叶离闲来无聊，从空间里拿出一块肉条，也蹲到那位麒麟雌性的身边。可以的。麒麟雌性向一旁挪了几步，这王宫内愿意和我一起喂猫的人真不多见。叶离望向麒麟兽人那双清澈的眸子，可惜的是，他有一只眼睛内没有光。你的这只眼睛看不见，出生就这样。麒麟雌性十分坦然。支线任务：治好小公主奇妙妙的眼睛，奖励积分5000。你是我哥带回来的雌性吧？自从你被带回来之后。
后，我能明显的感觉到他快乐多了。上次见到他那么快乐，还是在他小时候没出事的时候。夜里被齐妙妙说的话挑起兴趣，似乎找到了事情的突破口。你知道你哥哥小时候为什么会被绑架吗？我想多了解一下他。齐妙妙眼神微凝，他很小的时候就喜欢一位雌性，我和他也总是会偷偷去看他喜欢的小雌性。直到有一天，我们无意间听到有人要绑架九尾雪狐王国的小公主，而我哥喜欢的一直就是她。于是我哥想尽一切办法搅乱了那些人的计划，谁知棋差一招，我哥喜欢的小雌性脱离危险了。那些黑衣人把我哥抓走了，他们手段高明，似是早有准备。麒麟王国派出的士兵在半个月后找到我哥的身影，那时候的他骨瘦如柴，身上的伤口触目惊心，原本神采奕奕的目光变得空洞无比。我哥似疯了一般，每天到晚痴痴笑笑，口中总念叨着一句幸好他没事。此刻往事揭晓，而系统也终于告知了夜离事情的全貌。其实当时狐狸儿会喜欢大王子奇迹，便是因为他被解救出来后，第一眼看到的是奇迹。假如当时站在狐狸儿面前的是奇遇，那么奇遇和他一直喜欢的小雌性就不会错过那么多年。齐妙妙和系统的话不断在夜离脑中回荡，他的心情跟着变得沉闷。等他回到寝殿后，三位雄性兽人一起迎了出来，纷纷开始推销起自己做的菜。他将每一道菜都夸赞一遍后，示意龙印和凤鸣离开。他有件事想和奇遇单独处理一下。奇遇不由得紧张起来，莉儿怎么了？他应该没什么事情惹莉儿生气了吧？夜离向奇遇走近，他眼底的严肃让奇遇心底毛毛的。忽然间，温柔的吻落下，奇遇轻触自己的唇角，眼底皆是不可置信。莉儿居然主动亲他了，这还是第一次他主动，好高兴。与此同时，奇遇好感度加5，总好感度100，恭喜宿主完成攻略奇遇的所有任务。夜离有些意外，原来一直卡着不动的那5%好感度，居然差在自己主动上。他缓解下外衣，那么他的主动才刚刚开始。略，转瞬间，奇迹和胡童儿的婚期已至。虽然奇遇和夜离并不是婚礼的主人公，但他们也被动忙活了起来。这次奇遇没打算继续装下去，换上了正装盛装出席，这可把在场的兽人惊讶住了。这是我们的二王子吗？二王子能化成人形了。夜离穿着一身长裙，妙妙站在他的旁边，看起来十分高兴。妙妙，你的眼睛是不是好多了？奇遇惊奇地发现妙妙那暗淡无光的眸子明亮了不少，这都是莉儿姐姐的功劳。奇遇疑惑地拉着夜离前往一个僻静的角落。你告诉妙妙你是狐狸儿了没有？但他确实是问过我是不是狐狸儿。奇遇心底一颤，不知为什么他总有一种不好的预感。既然妙妙都能猜到，那莉儿，你今天先用之前新做的易容道具吧。现在无论你是凤梨还是狐狸儿都很危险。夜离心下疑惑，但还是将麒麟毛做的道具换在了身上，高贵神秘的气质顿时变得灵动可爱。婚礼的音乐奏响，气氛变得更加热闹。夜离并没有坐到奇遇他们那一桌，而是和齐妙妙坐在了一起。随着婚礼的正式进行，奇迹和胡童儿开始交换宣言。此时的胡童儿别提有多么高兴了。对不起，我不能和你结为伴侣了。童儿，昨晚我被人暗算，身上已拥有了别的雌性的伴侣契约。奇迹神情悲痛地撩起自己的衣服，露出清晰的伴侣印记。胡童儿一时间觉得如遭雷劈。你告诉我是谁？夜离心下疑惑，这人干嘛不早说？在这种情况下说不觉得很不合适吗？难道有阴谋？他是狐狸儿，其实他早就回来了，现在就在婚礼现场。什么？九尾雪狐王国的小公主找回来了？一时间台下的兽人纷纷向四周观看，企图找到小公主的身影。夜离被奇迹的话一惊，他怎么不记得有这么回事？随后从人群中挤出的身影让他浑身一颤，清秀妩媚的面孔，水蓝色的眸子，太像了，简直太像了。别说是别人，就连夜离自己都开始自我怀疑，他是狐狸儿，那我是谁？眼见冒牌货用自己的身份闪耀登场，披着马甲的雪狐小公主本人却在一旁坐着看戏。在场所有的宾客都被突然出现的狐狸儿所震惊，就连夜离都忍不住怀疑自己的存在。直到系统的提醒，才让他安下了心。宿主，多余的是我不能透露，但你才是真正的狐狸儿。此刻本该举国欢庆的婚礼变得异常尴尬，期盼已久的婚礼被最讨厌的人打断。胡童儿怒不可遏，奇迹却胸有成竹，缓缓开口：其实我和狐狸儿自小两情相悦，而且我们本来就有婚约，所以希望这场婚礼可以换一个女主人。胡童儿发疯似的向假狐狸儿抓去，却被奇迹轻松制止。童儿，很感谢你对我一片痴心，但从小到大我只把你当妹妹看待，所以如果你有什么气向我发，请不要为难莉儿。谢谢季哥哥。假狐狸儿依偎在奇迹的身边，他看向胡童儿的眼神甚至带着几分怜悯。此时坐在高位上的狐王眼底一片迷茫，他知道莉儿已经回来了的，但不是这个呀。不过这个更像他记忆中的莉儿，无论是身材样貌还是处事态度。这麒麟王国的国王面露为难之色。不，我不同意，凭什么他回来了我就要给他让位置？你们生米煮成熟饭，都是故意的。胡童儿跌坐在地上失声大哭。童儿，抱歉，我真的没办法回应你的感情，我也不想骗你，更不想负了莉儿。只要你成全了我和莉儿，我可以不计较你陷害莉儿，害他被流浪商人抓走的事。胡说八道，明明是你。胡童儿指着义正言辞的奇迹，随后发疯似的向场外跑去。胡王起身欲要制止，却被麒麟王阻止。奇迹和莉儿本就先有的婚约，两人两情相悦，既然现在莉儿回来了，重新与莉儿结婚也是正常的事。何况他们已经，而且诸位宾客不远万里赶来，这场婚礼也不能不欢而散。婚礼继续吧。众人稍虽然心下不满，但也不好再说些什么。眼见事态平息，似乎所有人都默认了假狐狸儿的身份。奇遇的额角青筋暴起，眸底跳动着愤怒的火焰。你到底是谁？你根本就不是真正的狐狸儿。夜离听着奇遇的怒喝，微微诧异，奇遇就这么相信自己吗？奇遇，休要胡言乱语。是啊，玉哥，你怎么说我是假的呢？虽然我拒绝了你的表白，但你也不能指认我是假的吧？狐狸儿语落，周围传来此起彼伏的议论之声。麒麟王国的二王子怎么能这样呢？因为得不到狐狸儿的喜欢，就要诬陷他不是真的。夜离上前拉住奇遇，清了清嗓子，看向众人。奇遇说的没错，他就是个冒牌货，因为真正的狐狸儿是我。夜离将自己头上的易容道具摘下，露出了他原本的面貌，一头银丝随风飞舞，飘然欲仙。众人微微出神，一时间不知相信哪个。怎么会有两个狐狸儿？奇迹看着夜离不可置信，他都找人将真狐狸儿卖到拍卖行了，他怎么还能回来？这可坏了他的大事，现在绝不能承认那个雌性是真的。不是说九尾雪狐王是血脉能够区分吗？让他们测一测就好了。狐王大人，快用秘法测量他们到底谁是真正的狐狸儿。在众人的呼唤中，狐王缓缓下台，向着奇迹身边的假狐狸儿走去。别紧张。
着。胡王看向假狐狸儿，平淡开口，手心渐渐凝聚出一团蓝色光芒，随着光辉散去，9条尾巴一齐从假狐狸儿身后蹦出，每条尾巴尖端都有着淡淡的银色光晕。胡王眉毛微蹙，这个确实是王室血脉。胡王接着又对叶离使用秘法，不出意外，叶离身后的9尾也钻了出来，两个都是王室血脉，这下真分不清了。那让他们分别说一下小时候的事，假的那个一定说的模棱两可，这方法可行，母王可以随意问我。假狐狸儿率先出口，掌握了风向的主控权。第一个问题，狐狸儿的生日是什么时候？假狐狸儿一时语塞，奇迹告诉他了很多事，这个还真没和他说过。他佯装自信的看向胡王，母王怎么问的这么简单？这么简单的问题我就不和他抢了。叶离轻勾唇角，你不会是不知道吧？那不如我们依次到胡王耳边告诉他，让胡王确认真假。狐狸儿裙摆边的手微微收紧。好啊，我怎么会不知道呢？母王，我的生日是……假狐狸儿趴在胡王耳边小声嘀咕。随后胡王身体一僵，以一种不可思议的目光看着假狐狸儿，一抹歉意涌上双眸。几秒后，假狐狸儿便转身冲叶离笑了笑，并比了一个请的姿势。胡王垂下眸子，眼神犹豫。母王，你怎么了？察觉到胡王的异样，叶离拉了他的衣袖，神色担忧。胡王这才回过神来，没什么，我知道你是真的，但是我不能给你作证。叶离的眸底漫上诧异，他现在非常想知道假狐狸儿到底和母王说了些什么，居然能让母王这么纠结。胡王定了定心神，不好意思大家，我无法确定这两位谁才是我真正的女儿，下面就由你们来问问题吧。虽然胡王因为某些事无法直接指认假狐狸儿是假的，但他不能因为自己的原因苦了亲生女儿，所以梨儿能不能证明自己是真的，还得看他自己。哥哥们，我来问一个。齐妙妙从齐玉等人身后走出，梨儿姐姐，你和我哥哥第一次相遇时，我在旁边干什么？一语落，气氛陷入良久的沉默。这个问题有些刁钻，让人很难一时间想起来。那我再给你们一个提示，我是在教牡丹花，还是在吃鱼？叶离轻挑了一下眉，他怎么记得齐妙妙当时根本不在场，而且这两种东西，快点抢答哦！率先回答正确的人才更有可能是真正的梨儿姐姐。我想起来了，是在吃鱼，不好意思哦，回答错误。哦不对，你其实是在教牡丹花。假狐狸儿连忙改口。齐妙妙望向叶离，梨儿姐姐，你的答案呢？你那时根本没在现场。齐妙妙对叶离投来了一个赞赏的眼神，我确实没在现场，所以这位才是真正的狐狸儿。假狐狸儿神情一时慌乱，可能是我记错了，你是在我和齐玉第二次见面时在教牡丹花。齐妙妙无奈的摇了摇头，叶离却自信的接话，妙妙对牡丹花和鱼过敏，这两种东西她平时碰都不碰的。齐妙妙勾了勾唇角，假梨儿姐姐，你被我绕进去了。话落，台下的风向又变了。我确实听说麒麟王国的小公主对这两种东西过敏，平时碰一下都不行。如果她是真正的狐狸儿，他们小时候玩过挺长一段时间，怎么可能不知道？在众人议论之时，齐玉已坚定的迈向场地中心。各位，我从小到大一直喜欢的雌性从来没有变过，那就是刚刚站在我身边的狐狸儿。其实我已经和梨儿签订了伴侣契约，所以在这个特殊的日子里，希望大家能替我和梨儿见证一下。奇迹揽着假狐狸儿的手臂慢慢收紧。为什么事情为什么会变成这样？这场婚礼本该是他为继承麒麟王国王位精心准备的，现在为什么都成了齐玉的垫脚石？叶离被匆匆带走，回来时他已经换上一身红色婚裙。在众人祝福和羡慕的目光中，叶离和齐玉手牵手走下了台。婚礼结束，叶离便向着胡王的临时寝殿走去。母王，我可以进来吗？叶离叩了半天房门，里面都没有动静，房门没锁，叶离直接推门进入，在里面找了一圈，依旧没有找到人。他母王干什么去了？难不成是去找那个假狐狸儿了？于是叶离干脆喝下隐身药水，朝着假狐狸儿居住的地方找去。奇迹的侧殿内果然传来了胡王的声音：雪儿，你的要求我并不能满足，胡王之位不是谁想当就能当的，说到底你还是想将位置传给狐狸儿吧。胡王一时间语塞，半天都没说出一句完整的话。叶离的神色不由得认真起来，这人到底是谁？居然还想要胡王之位，这是没得商量。如果你不把胡王之位传给我，我就不可能原谅。胡雪儿语气犀利，如果不是我母亲为救你出了意外，这胡王之位本就该是我的。你就是这么对待救命恩人的孩子吗？其实胡雪儿也是在不久前才知道自己的身世，她是胡王姐姐的女儿，在很小的时候就被潜藏在宫内的坏人抱走了，后来机缘巧合下认识了奇迹，才知道了自己的身世。胡王深思良久，你想要别的什么要求都好说，但这个我不能同意。他知道胡雪儿想要他王位的主要原因是奇迹，得到雪狐族王位之后，可以更好的帮助奇迹完成统一兽氏大陆北部的壮志。可他与麒麟王国交情匪浅，为什么这个胡雪儿直到此刻才突然出现？你如果想好别的弥补要求的话，就来雪狐王国找我。胡王推门而出，不带一丝犹豫，望着胡王离去的背影，胡雪儿眼底划过一抹怨毒。叶离一路尾随着胡王离去，竟发现他直接来了自己的寝殿。梨儿，开门，母王有事要对你说。叶离绕过正门进入院落，缓缓将房门打开。母王，你怎么来找我了？胡王拉着叶离向里屋走去。梨儿，我现在要将传国信物交给你，拿到信物的王室雪狐才会被子民和土兵们承认。胡王郑重地从空间内拿出一个银白如玉的9尾雪狐玉玺。之前麒麟国的人找我谈合作，被我婉拒了，所以我害怕再拒绝他们会对我做些什么，所以玉玺放在我身上不太放心，先传给你。母王，你是说怕这段时间有人会害你？是谁？胡王凝眸沉思片刻，摇了摇头，此事之后再说吧。此时另一边，齐玉也没有闲着，他径直走向麒麟王的寝殿，一拉开门，便见麒麟王正自己下着一盘棋。阿玉，你来了。看着能重新幻化成兽人形态的齐玉，麒麟王很是欣慰。父王，有话我就直说了，我想要你立我为第一顺位继承人。麒麟王既没拒绝也没答应，而是叫齐玉坐下来和自己下一盘棋。第二天，夜里此时还没完全睡醒，就迷迷糊糊便被齐玉拉向议事厅。五国会议，梨儿，你先参与一下。不是有他母王在吗？要他去干嘛？放心，会议不会开太久。这次五国商议，一直这样群龙无首也不是办法，所以准备挑选出一个国家成为其余4个国家的领导者。因为动刀动枪劳民伤财，所以最终决定采取投票的形式，获取票数最高的国家便可以成为领导者。叶离虽然不知道为什么母王要派他参加如此重要的会议，但既然这么做了，一定是有他的道理。却不想最后的投票结果直接让他的困意全消，9尾雪狐王国4票。叶离揉了揉眼睛，一脸的不可思议，一共只有5票，而且他把自己的那一票投给了麒麟王国，所以也就是说，其余4国都把票投给了雪狐王国。叶离诧异的看向齐玉，没等叶离思索明白，齐玉首先开口，既然如此，以后兽氏大陆北部就由9尾雪狐王国统治了。一阵激烈的掌声后，齐玉接着说道，狐王现已经将9尾雪狐王国的王位暂时传给了狐狸儿，所以恭喜梨儿。叶离忽然被推上高位，一时间受宠若惊，不是，这不是他想要的，他还得离开呢。齐玉的眼底划过一抹机智，现在狐狸儿已是兽氏大陆北部的核心人物，就算是要去那条龙和那只凤凰所在的部落，也去不长。直到走出议事厅，叶离的还是一片迷茫。阿玉，你是怎么做到的？齐玉
玉含笑摇了摇头，不用管，这些都不重要。奇迹呢？按理说这种场合，奇迹必然会出席。刚提到他，齐玉的气势立刻变得阴冷。他床上躺着呢，躺着。叶离更加不解了。齐玉垂眸认真看向叶离，我从很久前就在开始调查你失踪的原因，以及小时候被绑架背后的主使者。结果这一切背后的主使都是奇迹以及他的生母。当晚，奇迹的寝殿内便传来了胡雪儿和奇迹一起服毒去世的消息。当然，这毒酒是两人自愿喝下的，还是被强迫的就没人知道了。而听闻这个消息的叶离正在挥手向着天空中的龙印和凤鸣告别。小丽，2个月后我就来接你。李姐姐，我2个月后也来接你。齐玉默默在旁边翻白眼，你以为你们2个月后能成功接走吗？送走龙印和凤鸣后，齐玉终于心满意足的和叶离过上了快乐的2人世界。随着时间的流逝，叶离的肚子越来越隆起。这次叶离生了1天1夜，齐玉在门口徘徊了一遍又一遍，产房的门终于被推开，产婆抱着一个幼崽一脸欢喜，恭喜2王子，是一位雄性麒麟幼崽。齐玉石化在原地，呜，他的软萌女儿梦没了。他冲着产婆摆手道：好，知道了，我去看看丽儿。阿玉，你怎么愁眉苦脸的呢？没事，宝宝很可爱，我很喜欢。齐玉苦着一张脸的样子，让叶离莫名觉得有些好笑。他冲着齐玉微微勾起唇角，把宝宝抱过来给我看看。齐玉转身向着门口等候的产婆招了招手，看着麒麟幼崽，齐玉心下一片复杂。这只幼崽的诞生，也就意味着他和叶离的2人世界要暂时结束了。叶离将麒麟宝宝抱过来，悄悄和他签订了一个传送契约，一切结束，今晚他就要离开了。龙印和凤鸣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回来，等到他们到达麒麟王国时，叶离再想要离开就麻烦了。支开齐玉后，叶离进入众志空间，向着小九幽的方向走去。李宝，你终于有时间来看我了，我想死你了。话音未落，叶离被一双有力的手臂揽入怀中，眼前之人身量修长，容貌俊美，叶离还是第一次看到小九幽化形后的样子。你有名字吗？叶离出声询问。小九幽摇了摇头，没有。李宝，帮我取一个吧。谁取名字，从某个角度来说，就是他这一生最重要的人。叶离思索了良久，叫你九慈如何？九慈。小九幽不断念叨着这个名字，甚感满意。谢谢李宝，我很喜欢。开心的忍不住在叶离额头上亲了一下，他面上不显，心中已然翻起惊涛骇浪。李宝不能因为这个生气吧？他是不是做得太过分了？叶离没太在意，只觉得这是九幽一族彰显开心的方式。他向九慈招了招手，时间不早了，我们该走了。叶离查看下一位任务攻略目标渔舟，回想到上次和渔舟见面的场景，叶离勾唇一笑，那么可爱的小人鱼应该很好攻略吧。然而当叶离再次点开渔舟的任务框时，整个人都不好了。渔舟攻略任务：降低渔舟黑化值，在3个月内从他的囚禁下逃出来。怎么回事？囚禁？曾经乖巧软萌的人鱼男主，如今却黑化值拉满，只想将他囚禁。叶离忍不住怀疑，系统的攻略任务难道出错了？宿主，应该是你上次做了什么事让渔舟误会，导致他改变了对你的看法。叶离垂眸思索，难不成是上次他听不懂渔舟的话，只知道点头惹出的祸端吗？给我兑换高级语言识别包1份。恭喜宿主兑换成功，附赠宿主1份时光回溯。几个月前的画面在叶离脑海中回溯，彼时的叶离还处在听不懂，不断点头中。等他能听懂渔舟的说话内容后，整个人如遭雷劈。我曾向海神许诺过，如果谁能找回我的人鱼珠，我就嫁给谁，所以我可以做你的受夫吗？叶离听不懂，点头。我这么多年存了很多宝物，等我拿回来之后，你带我一起走。我们人鱼一族都是雌性，在哪我们就在哪。叶离还是听不懂，继续点头，并且觉得渔舟是有事离开了，于是自己也离开了，以至于片刻后渔舟带着宝物上岸，却怎么都找不到叶离的身影。这对人鱼一族而言，无非是被雌性抛弃的表现。如果雌性做出了抛弃他们的行为，他们就拥有惩罚抛弃自己雌性的权利。叶离那叫一个冤枉，他真没想抛弃渔舟，只不过那时他真的听不懂。如果听懂了，他空间内那么多灵泉水，养一条人鱼受夫简直轻轻松松。建议宿主快点去哦，如果渔舟更生气了，到时就不保证只有囚禁这些环节了。走，现在就走。九慈，我们今晚就走。叶离说完，便向众志空间的出口处走去。叶离路过种田区，一眼便望到了谷地的本体。谷地，你是不是瘦了？不同于以往的高大挺拔，它就像缩水了一般，只有原本一半的大小。谷地只是平静的应了一声，随后心虚的移开视线。李宝，你最近使用化形草的速度好快啊！九慈在不远处故意大声呼喊。前几天他就发现化形草少了几颗，不出意外就是谷地那小子偷偷拔的。叶离有些纳闷，他根本就没用过化形草啊，这里的化形草确实是比他印象里少了几颗。与此同时，一旁的谷地全身一僵，这只紫毛鸟怎么这么烦人？叶离的目光很快转移到了谷地身上，是你干的吗？怎么会是我呢？经过谷地的多次尝试，那个化形草对他化形确实有些帮助，要是能再有几10颗化形草做成肥料的话，那他绝对能很快化形。九慈看谷地故意阴阳怪气，不是你啊，那如此多的化形草残渣是自己长腿跑到你身边的吗？话落，九慈直接站起身，跑到谷地身旁的土地开始挖坑，果然在洞内发现了不少植物残渣，这些本来是谷地藏起来准备偷偷吸收的，现在都暴露了。叶离愤然指着那坑内的化形草残渣，谷地，你是不是该给我一些解释？我也想化形。谷地支支吾吾半天，十分慌乱。这些化形草能帮助你化形？叶离疑惑，如果化形草真能帮助谷地化形的话，那他能少很多麻烦。谷地语气真诚，是的，但还需要至少30颗，我可以把我的果子都给你，希望你可以多给我几根化形草。所以你还想要更多的化形草？我听说你们长藤古树拥有纯粹的木系之力，能帮助木属性的异兽提升异能。谷地暗暗惊讶，这人是怎么知道的？只要你帮我把木系异能提升到8阶，我就给你准备足够的化形草，并且不计较你之前偷拿的事，怎么样？谷地犹豫了，好诱人的条件，但帮助别的异兽提升异能是会消耗自身异能的。像叶离这种木系异能在6阶的异兽，一旦搞不好，他可能会直接从9阶掉到8阶。谷地不知道的是，这种帮助还会有一些副作用，会让他们一向寡情的长藤古树对被帮助者产生异样的情愫。这到手的机缘可不能不要，我同意。那现在开始吧，你先交点定金，帮我把木系异能提升到7阶。这谷地支支吾吾了半天都没说出一句完整的话。那个需要你把衣服脱了，我们传递异能需要用藤蔓直接缠绕到异兽的皮肤上，缠绕的越多，提升速度就越快。用不着，你死开！九慈怒了，拉着叶离向出口走去。李宝，传异能的事改天再说吧，我们再不走，容易他们就要追来了。叶离最后看了一眼麒麟王国，深深的吸了一口气，反正早晚都是要走的。收回视线后，他跳到小九幽上，扬长而去。渔舟现在受是大陆南部的海洋区域，宿主可能会花费将近20天时间来赶路。一路南下，周围的气温逐渐回暖，九慈倾斜身体向着不远处的山洞飞去。李宝，我累了，今晚我们在这休息吧。叶离疑惑，往常他飞个7天7夜都不需要睡觉的，难不成是化成兽人形态后需要多休息了？我们到
空间里面去休息吧。叶离环视一周山洞，感觉这个地方实在不适合居住，我不太想去。里面那个谷地实在是太烦了，打扰他和叶离的二人世界。对上叶离疑惑的目光，九慈微笑，那我们换一个地方吧。最终九慈带着叶离来到一个建造在大树上的巨大鸟窝内，干草编织的鸟窝柔软干净，抬头仰望，还可以见到一片璀璨的星空。睡觉吧，李宝，明早天亮就出发。九慈化身一只 Q 版小雀，缩进了叶离怀里。这样的夜晚应该还有5、6天，可得好好和李宝增进感情。叶离缓缓闭上双眸，听到他的呼吸变得清浅。九慈小声嘀咕：“李宝，你睡着了吗？”良久得不到回应后，他变得大胆起来：“李宝，让我也当你的受夫好不好？你不回答我就当你同意了。既然现在我是你的受夫了，那我可以亲你一下吗？那你以后可以给我生崽吗？”李宝，你又没说话，那就也当你答应我。九慈侧过身，将自己尾巴上最漂亮的羽毛衔下，塞到叶离的手心。这根羽毛以后就是我们俩的定情信物了，你可要好好收着。九慈幻化成人形，将叶离圈在怀中。他将叶离的手轻轻放在自己的腰部，真好，被李宝抱。在叶离的再三催促下，小九幽终于在第29天载着他到达了目的地。叶离指挥九慈降落到海洋中心的一片孤岛，蹲下身拨弄海水。虽然他会游泳，但无法凭借着自己游向海的深处。宿主，渔舟就在这附近哦，你可以再仔细找一下。叶离看着一望无际的海洋，一时间无所适从。他清了清嗓子，大声喊了出来：“渔舟，你在吗？快出来，跟我回家！”不知喊了多少次，海面之上忽然露出一个又一个人鱼头，他们一个个长得精致白皙，颜值极高。叶离在众人鱼的身上浏览了一圈，却并没有发现渔舟的身影。难不成是渔舟不想理他？众人鱼向着叶离所在方向凑了凑，抬起鼻子嗅了嗅，似乎都渐渐激动起来。忽然，巨大的水浪将靠近叶离的人鱼掀翻，一抹墨蓝色的身影出现了。还没等叶离说话，那道身影就将他拖入了深海。冰凉的海水涌入口腔。正当叶离准备向系统求救之时，渔舟停下游动的身形，转过身钳制住叶离的头部，一口吻了下去。氧气通过吻传递到叶离的口中。然而渔舟渡完气后，并没有直接松手，反而是将一颗圆溜溜的东西渡给了他。一不留神，叶离便将那沾满渔舟气息的人鱼珠咽了下去。小腹传来阵阵温热后，叶离的身上开始长出浅蓝色的鳞片，双腿也变成了蓝色的鱼尾，甚至连脖梗处都渐渐传来酥麻的感觉。他回眸望向正一脸深沉看着自己的渔舟，这里是什么位置？渔舟没有直接和叶离解释，而是抬起下颚指了指自己那个位置，那里有一个清晰的鳞片轮廓，不过那里的鳞片已消失不见。这是逆鳞的位置，只能送给最喜欢的人。你的逆鳞还没成熟，但是记住，这块鱼鳞我已经预定了，你不许给别人。深海王宫之中，叶离被渔舟推入一座珊瑚房内。虽然你来的还算及时，但我也不会轻易放过你。眼见渔舟关闭珊瑚房的大门，叶离心中顿感不妙。他左右打量着这间珊瑚房，四面镂空，房高只有2米，倒不如用珊瑚牢笼描述更加贴切。而渔舟随后说出的话，更让他的想法得到了证实。今晚你在里面好好反省。他的情期明天就要到了，如果这个小雌性再不来，他恐怕就得自己熬过去了。他其实也有些害怕，这周围看上他的雌性不少，他很怕因为情期和不喜欢的雌性发生关系，万一到时候不小心被标记了，那就真的一生就拴那雌性身上了。渔舟看向叶离蓝色的双眸和漂亮的发丝，眼中冒桃心，他就喜欢长成这样的小雌性，完全在他的审美点上。就是他的小雌性实在是太不乖，必须好好教育一下。你抛弃我超过3个月才来找我，因此我也要把你关起来3个月。而且说到这，渔舟的语气故意顿了顿，双颊漫上红晕。这3个月内，只要我有需求，你必须满足我。渔舟暂时的离开后，叶离试探性的平躺在珊瑚牢笼的海草垫子上，躺着躺着，不自觉的打了个哈欠。一路的舟车劳碌让他的上下眼皮直打架。等渔舟所说的情期到来吧，到时候再看能不能商量下，让他提前把自己放出来。朦胧间，珊瑚屋紧闭的门被缓缓从外打开。纯情美男鱼第一次谈恋爱就遇到了个海王大女主，嘴上说着爱你疼你要娶你，骗走了人家的逆鳞就不见人影，直接惹得温柔人鱼王子彻底黑化，囚禁锁死，嘿嘿嘿，小雌性，这次被我捉到了，你可要在珊瑚牢房里陪我好好度过情期了。睡梦中，叶离只感到自己的手臂被缓缓拉开，一条人鱼滑入他的怀抱，渔舟的嘴角露出一抹意味深长的笑意，感受到一阵微妙的触感，叶离猛然睁眼，下意识捉住渔舟作乱的手臂。莉莉，我的情期到了，你得帮我。边说，渔舟操纵着自己的鱼尾缠住叶离，叶离却并不准备纵容他的行为，猛地朝渔舟的手臂一口咬了上去。渔舟惊骇了片刻，又感觉非常的愤怒，小雌性不听话就要狠狠教育，强势一点，他一定就听话了。渔舟抬手圈住叶离的手腕，听话，我会好好对你。3天后，叶离拖着疲惫的鱼尾爬到床边，稍稍动一下就感觉浑身酸痛。这一次他和渔舟并没有结契，人鱼部落结契的流程比较繁琐，其中一条便是要等到他的逆鳞成熟。水波声从门口传来，渔舟拿着一个食盒愉悦的游了进来，食盒内是一些海鲜，虽然能看出渔舟准备的这些食物都非常新鲜，但都是生的。叶离思索了片刻，随后圈住渔舟的手腕，带着他一起进入了种植空间。刚进入种植空间，叶离就一个重心不稳，差点趴倒在地。他还不会怎样用鱼尾在陆地上行走，只能在渔舟的搀扶下缓慢适应自己的尾巴。渔舟满脸惊奇地望向种植空间的风景，这里环境优美，土地肥沃，水资源丰富。周，你去拿一些树枝回来，这顿尝尝我的手艺。他想将那些扇贝和生蚝蒸熟，品尝到海鲜的原汁原味。得到叶离的指示后，渔舟向着不远处的大树游去。眼睛渔舟向着谷地的方向快速游去，叶离这才意识到不好了，谷地可是最讨厌别人折他树枝的。渔舟要是过去了，两人非得打起来不可。叶离跑向前准备阻止他们战争的爆发，谁知刚一抵达谷地所在位置，却发现两人相处的异常和谐。对，小人鱼，多来点水。那个粗心的雌性天天也不知道给我浇水，我都要渴死了。现在正值谷地化形的关键时期，对水的需求量非常大，每天伸出藤蔓喝水已经不能满足他对水的需求了。渔舟本来是来捡树枝的，谁知刚到这就一直听到这棵大树在说渴。他先是怀疑自己听错了，在反复确认后，试探性的召唤水柱浇向那棵寒渴的大树。谷地沐浴着从天而降的泉水，对渔舟投来感激的目光。太感谢你了，小人鱼，以后你就是我谷地最好的兄弟。那你能给我几根树枝吗？我还要回去交差呢。看在你给我浇水的份上，我就给你几根吧。不过你要我的树枝干什么呢？我可以告诉你我树枝的一些妙用。谷地挺了挺树干，十分骄傲。它可是长藤古树，浑身是宝，我要用来做饭。做饭？拿它的树枝当柴火烧吗？在谷地的惊讶中，渔舟转身便欢喜地迎向赶来的叶离，还将手中的树枝向叶离举了举。
一副求夸奖的模样。叶离看了看余舟，又看了看谷地，你们俩还相处得挺和谐呢。余舟将手中的树枝往外递了递，我们先吃饭吧，柴火已经准备好了。叶离并没有真将谷地的树枝当成普通柴火烧，不然真的有些抱歉天物了。他将海鲜放在烧热的石板上蒸烤，香气溢散到空气中，余舟的肚子不由得咕噜出声，不断的向下咽着口水。这是余舟第一次吃到烤熟的扇贝肉，这味道简直不知道比以前的好吃多少倍。远处的谷地也闻到了这股鲜鲜的味道，心底也浮现出一抹迫不及待。快点儿，再快点儿，等他唤醒成功便可以吃了。吃饱了吗？周周，我们去找9次回来吧。他一个人留在大海边很久了。余舟摇了摇头，眼底的拒绝意味十足。他才不想给自己接个情敌回来。他牵起叶离的手，走，我先带你去个地方。两人从空间内回到之前的珊瑚屋，随后余舟又拉着叶离向外走去。海底深处，高大的石门缠绕着黑色铁链，叶离只感觉一阵阴森。他不知道余舟为什么要带他来这里。石门被打开，入目是一块巨大的圆盘，它的中间有着2个凹槽，形状和大小正好可以放上2个手。忍着点，可能有点疼。余舟将叶离的一根手指咬破，流出的血液滴入圆盘中心的凹槽，随后咬破自己的手指，放在另一个凹槽上。凹槽将2人的血液吸收，整个圆盘闪出一片幽蓝色光芒。当当2声，圆盘之下掉落2块贝壳质地的牌子。余舟勾唇一笑，这是我们成为伴侣的象征。难道这是人鱼部落特有的仪式活动？叶离有些疑惑。这个地方是雄性人鱼专门用来惩罚想要抛弃他们的雌性的地方。叶离明白了，余舟这是想吓唬自己不要抛弃他吗？两人继续进入，呜咽声飘荡在水波中，几条黄色的小人鱼被铁链拴住手腕和鱼尾，身上还有着1-2条的鞭痕。这些是想要和雄性人鱼强行解除伴侣契约的雌性，他们会被留在这里改造，直到放弃解除伴侣契约的念头。叶离心下一惊，眼神复杂，人鱼都是这么病娇的吗？余舟察觉到叶离的变化，带着向着另一个地方游去。当然，这里不只有惩罚雌性的地方，也有用来惩罚雄性人鱼的地方。他们通过一扇更为厚重的大门，强烈的血腥味席卷而来。大门内每个牢房都关着一条条血淋淋的人鱼。如果你哪天发现我和别的小雌性暧昧，也可以把我关进去。从此处离开后，余舟便拉着叶离向着珊瑚屋走去。他害怕再带叶离在这逛，会给他留下心理阴影。叶离心底升起排斥，带我去人鱼王宫转转吧，我还没看过你的家长什么样子呢。余舟眼中闪过拒绝，人鱼王宫的大人杂，而且他们现在还没有结契，他也没取得叶离的逆鳞呢。叶离要是再次趁机逃离，他害怕再也见不到丽丽了。思索良久，余舟拿出一根银色链条，去可以，我们带着这个走吧。他抬起叶离的手腕，将手铐的一端扣了上去，又将锁铐的另一端扣在自己手腕上。叶离看着那条锁铐，唇角不由得轻颤了几下。余舟牵起叶离被铐住的手，心中才稍稍安心，牵着叶离游向人鱼王宫内部。人鱼王宫的核心内部已坐着一位淡紫色的雌性人鱼，他锁骨上的红色印记分外娇艳，这也是一位圣雌。叶离有些意外，这好像是他第一次遇到别的圣雌。浅紫色人鱼平淡开口：周周来了呀。余舟微笑点头，这是我的王姐余薇，你可以唤她微微姐。余薇注意到靠在余舟和叶离两人手腕上的锁铐，心下了然。周周，这就是你认定的伴侣，果真是一位美人胚子，眼光不错。余薇先是夸赞了一句，随后伸出手指向叶离被遮挡住的锁骨处，就是不知道你的雌性等级是多少，能否配得上我弟弟？王姐，你这样很不礼貌。余舟抬手制住余薇要掀开叶离衣服的手，语气严肃，也不是谁都有资格做你的伴侣，作为姐姐，我当然需要给你把关。气氛一时间陷入僵局。周周，松手吧，我愿意给微微姐看。话落，叶离拨开锁骨处的衣服，露出上面红色的痕迹。圣雌。余薇眼底划过一抹惊喜，你居然找到圣雌做伴侣。余薇重新瞟了一眼余舟和叶离手腕处拴着的链条，干得好，看严点，至少在节气前看严点，可不能让他跑了。余薇抬起叶离的下颚，摸向叶离脖颈下的逆鳞，看起来还得3个月成熟。我之前研究了一种催熟逆鳞的药，你带回去每天给这位小雌性吃1颗，1个月后逆鳞便会成熟。说完，余薇从空间内翻找出了一个小瓷瓶。余舟盯着余薇手中的药瓶，微微姐，你这个药没什么副作用吧？不会对身体有害的？你王姐我能害你吗？余薇把药塞给余舟，没好气的又白了他一眼。对了，你不是想找将鱼尾幻化成腿的碧海之心吗？我听说深海有一朵碧海之花结出的果实要成熟了，你可以去摘一下。话落，余薇转身向着出口走去。与此同时，叶离脑海中的系统音的忽然响起，支线任务：采摘碧海之花的果实碧海之心，并将碧海之花移植到种植空间内，奖励积分1万，异能等级升1阶。叶离一时泪目，他都不知道多久没听到可以提升异能等级的任务。周周，我想和你一起去采摘碧海之心。余舟想都没想就拒绝了。采摘碧海之心的过程非常危险，先不说他旁边有守护果实的千年海兽，途中也很有可能受到敌人袭击。听余舟不肯答应，叶离卖萌撒娇服软。好周周，我一个人待在珊瑚屋害怕，而且你放心把我一个人丢下吗？你就不怕我遇到危险吗？叶离察觉到余舟神情上的松动，连忙趁机添火。周周，我保证听你的话，不给你添乱，行吧？但你一定要乖乖听话。话落，余舟拿出瓷瓶倒出1颗药丸塞到叶离口中，你先把药丸吞了。叶离把那颗药丸咽进了肚子里，没多久，脖颈下的鳞片传来阵阵痒意，在和系统确认过余薇给的丹药确实没问题后，他才放下了心。与此同时，九慈落寞地盯着叶离被那条死鱼被绑架离开的水面，深紫色的眸子无比阴郁。李宝现在怎么样了？那条臭鱼不会对李宝做什么不好的事情吧？他曾多次尝试跳入海底去找叶离，但都狼狈地重新游了回来。他要留在这里不能离开，不然万一李宝回来找他，发现他不见了怎么办呀？第2日，叶离被一阵哗啦啦的声音吵醒，余舟拽着一根比昨天那根更长的锁铐游了进来。丽丽，我们收拾一下，准备出发了。这次的锁链足有3米多长，足够他俩活动自如。余舟拉着叶离的手一路向外游。此时的人鱼王宫外部已经聚集了不下100条人鱼，个个精神抖擞地挥舞着手中的3叉戟，不知向着某一个方向游了多久，直到周身的活物越来越少，众人鱼终于抵达了余薇所说的位置。远远望去，牡丹状的花朵含苞待放地屹立在海沟的断崖之上，它的周身散发着浅粉色光泽，照亮方圆10米的石壁。碧海之花的果实长在它的花蕊处，等到它绽放之时，便是碧海之心成熟之时。然而如此品质高的碧海之花，周围守护着的海妖修为必然不低。宿主在摘取碧海之花前，你需要先将这瓶溶液滴在碧海之花上，并用这把特殊材质的白鱼铲子在根部50厘米处铲下，然后再用这个冰蚕丝手套在5分钟内将它转移到种植空间内，如此才能成功。叶离刚听系统说完，此处又多了几个不速之客，竟然是杀人一族。杀人一族是人鱼一族的最大的敌人，他们嗜血好战，不少人鱼都惨死在他们的獠牙之下。这群杀人居然也知道这碧海之心的消息，上百条人鱼团成一团，霎时将叶离和余舟围在中间。别紧张，这次我们不是来和你们打架的，
我们的目的也是那颗碧海之心。说话之人唇边露出3分讥笑，整个人身上散发出一种豪迈不羁的气质。我看这碧海之花的体积，必然不会只结出一个果实，到时我们联手击败守护海怪，碧海之心一人一半如何？余舟皱着眉，既没有答应也没有拒绝。他们原本是有希望获得碧海之心的，结果这杀人横插一脚。当然，如果你们不愿意，我们杀人一族也不是怕事的主。余舟不由得紧了紧握住叶离的手，如果开战的话，难免误伤到理。想到叶离的安危以及杀人族的强横，余舟冲着对面那位杀人点了点头，成交。人鱼一族和杀人一族分别霸占着巨石的两侧，静静等待那碧海之心成熟。忽然间，碧海之心光芒大绽，周围的水波开始微微颤抖，肉眼可见般，碧海之心的花瓣开始抖动。与此同时，深邃的海沟之下传来令人心悸的吼叫，声音震耳欲聋。叶离不由得抬起手捂住耳朵，声音越来越大。乌黑的海沟之下忽然亮起一个巨大的灯泡，这海怪的实力至少有9阶。叶离身边的余舟神情严肃，想在这种等级的海怪下夺取碧海之心，估计要有不少的牺牲，真的值得吗？为了一颗碧海之心牺牲那么多族人的命。余舟深吸一口水，如果情况危急，大家可以先行撤退。说完，余舟掏出钥匙准备给叶离开锁。虽然他很害怕叶离离开，但他不能拿莉莉的生命开玩笑，跟他一起去采摘碧海之心实在太危险。正当余舟准备给叶离开锁时，眼前场景忽然一变，他们重新出现在了叶离的种植空间内。没等余舟反应过来，叶离忽然往他的手里塞了2瓶药水，快喝，喝完之后可以暂时隐身，海怪就发现不了你了，我们才好去采摘碧海之心。两人再次出现在外面时，血腥气息弥漫，战斗情况格外激烈。海怪死死地挡在碧海之心的前面，所有鱼人一起发动异能，无数七彩光团从四处绽放，攻向海怪的方向。灰发杀人望着越来越近的碧海之心，眼底闪烁着兴奋的光芒。虽然他不知道为什么余舟没到，但他不到正好，自己就可以包揽所有碧海之心。正当他距离碧海之心不到3米时，眼前的一幕却让他神情呆滞。没了？怎么会没了呢？整朵花都没了，只剩下一个深坑，怎么回事？这到底是怎么回事？此时的叶离正在空间内种植刚挖过来的碧海之花，这朵碧海之花居然一次结了3颗果实。在采摘下一颗递给余舟后，叶离将另外2颗埋在特制的土壤之下，希望之后可以培育出更多碧海之花。莉莉，你在空间内待着，我出去一趟。余舟将碧海之心吞下，跳出种植空间，冲着外面已经有伤亡的人鱼大喊撤退。众人鱼得令，快速向着安全地区游去。登陆海怪发现碧海之花消失后立即发狂，甩动着尾巴向着那些逃窜的鱼人们咬去。恭喜宿主完成支线任务，现颁发奖励，奖励积分1万，异能等级升1阶。现颁布新的支线任务，收服发狂的海怪，使其成为你在海洋中的代跑工具。代跑的工具？叶离满脑子问号，这鱼修为至少9阶，还在发狂，让他怎么收服？宿主可以用刚刚获得的奖励，将冰属性异能提升到8阶。冰属性异能在海里占有绝对优势，在多重 buff 叠加下，你可以尝试直接将那条鱼冻住。升阶成功后，叶离的手腕在海面下轻轻一挥，方圆1米的海水眨眼间凝结成冰。叶离看着掌心上隐隐散发的白气，这就是8阶的异能吗？简直不要太强！此时的尖叫痛呼声依旧在这片海域里此起彼伏。那只海怪似是闻到血腥气息后更兴奋了，他张开大嘴，呲着獠牙，向着一众人鱼和杀人不断追赶。余舟在海域内盲目的指挥着，再不走，受伤丢掉性命的人会越来越多。他用余光张望着叶离的身影，希望莉莉不要出来，最好一直在种植空间内待着，外面实在是太危险了。此时叶离趁着隐身药水还有时效，悄然游到发狂灯笼鱼的肚皮下方。春水涟漪剑被叶离紧握在手，他剑花一挽，海浪和剑气裹挟着寒意向着那灯笼鱼斩过。灯笼鱼只感觉肚皮一痛，咬人的动作也跟着停顿了一下，他不断晃动着尾巴，愤怒地调转身体看向叶离所在方向，然而那里却什么都没有。叶离手中浅蓝色的气息顺着春水涟漪剑一瞬迸发，寒冰不断蔓延，灯笼鱼的全身笼罩上了一层寒霜。什么？你们快看，那只海怪被冻住了，到底是谁干的？居然这么厉害！余舟凝望着那冻成冰雕的灯笼鱼，心下隐隐不安。灯笼鱼的眼睛还在转动，冰封的冰面也开始渐渐出现裂痕，很明显这层冰坚持不了多久。余舟大喝一声，冰属性的异兽都留下来帮忙。有了5名冰属性异兽的帮忙，叶离渐渐能压制住那海怪的动作。刚才已经取了那海怪的血液，现在他在尝试能不能直接缔结一个契约。血红色的原纹在叶离的手心升腾，他一掌打在那海怪的头上，尝试和他结契。灯笼鱼在叶离的身下左摇右摆，似是不愿意轻易和叶离结契。无数根藤蔓和冰锁在一瞬间被叶离召唤而出，藤蔓带着毒素的尖刺狠狠扎入灯笼鱼的身体。在叶离持续输出异能的同时，他只觉自己的身体忽明忽暗，似是隐身药水的时限到了。眼下和灯笼鱼的契约进程已到95%，叶离咬牙准备再坚持一下。此时余舟的目光一动不动地盯着那灯笼鱼的所在方向，在看到一抹熟悉的身影闪现时，他的心不由得一颤。那是莉莉，她怎么在那里？不要命了！在深海中喝下隐身药水的稀有圣瓷，竟在与海怪契约的关键时刻露出真容。眼见叶离和海怪间升腾起紫色的图腾，余舟焦急地向他游去。莉莉一只7阶的异兽，怎么可能成功契约一条9阶海怪？这太危险了！契约一旦失败，他得第一时间带着莉莉逃跑。看着进度条上99%的数字，叶离悬着的心才微微放下。不远处的灰发杀人明显也注意到了叶离的行为，祈祷着这只海怪千万不能落到人鱼一族手里。一旦他们契约成功，杀人一族就多了一位劲敌。思及此，他向着2人的方向快速游去。余舟察觉到那杀人不怀好意的神情，连忙向着他游来。你想干什么？快停下！但那杀人仿佛没听到一般，他忽然丢出手中的3叉戟，向着灯笼鱼刺去。余舟顿感不妙，连忙伸手追赶那把兵器，谁知这只是那杀人的调虎离山之计。在余舟转身的那一刻，杀人变回兽人形态，张开獠牙猛然咬住灯笼鱼的尾巴，一声痛呼惊起。叶离和灯笼鱼的契约进度条刚好到达100%，海怪的怒吼掀起惊涛骇浪，叶离瞬间被海浪冲刷倒退了数十米。受死吧，大海怪！杀人趁虚而入，冲着灯笼鱼的命脉狠狠咬下，只要杀了他，他身上的宝贝就都是他的。然而即便灯笼鱼在刚刚的车轮战中已经非常疲惫，但也不是一个普通的8阶兽人能杀得死的。在那杀人扑来之时，灯笼鱼调转身形，张开血盆大口，率先将鲨鱼一边的鱼鳍撕咬而下。即便胳膊都没了一条，那鲨鱼依旧不服，有我在，你们别想轻易将这海怪带回人鱼部落，包围他们，把那条灯笼鱼和这里的所有雄性人鱼都杀了，雌的抓起来带回去。在声音的召唤中，周围所有的杀人们变换成鲨鱼模样，快速将叶离等人围了起来。余舟撤回叶离的身边，将他遮挡得严严实实。他带来的人鱼虽然被他疏散了，但是并没有撤离。那些人鱼看着自家主子被包围，也从岩石后快速游了出来。余舟将叶离拉入怀中，神色坚定。而此刻的
的叶离正在脑海中和系统砍价。5000积分，宿主，这是系统商城能给到的最低价格了。刚才一推荐了一种可以恢复灯笼鱼修为的药，只要灯笼鱼能恢复起初的实力，那么张嘴吞掉那些鲨鱼简直轻轻松松，最多3500积分，实在不行我就带着他们全部进入空间了，到时候你一点差价都赚不到。一心底一阵肉痛，原本他能拿3000的差价，现在只剩下500了。他们系统可以通过宿主赚差价，像是这种一次能赚到3000的实属少见。他还差1000积分就能升级，升级后便可以幻化成各种小动物。宿主再加500，再加500我就卖。再加上这500，他便可以花光积蓄升级，到时候他就是一个1级系统，以后再见到别的系统就有的吹了。行，4000积分，趁我没后悔，抓紧把药给我。一颗黑色大药丸突然浮现在叶离手心之上，此时人鱼一族和鲨鱼一族的战争蓄势待发，现在就看谁先出手了。叶离将丹药塞入鱼舟怀中，又指了指一边龇牙咧嘴的灯笼鱼，你去把这个东西喂给他。说完，叶离抬手触摸气势汹汹的灯笼鱼，噔噔，快来吃药！听到主人声音的一瞬，灯笼鱼收回獠牙，眼底闪过一片迷茫。鱼舟趁机将药丸塞入他的口中，没多久，灯笼鱼的身体开始膨胀，变得比原本大1倍。他一声吼叫，再次向着那些杀人冲去。很快，杀人们便溃不成军，咬牙切齿的离开了。叶离刚松一口气，只觉手腕上一紧，咔嚓2声，鱼舟又重新将他铐了起来，还是铐起来比较放心。鱼舟满意的点了点头，有了灯笼鱼的加入，回去的路上轻松多了。叶离发现灯笼鱼竟然可以自由调节身体大小，大的时候承载100来条的人鱼不在话下，小的时候可以变成一条小鱼苗，亲密的蹭叶离的脸。而此时的系统空间中，升级成功的依依已经化形成了一只软萌的白色猫咪。宿主，我现在是1级系统了，多了一个攻略兽人换取积分的功能，还能赠送宿主一次随机抽取新技能的机会。一个转盘出现在叶离眼前，转盘上面写有100多项，读心术、催眠术、隐身术、空间转移等技能都囊括其中。随着叶离的触碰，圆盘开始快速转动，五颜六色的光芒不断闪烁。恭喜宿主获得催眠术技能，可以通过对视将对方催眠，让他按照自己的命令做事，还可以让对方忘记或者说出某件事。叶离这趟算是满载而归，在灯笼鱼将其余人鱼安全送回王国后，他便打算让他带着自己去海岸边寻找分别了快10天的九雌。周周要和我一起去吗？说实话他不想去，而且他更不想让叶离去。那只紫毛鸟就那么重要吗？鱼舟暗暗在心底咬牙，走吧，我们一起。既然莉莉要去，他必然得跟着。还有莉莉，你该吃药了。鱼舟倒出一颗药丸，直接塞入叶离口中。这些天来，他每天都会提醒叶离吃药。再过3周，莉莉的逆鳞就该成熟了。鱼舟心底充满期待，到时候，嘿嘿嘿，海岸边九雌喜极而泣，李宝，你终于来找我了。呜呜，李宝，你都不知道，这几天我吃不好睡不好，就怕你出什么事。九雌向叶离诉了一顿苦水后，瞟到了一旁满脸愤然的人鱼，就是因为这条人鱼，他才和李宝分别这么多天，他居然还用铁链子拴住李宝，真是可恶。够了，你看到没有？鱼舟双眸犀利，呵，这只鸟果然是情敌。我们要回去了，你快点进入莉莉的空间，我可没有多余的人鱼珠给你用。催什么催？九雌没好气的回瞪鱼舟，他刚和李宝团聚没1炷香的时间，眼看催促九雌不行，鱼舟将目标转移到叶离身上，他故作痛苦的模样。莉莉，我感觉体内的碧海之心发挥作用了，我得赶紧回去闭关。周周，怎么了？你再坚持一下。在鱼舟的痛哭中，叶离快步走到他身边，雌宝，周周现在看起来不太好，你先进到我空间里去吧，等我将他送回去，再去空间找你。九雌用力跺了一下脚，你就装吧，谁能装得过你啊？话落，他心不甘情不愿的回到了种植空间，看着九雌传回了空间，鱼舟也不疼了，拉住叶离便向大海内游去。等两人再次回到人鱼王宫时，寝殿内的珊瑚屋已经扩建完毕，除了设施齐全，装修精美，里面所有的窗户都被封得严严实实，想要出逃简直难如登天。而且床边竟然还放着一些奇怪的道具，鱼舟一看到就耳尖通红，这到底是谁干的？趁叶离不注意，他将那些东西装到了一个不起眼的地方。叶离的视线不由得被鬼鬼祟祟的鱼舟吸引。周周，你在收拾什么东西呢？没什么，莉莉我自己收拾就好了，你快去休息吧。鱼舟左躲右躲，就是不让叶离看到他身后藏了什么。算了，不让看就不看了。他打了一个哈欠，确实有点累，是该休息了。次日，人鱼王国召开了一场会议，叶离也被鱼舟拉过去开会了。这次出门，鱼舟也没忘记给叶离带上那副银质锁铐。两人刚走到大厅门口，正巧迎面撞上了余威。与此同时，叶离的脑海中系统音响起，检测到 A 级目标出现，余威，圣词，喜欢一切漂亮的事物，宿主如能刷满余威的好感度，可以奖励5万积分。察觉到余威停留在自己身上的视线，叶离朝他露出了一抹甜美的笑。余威只感觉自己的心脏猛烈的跳了一下，他佯装若无其事的将目光收回。恭喜宿主，余威好感度加10，总好感度40。殿内的气氛格外严肃，在殿堂的最里面坐着一位体型健硕的雄性人鱼，这位是鱼舟的父亲，也是人鱼部落的首领。鱼舟带着叶离坐在宫殿旁边的第3排，第4排坐着的一条青色雌性人鱼含笑唤了一声鱼舟哥哥，这是我的妹妹鱼叔。鱼叔，B级任务攻略成功，可获得3万积分。叶离和鱼叔对视一眼，含笑点头。所有人齐后，坐在宫殿中间的男子庄严开口：杀人王国前些天又对我们落单的子民发动了攻击，此事非常严重，需要我们人鱼王国的子民引起重视，大家要加强对人鱼王宫边境的巡逻，不能让那些杀人有机可乘。会议结束，鱼舟悄悄松了口气，莉莉，我们回去吧，回去补个觉。叶离向周边左右打量，他总感觉有一抹视线在盯着自己，从刚才到现在一直没有离开过。看到鱼舟冲自己伸出手，叶离也没有多想就跟着离开了。却不知不久后，一道紫色身影从角落中缓缓游出，他的嘴角勾起一抹邪魅的弧度。鱼舟把那个小雌性看得那么严，得想办法将它支开。考虑到人鱼王宫随时有被杀人偷袭的可能，叶离更觉得要快速提升一下自己的实力。种植空间内，叶离来到谷地面前，是时候让他交房租了。谷地，你今天先帮我把木蜥蜴能提升到8阶吧。谷地犹豫起来，提升修为不可一蹴而就，我先帮你提升到7阶怎么样？行吧，那就先1阶。叶离张开双臂，开始吧。一旁的九雌捏紧了拳头，纠结了半天都没有说出不同意这3个字。他记得谷地说过，长藤古树传递异能是需要藤蔓接触皮肤的，这和直接与李宝肌肤相贴有什么区别？谷地清了清嗓子，催促道：小人鱼，紫毛鸟，我要施展秘术了，你们俩需要回避一下。边说，谷地伸出藤蔓，藤蔓泛起绿色的光芒。开始吧，我需要做什么？谷地瞟了一眼远处的九雌和鱼舟，发现他们俩确实没有偷看后冲着叶离道：你先把衣服脱了。叶离将自己白色的外搭脱下，谷地继续催促，里面的那一层也脱了，这件也脱了，他可就真的是赤条条了。不需要，就这样来吧，效率低点就低点。谷地不再强迫，他的藤蔓快速生长，将叶离围在中间。
间。叶离摸了摸环绕在身边的藤蔓墙，将身体贴在了藤蔓上，藤蔓绽放出青灰色光芒，光芒汇聚，渐渐凝聚出一抹人影，宛若一位漂浮着的精灵。你是古帝吗？叶离的眼底划过一抹惊艳。你过来吧。叶离向前迈步来到古帝面前，古帝一把将叶离揽入怀中，我要咬你一口，你做一下心理准备。他张嘴缓缓咬向叶离的后颈，那里一般只有雄性与雌性结双向伴侣契约时才会啃咬。叶离没想到传送修为也会被触碰，两人接触之地开始散发淡淡的暖流，藤蔓从两人的脚底开始缠绕，将他们之间的缝隙填满。叶离只觉自己靠在了一个大暖炉上，古帝身上的木蜥蜴能以一种极快的速度往他身体里钻。3天后，余舟在原地直转圈，他在此期间去查看了不少次叶离的情况，每次都被那藤蔓墙挡下。丽丽不会有事吧？看吧，别以为古帝是什么好人哦，他活了1000年，坏心眼多着呢。九慈决定趁机将余舟拉到自己的阵营，他施展这个秘法需要肌肤相贴，说不定李宝出来后身上又多了一个伴侣印记。边说，九慈心中又浮出一抹酸涩，他什么时候也能成为李宝的受夫呢？什么肌肤相贴，多一个伴侣印记？余舟眼底立刻窜起火苗，窸窣的声音传来，禁闭5日的藤蔓墙露出了一个口子。九慈和余舟终于见到了他们朝思暮想的人儿。李宝，你终于出来了。九慈一把将叶离抱在怀里，丽丽我也想你。余舟调转身形，从叶离的身后拥抱他。周周，你能在岸上幻化成双腿了？叶离满眼惊讶，余舟的嘴角微勾，嘻嘻，幻化成双腿后做某些事就更方便了。谷地一棵树看着3人拥抱在一起，不由得调侃出声，不知道的人还以为你们多少年没见了，才不是他酸了，他都抱了整整5天了，要是让这俩人知道，估计要羡慕嫉妒恨死。叶离从九慈和余舟的怀里挣脱开，眸中略带担忧，我们得回去了，你莫名其妙消失了5天，会引人怀疑的。没关系的，丽丽不用担心。李宝，你又要走了？九慈眼底皆是不舍，他虽然和叶离在空间待了5天，但是真正接触的时间也不过半炷香罢。叶离宠溺地揉了揉九慈的头，时间紧任务重，他也没办法给九慈分配更多时间。丽丽，我们得走了。余舟捏了捏叶离的手，这里情敌太多了，他得带叶离离开好过2人世界。望着2人的身影消失在原地，落寞的不只是九慈，还有站在一旁默默观望的谷地。谷地莫名觉得胸口有点难受，这是怎么回事？一定是错觉。2人刚回到海底宫殿没多久，门口便传来急促的敲门声。刚一开门，一道浅粉色的身影便焦急地看向余舟。余舟大人，你可算回来了，叔叔姐让您过去一趟。余舟打量着面前之人，这人确实是余叔的贴身仆女。丽丽，叔叔找我们一起去看看吧。还不等叶离答应，粉色人鱼便连忙摇头。叔叔姐说，只让您一个人去。余舟神情变得严肃，他感觉有些古怪。什么是只让他一个人去，还不许丽丽去？不行，要么我和丽丽一起去，要么我们俩都不去。余舟的目光将眼前的人鱼再次从上到下打量了一遍，这一看又发现了几分怪异。他似是精心打扮过，身上还能隐隐闻到一股异香。这浅粉色人鱼说话支吾起来，好吧，既然如此，那就一起去。等到了叔叔大人的住所，您再自己进去就好。在粉色人鱼的引路下，叶离和余舟一同向着余叔的方向游去。叔叔找我什么事？余舟看着周围逐渐荒凉的道路，他记得去叔叔的宫殿根本不需要经过这里，您到了就知道了。叔叔大人他很着急。粉色人鱼含糊敷衍，说话的途中他的速度还越来越快。站住！余舟的身形停顿，你的目的到底是什么？别逼我把你抓起来审问。真的没什么。余舟大人，我求你跟我接着走吧。眼前的人鱼扑通跪地，实话和您说吧，余叔姐被抓走了。那伙人的首领告诉我，必须要把你引到那个房间，不然他们就会对余叔大人做不好的事。那你就真来找我了？你怎么不去找我父亲？不可以，那群人说了，如果我敢动什么歪心思，他们就直接对余叔做不好的事。求求你了，余舟大人，救救余叔吧！你这是说的什么话？余叔是我亲妹妹，我哪有不救的道理？你先把那些人交代的事情全都告诉我，此事需要从长计议。叶离在一旁听着，眼底浮现出淡淡的疑惑。他们就说让我把您单独引到那个宫殿去，然后他们会派遣一位雌性和您。余舟听着他的描述，眼神愈发阴沉。良久，他和叶离对视一眼，2人决定将计就计。周周，注意安全。叶离冲着余舟摆了摆手，眼底漫上担忧。余舟依依不舍地看着叶离，丽丽，你会在家等我的对吧？当然，你也注意安全，我会在家等你一直到你回来。叶离望着余舟逐渐远去的身影，双眸深沉，他怎么可能放心余舟一个人去？那位雌性人鱼身上有太多的疑点，他答应余舟回家只是想让他放心，同时也是想让他身边的雌性人鱼放松警惕。在和系统兑换了几瓶隐身药水后，叶离悄然跟随到余舟2人的身后，2人兜兜转转走向一处偏殿。叶离加快脚步跟上，一进门便听到来自那雌性人鱼的夹子音。余舟大人，那群人吩咐我把您绑到床上，不知道可不可以？余果果，你刚刚说的可没有这一项，你说的只是把我引过来。余果果眼底立刻泛起泪花。是的，您看到那边的瓷瓶了吗？那里面的就是迷药，只要少量加入便可致人昏迷。他们其实是让我把你弄晕，然后绑在床上的。我刚刚没说，只是怕您的雌性担心。余果果一边拿起锁链一边柔声安抚，您放心，这锁铐锁不住修为8阶以上的异手，只要您使用全力，绝对能轻松挣脱。而且我一会儿会把钥匙藏到您手心，等他们安排的雌性到了，您直接用钥匙解开就行。那些坏人会在暗处偷偷检查，如果他们发现我没将您锁起来，一定会对余叔大人不利的。求您了。叶离总感觉这个余果果说的话前后矛盾，但一时间他也弄不清楚到底哪里有问题。余舟将手伸到余果果面前，眼眸冷肃，你先把钥匙给我。余果果顿了一下，随后将钥匙交到余舟手中。余舟大人，现在您躺下吧。好了，余舟大人，我其中一部分的任务完成了。余果果缓缓退下，拿起了一旁的瓶子，他将瓶子里面的药水全部倒入特制的海草上，猛然上前捂住余舟的口鼻，看着余舟惊诧的目光，余果果眼神兴奋。余舟大人，其实我就是那群坏人安排过来的雌性。余舟刚挣扎了几下，身下的石床忽然颤动，随后从下方伸出3个铁质枷锁，把他牢牢地固定在床上。余舟被枷锁扣得一阵胸闷，他运转体内异能，果然和他想象中的一样滞涩，他还感觉身上燥热难耐，意识也开始模糊不清。余果果的手指划过他逆鳞的位置。余舟大人，我真是太喜欢你了，我给你下的药具有致幻和催情效果，过了今晚你就是我的了。我的逆鳞成熟了，可以和你签订伴侣契约，但我才不会把它给你，我要用它威胁你和我一直在一起。余舟用力挣扎，却使不出一丝的力气。所以余叔的事情也是假的，对吗？余果果摇了摇头，可惜了，余叔确实被他的一位追求者绑走了。不过我们现在不要再提别人的事了，你放心，我会让你舒服的。余果果眯起双眼，抬手向着余舟摸去。怎么回事？余果果感觉手被什么东西抓住了，想再往前伸1分都做不到，难不成是见鬼了？一道熟悉的身影忽然出现在他身侧，余果果的视线对上叶离水蓝色双眸，意识一瞬间被抽空。叶离的眼睛似是有魔力般，让他的大脑瞬间放空。此时的他正处在叶离的催眠术之中，把余舟身上的枷锁
给我打开。于果果愣神了片刻，似是在消化叶离的指令。好的。于果果摸出钥匙，向着于周身上的锁铐插去。锁铐全部被解开后，叶离抬手在于周空洞的双眸前晃了晃。周周，你怎么样了？于周的瞳孔微微动了一下，却没有任何反应。你把他怎么了？叶离愤然看向于果果。我给他下了特制的药，除了和他交尾，没有别的解法。这种药会随着时间的流逝越来越难熬，而且会让他全程没有记忆。叶离心下一片复杂。于叔呢？他被谁绑走了？他被沙泽绑走了。按照时间来算，估计已经到杀人部落了。叶离心下一颤，又询问了几件事后，抬手将于果果打晕。热，好热！于周难耐的在床上扭动。丽丽难受，丽丽救我！于周咬唇，企图换回一丝理智。他不知道眼前的是谁，但他只想要丽丽。完了完了！纯情美男鱼发现自己被玷污了，他被别的雌性碰了，他不干净了。于周后怕的幻想着丽丽得知真相后的失望场景，却不知昨夜帮他渡过难关的正是叶离本人。1天前，他被恶毒雌性陷害，险些失去贞操。失去意识之际，叶离及时出现，即便已经神志不清，潜意识还是让于周不断呼唤着叶离的名字。丽丽，丽丽，我好难受。周周乖，张嘴把药吃了，吃了之后就不难受了。叶离将于周小心的扶起，将解药塞入他口中。然而系统的解药只能解除于周身上的软筋散，至于剩下的药效，只能由他亲身帮忙。叶离将于周重新放到床上。周周，你好一点了吗？眼见于周的神色逐渐平静，叶离的心稍稍放松下来，但他不知道的是，这只是暴风雨来临前的平静。为了给于周降温，叶离凝聚出冰块，直接放到他怀中，却在松手的那一刻突然被圈住。于周微微抬头，我不要这个。他一把将冰柱扔远。丽丽坏，拿冰块动我，所以我要欺负丽丽。下一瞬，于周蓝色的鱼尾渐渐幻化成了一双修长的腿。次日，叶离从疲惫中醒来，只感到身上格外沉重。一旁的于周呼吸均匀，睡得正香。叶离费尽力气扯开于周的手，进入众志空间内，准备将好好清理一番。就在他离开不久后，于周缓缓醒来，他看着一床狼藉，心中掀起惊涛骇浪。昨晚的事他不太清楚了，只依稀记得自己抱着一个雌性。于周惊恐地蜷缩起身体，那个雌性是丽丽吗？如果是的话，他现在怎么不在身边？而且他昨天是亲眼看着丽丽离开的，所以丽丽怎么可能会出现在这里？所以那就只能是那个坏雌性于果果。把他铐起来，给他下药，触碰他的身体，然后于周越想越崩溃，他不知道之后该如何面对丽丽。他不干净了，他被别的雌性碰了，甚至可能和别人做了那种事。愤怒、后悔、烦躁、难受的情绪交织，于周彻底崩溃了，都是那个于果果做的。他现在要赶紧抓住他，然后弄死。于周不知道为什么于果果会放弃和他缔结伴侣契约的机会，但幸好昨晚没结气，他和丽丽还有机会。于周将鱼尾重新幻化出来，向着门外快速游去。此时正在空间内洗澡的叶离完全不知道于周的心理变化。等重新回到那座寝殿后，已然不见了于周的身影。他去哪里了？难不成是自己先回家了？于周在人鱼王宫内找了一圈于果果无果，他颓然地回到自己的寝宫，关上门口，一拳一拳砸向院内的岩石。可恶，那个该死的雌性居然躲起来了！而且丽丽呢？丽丽怎么不在这？他说好了要在家里等他的呀，难不成遇到什么危险了？于周渴望见到叶离，又害怕见到叶离，他不知道要怎么和叶离解释昨晚的事。叶离回到于周的寝宫时，只见于周蜷缩在角落，身体不停地抖动。周周，你怎么躲在这？叶离抬手揉了揉于周的脑袋，心下疑惑，这是在哭吗？他为什么要哭？感受到叶离的触碰，于周想要好好看看叶离，再抱抱他，但他的头刚抬起又堪堪停住，他现在一定很狼狈，眼眶一定很红吧？周周，你是遇到什么事了吗？看着于周又继续抖动的肩膀，叶离心底迷茫，难不成于周知道他妹妹于叔被杀人绑走的事了？这样想着，叶离柔声安慰，别难过，于叔一定会没事的。于周薄唇轻抿，他还是不能瞒着丽丽。丽丽，我有一件事情要和你坦白，我昨天和一个雌性睡了，但我不知道是谁。于周边说边观察叶离的神情，在注意到叶离脸上的震惊时，于周只感到呼吸一滞。丽丽不会是嫌弃他了吧？丽丽，你要相信我，我是最爱你的，我们俩没有签订伴侣契约。说着说着，于周眼底又漫上盈盈泪光，一副生怕叶离嫌弃的模样。叶离心下一颤，所以于周是在因为这件事难过吗？真是一个小笨蛋。叶离扑入于周的怀抱，笨蛋，昨晚的人是我，你不是叫了一晚上我的名字吗？我还以为你知道。于周忽然心跳加速，昨晚的人是丽丽，当真是太好了。说到这，有个人需要你处理一下。叶离轻轻挥手，一条昏迷中的粉色人鱼出现在两人面前。看到此人，于周的火气就蹭蹭飙升，他狠狠捏住于果果的脖子，要不是丽丽，昨晚就被这个雌性得手了。于周越想越愤怒，手上的力道没控制好，等松手时，于果果已然没了呼吸。于周呆滞的转身看向叶离，丽丽，我好像杀人了，我不是故意的，怎么办？丽丽一定觉得他是一个非常残忍的人吧？于周瞬间感觉天佑他了，杀都杀了，于果果也不是什么好人，况且你又不是故意的，我们找个地方把他的尸体丢了吧，你带我去一个隐蔽点，抛尸不容易被发现的地方。还有，于叔被鲨鱼王国的杀人抓走了，我们得想办法救他。于周派人组织救援于叔的计划后，拉着叶离走向一处无人敢靠近的深渊。叶离用力将于果果的尸体丢下，随后拉着于周扬长而去。那海沟实在太深了，再多看一眼估计恐高症就犯了。原本灯笼鱼在空间内一直守在于果果身边的，他望着于果果的尸体口水直流，在注意到叶离将于果果的尸体拿走，并且要将他丢到海沟之下，灯笼鱼急坏了。在系统的提醒下，叶离将灯笼鱼放了出来，便看到灯笼鱼一往无前的向着海沟内降落的于果果追去，却不想忽然一条宽大触手从海底伸出，猛然将灯笼鱼缠住，向着深渊拉去。叶离想跳下去救，却被于周紧紧环住，不要去，那只怪物是真正的石阶，咱们三家在一起都不够给他塞牙缝的。叶离趴在海沟上，向着灯笼鱼离开的方向伸手，虽然和灯笼鱼相处的时间很短，但好歹也是和他签过契约的坐骑，他的灯好像被吞了。宿主放心，灯笼鱼虽然被吞了，但一时半会儿死不了。此次有更重要的事要和宿主说，我们最后一个要攻略的男主找到了。叶离不可思议地睁大双眸，最后一个男主是他？没错，他是海洋中的霸主，活了上万年，为人高冷慢热，但攻略成功后会变得极为热情。攻略难度5颗星，攻略任务让他把灯笼鱼吐出来，刷满好感度，给他取一个让他满意的名字，让他同意跟随你离开。宿主快
快点行动吧，去得晚了，灯笼鱼估计就要被消化了。叶离看向深不见底的海沟，下去之后不会被水压成肉泥吗？宿主可以购买抵御水压的无敌防御，一个时辰1000积分。叶离说要下海沟去解救灯笼鱼的决定时，属实把渔舟吓到，他抱紧叶离不肯松手。丽丽都怪我不该带你来这儿，你别下去，你想要灯笼鱼，我再给你找。叶离在渔舟怀里挣扎，别抱了，再抱灯笼鱼真被消化的骨头渣都不剩了，况且一个时辰1000积分，不是闹着玩的。最主要的是，没有了灯笼鱼，他之后在海底乘坐什么呀？逃跑都不方便。周周，快松开，我不去了，好吧？叶离用着温柔的声音安抚渔舟，叶离不再挣扎，顺着渔舟的力道，被他向着那个看起来更安全的方向拖去。在渔舟松开他的那刻，叶离迅速将渔舟传送到空间之中，趁着无敌防御技能还在，他在下潜过程中喝下一瓶隐身药水，向着深渊之下游去。眼前的黑影逐渐消散，入目是一团棕红色的怪物，这是一只巨大的章鱼，可以说是所有章鱼的鼻祖。叶离下意识的倒吸一口凉气。依依，你确定没弄错攻略对象吗？宿主，你把这瓶药倒入那章鱼的呼吸道，然后躲到空间内。话落，叶离手中忽然多了一个大瓷瓶，叶离勉强将瓷瓶抱稳，将液体全部倒入那章鱼的鼻孔，而后迅速传送回空间。下一刻，海浪翻卷，巨大的水柱冲天而起，海下传来阵阵噪音，仔细听能发现有些像兽人的干呕。风波渐渐平静，叶离从空间内走出，灯笼鱼已经被吐了出来，一人一鱼相互对视，皆在对方的眼底看到庆幸。叶离不知道为什么，手臂上的汗毛倒竖，种植空间内一道阴寒的视线正盯着他。叶离冲着渔舟扯了扯嘴角，周周，你干嘛用这种眼神看着我？丽丽，你骗我，你答应过我说不去的。渔舟黑化值加20，总黑化值90。叶离惊讶，之前好不容易把渔舟的黑化值降低到30，怎么忽然又涨回去了？渔舟伸手在叶离的手臂上摸索，一滴血滑落。叶离救灯笼鱼时太过急切，不知道被什么东西割了一下。周周不用担心，这点小伤我办个治愈术就能好。渔舟邪魅的舔了舔指尖的鲜血。丽丽，你明明答应过我的。叶离心下微微一颤，周周淡定，我会给你一个解释的。气氛僵持之际，一道熟悉的声音传来，渔舟你在干什么？九慈从远处飞来，愤然拍掉渔舟紧握着叶离的手。李宝，他是不是把你掐痛了？你刚才是在干嘛？你是想捏死李宝吗？尖锐的声音传入渔舟的脑海，一瞬将他的意识激醒了几分，就连黑化值也减少了10点。渔舟这才意识到刚刚的不妥。丽丽，对不起，我刚刚下手太重了。没事，我也有错。叶离摸了摸渔舟垂下的头，想到他还要去攻略外面那只章鱼怪，又有些无可奈何。慈宝，周周，我有事先出去一趟，你们在这儿乖乖等我。叶离说完没给对方接话的机会，便直接从空间中离开，重新回到海沟之下。叶离发现刚刚的那一团庞大的黑影已消失不见，在系统的指挥下，他潜入了海沟之下的一个巨大山洞，这里恐怕就是那海洋霸主的栖息之地。然而八爪鱼是没有找到，倒是找到了一个浑身散发着生人勿近气息的俊美男子。你是谁？速速离开此处，这不是你应该来的地方。男子一转身，使叶离清晰的看到了他后背上的光影，他的背上竟然有着数条棕红色的触角。都说妖兽在10阶之后就可以选择尝试化形，望着男子健全的四肢和残留的妖兽标志，看来他已经成功化形了，就是还不太完美。回想到系统介绍的关于海洋霸主的攻略任务，叶离向着他离开的方向大声喊道：你有没有名字？我可以给你取个名字，包你满意。男子脚步微微停顿，转身平淡的看向叶离，叫你张帆如何？男子静静的望着叶离，不好听，不好听，那再换一个就是了。张怀、张勋、张默。看着叶离绞尽脑汁的样子，男子的眼底划过一抹兴趣，面上却依旧没有多余的表情。海沟之下已经好久没有生物和他说话了，突然有人和他说话，好像也蛮有趣的。海洋霸主好感度+1，总好感度1。叶离接连又给他取了10多个名字，他要么沉默，要么态度坚定的拒绝。不愧是5星攻略难度，取个名字都这么费劲。要不你跟我离开，我慢慢给你取吧。叶离扬起嘴角魅惑一笑，望着叶离明媚的笑容，男子的好感度又增加了1点。我在这里待得好好的，干嘛要和你离开？只要你和我回去，我不仅帮你取一个你满意的名字，还帮你消除化形所带来的后遗症。海洋霸主神情微顿，口说无凭。你先帮我把身后的触手收回去1根，我就相信你。在他转身的那一刻，那些触手便争先恐后的往叶离身上缠。叶离挥开触手，从空间内拿出一颗化形草，这是我偶然获得的化形草，你服用一下试试。海洋霸主眼底炙热，他知道化形草的珍贵，而且化形草是陆地上的植物，就算他再有实力，也是心有余而力不足。他一口吞掉化形草，几个呼吸后，身后那8条触手慢慢收回去了1根。他满脸愉悦的望向叶离，我也不白拿你的东西，那边洞内的东西你随便挑。叶离没有向洞内走去，而是冷静开口，一颗化形草并不能帮助您消除所有的后遗症，我这里隔一段时间便会有一株新的化形草成熟，只要你愿意跟我走，之后的那些化形草可以让你使用，直到你的后遗症全部消除。海洋霸主双眸微凝，似是在思考叶离说话的可信度。这样，一株化形草我可以和你待15天，这15天里如果你遇到什么危险，我会出手帮你，但希望你可以信守承诺，一直帮我将后遗症根除。如果15天内拿不到下一颗化形草，我就直接离开。成交。从现在开始，我要是遇到什么危险，你可要来帮我。叶离圈住了他手腕，带着他消失在了原地。叶离特地在空间内找了一个水源多且偏远幽静的地方给海洋霸主。忙完一切后，叶离冲着渔舟挥了挥手，周周，我们走吧。看到叶离回来，渔舟愉悦的将叶离揽入怀中，这一抱，他的神情忽的一滞。丽丽，你身上怎么有别的雄性的味道？而且闻起来还是他非常讨厌的八爪鱼。叶离的最后一位攻略目标终于出现，竟然是深海之中的章鱼霸主。咦，奇怪的姿势好像又可以增加了。在闻到叶离身上有了别人的味道后，渔舟彻底醋了。丽丽，你身上怎么有别的雄性的味道？叶离被问得浑身一颤，他抬手嗅了嗅，确实有一股淡淡的章鱼粘液味。他俯身在泉水内清洗了一下手臂，冲着渔舟弱弱一笑，可能是刚刚救灯笼鱼时不小心沾到的，是吗？渔舟微微蹙眉，凝眸思索，我们快回去吧，速度快点，说不定能赶上一起去救鱼叔。话落，叶离从水中捞出灯笼鱼，另一只手拉住渔舟一起传送出众志空间。叶离和渔舟两人回到人鱼王宫时，王宫前已聚集了大量人鱼，救回鱼叔大人。无数鱼人振臂高呼，手中的3叉戟此起彼伏。余威看着众人到齐，也不准备继续废话，准备带兵起身前往杀人部落。浩浩荡荡的人鱼大军足足花费了3天时间才抵达杀人王国边境。叶离打量着周围上万条人鱼，忧虑地看向渔舟，这么兴师动众，士兵们估计会有不少折损吧。其实这次救援叔叔只是攻打杀人王国的一个导火索，我们不仅是要救援叔叔，还要灭了杀人王国。那我们此次有几成把握？6成，主要是不知道杀人王国有没有隐藏的高级异兽人，如果只是我们调查到的那些兽人的话，胜率还是有7成的。进攻！余威一声令下，所有的人鱼整装待发向城门内攻去。余威双眸微合，
食指交叉放于胸口，口中吟唱着优美的旋律。他的周身荡漾着粉白色光圈，这是他的异能，安抚人心，鼓舞土气。有了精神力的加持，人鱼族的军队可以发挥120%的战力。在激烈的兵刃交织中，众人成功破开杀人王国的城门，一瞬间战况格外的顺利。很快，杀人王国的援军赶到，两军交战，厮杀惨烈。余舟在一边暗暗观察，现在杀人王国已经出动了4个9阶，既然现在用不到我们亲自上手去打，不如我们悄悄前进去救余叔吧。余叔现在还被杀人挟持，他一刻不被救出来，就一直会成为人鱼王国的隐患。余舟深深看了一眼叶离，潜入杀人王国的任务非常危险。虽然叶离有隐身药水那种神奇的东西，但他心底还是不舍得叶离去冒险。莉莉，后方支援已经过去救援余叔了，他们应该已经抵达杀人帝国内部了。宿主建议您最好还是独自去一趟，不仅能增加余叔对您的好感度，还可以提高人鱼王国的获胜率。听了系统的话，叶离毫不犹豫喝下一瓶隐身药水。周周，我要去救余叔了，你别担心。话落，叶离向杀人王国的核心地带游去。什么？带我一起啊？等余舟回神时，眼前连叶离的影子都没有了。莉莉居然不带我，哼，等他回来，一定要先降再酿酿。有了隐身药水的辅助，叶离不出1个时辰就到达了杀人王国核心区域。余叔现在在宿主东北方向500米处的位置，宿主要小心，他的周围守着一位修为9阶的杀人。叶离向着系统指引的方向小心游去，刚到门口便听到交谈之声。叔叔，我真的很喜欢你，你就答应做我的雌性吧。余叔漂亮眸子此时满是厌弃，他被捆绑在座椅上，动弹不得。而站在他身边的是一位身材高大的鲨鱼雄性。叔叔，我原本并不想这么对你的。他的2只大手向着余叔的衣服伸去。叔叔，你的逆鳞呢？余叔嘲讽地看向面前的杀人，这么重要的东西他怎么可能不好好收起来？叔叔，只要你将逆鳞交给我，我保证今天不动。余叔双目愤然，莎莉，你就别做梦了，我不可能和你结侣，也不可能将逆鳞给你。几句话点燃了莎莉心底的怒火，他一把将余叔扛起，丢到床上。清脆的花瓶碎裂声忽然响起，鲜红色的血液顺着莎莉的额角上流下。是谁在这儿？别在这里装神弄鬼！叶离看向手中碎裂的花瓶，又看了一眼莎莉流血的额头，他这么用力都没晕。9阶雄性杀人的皮还真不是一般的厚，于是他毫不犹豫地将灯笼鱼召唤了出来。趁着灯笼鱼和莎莉周旋，叶离连忙将余叔手腕上的绳子解开，将他传送到众志空间。在余叔消失在原地的同时，叶离轻轻喊了一句灯灯，于是莎莉眼睁睁地看着一条巨大的灯笼鱼从眼底消失。他不可思议地揉了揉眼睛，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如果不是身上的伤痕还在，莎莉都觉得刚才经历的都是幻觉。进入空间后，叶离的身影在余叔的眼前逐渐显。叔叔别害怕，我们已经脱离危险了，是你救了我。余叔目光中充满欣喜，对叶离的好感度快速提升。余叔已救，余舟有难，速去救援。系统的警报声在叶离的脑海中连串响起。叶离带着灯笼鱼悄悄向着系统所指着的方向游去，拐了一个弯后，黑色的杀人在前方来回徘徊。他依次推开紧闭的房门，并在里面仔细寻找目标。宿主，余舟就在您左手边的第3个房子里。第3个不就是黑色杀人即将要推开的那扇门吗？灯灯上，帮我拖延一下时间，把他引到别的地方去。正要开第3扇门的黑色杀人听到身后传来的声响，动作一顿，2米长的尖刀直接向着灯笼鱼扎来。灯笼鱼一个急刹车，向着身后飞速游去，临走前还不忘放射一抹强光，晃晕那位杀人的双眼。黑色杀人只感到双眸一痛，别跑！你这条死鱼给我站住！叶离看着9阶杀人跑远，他溜到了那第3扇门的门口，悄悄打开了门。他刚钻进门缝内，便感受到耳边传来强势的水流波动。莉莉，可算找到你了。余舟刚刚本来想直接扭断来人的脖颈，但在注意到来人是叶离后，才转换了动作。叶离抬眸望向余舟，周周，你怎么了？此刻余舟的小腹上缠绕着一圈圈海草，正往外渗着鲜红的血液。莉莉，我们快离开这里，杀人的嗅觉非常灵敏，我怕一会儿他们就会找来。叶离点点头，迅速转移到众志空间内。就在2人离开的那一瞬，刚刚紧闭的大门被用力撞开，黑色的9阶杀人提着长刀冲了进来。在闻到房间内若有若无的血腥气息，他开始疯狂寻找。重新踏入这个房间之后，他心底的疑惑全部散开，果然是中了调虎离山之计。在处理好余舟的伤势后，叶离陷入思考。现在灯笼鱼不在身边，外面还有9阶杀人守着他们，战争如火如荼，这可怎么办？良久，叶离似是想到了什么，带着余舟来到了众志空间内的偏僻角落。海洋霸主，你出来一下，我遇到危险了。气氛沉默良久，回应叶离的是不断拍打的海吗？这家伙不是说他如果遇到危险了会来帮忙的吗？还想不想要化形草吗？想要就快点出来，那么稀少珍贵的化形草，我可不会随便给一个不帮我忙的人。一旁的余舟疑惑的挑眉，稀少吗？他之前明明看到莉莉有一园子化形草。海浪翻滚，一条棕红色的章鱼触手从海平面下伸了出来。什么事？外面有一只9阶杀人要杀我，你得帮我。我最近又打听到了一颗化形草的踪迹，如果你这次帮我的话，10天过后我一起给你2颗。行，成交。原来莉莉之前身上的8爪鱼气息来自这只海洋霸主吗？看他这个样子，应该不会成为情敌吧？余舟的轻松并没有持续多长时间，几乎是下一秒他就不淡定了。海洋霸主的身体迸发出绚丽光芒，一位俊美男子出现在2人面前。男子的容貌非凡，举手投足间有一种淡漠凛然的气质。我们走吧。这次叶离和余舟没有服用隐身药水，而是直接带着海洋霸主明目张胆地走了出来。原来你们藏在这里是出来受死的吗？话音未落，黑色杀人直接抄起手中尖刀向着3人冲来。看着急速冲来的杀人，海洋霸主轻叹一口气，真麻烦。他的手指只是在空气中点了一下，那冲过来的杀人似是被按了暂停键，随后狠狠地飞了出去。你们俩在这稍等我一下。海洋霸主向着杀人倒飞的方向冲去。下一刻，哀嚎声在这片水域中不断回荡。9阶杀人简直可以说是毫无还手之力。叶离只感到脖颈处传来一片痒意，他伸手戳了戳，随后一片水蓝色的鳞片滑落，回眸便见余舟正用一种炙热的眼神望着他。莉莉，可以把那块鳞片送给我吗？叶离捏着手中的鳞片沉吟片刻，诺，给你。得到叶离肯定后，余舟的神情格外的愉悦，他小心翼翼地接过鳞片放入锦盒，又将那个小锦盒放回到空间宝石中。解决了，我的2颗化形草别忘了。冷肃的声音飘荡进2人的耳朵中。咚的一声，刚才还耀武扬威的9阶杀人被扔了过来。余舟斜睨了一眼地上的杀人，杀了吧，留着他早晚都是隐患。莉莉后退，话落，一把匕首划过那杀人的脖颈，浓浓的血腥气息伴随着海水蔓延。叶离这边解决了一位9阶杀人，并且成功搭救了余叔，为人鱼王国提供了很大的助力。在接下来的7天战争中，杀人大多数都被清除，人鱼王国顺利赢得了这场战争的胜利。回到人鱼王国的当夜，余舟双眸炙热地将叶离摁下。莉莉，我们之间的账该算一下了吧？骗我离开，然后独自去救灯笼鱼，丢下我自己潜入杀人王国内部。叶离下意识地咽了一口口水。
眼神飘忽。当然，只要丽丽你今晚和我签订伴侣契约，那么这些事我都可以不计较。边说，余舟向他伸出了手，叶离抓住他作乱的手。好，我同意，开始吧。余舟满意的勾唇，挥手凝聚出一颗气泡，隔绝了这片空间的海水。蓝色与青白色的丝线交织，彼此相互缠绕，密不可分。现在就差最后一步了。余舟嘴角露出一抹坏笑，他忽然凑过来俯身一吻，一阵小幅度的颤抖在叶离的身体里回荡，喉咙滚动，一颗蓝色的珠子被余舟衔在口中。与此同时，叶离全身光芒大放，浅蓝色鱼尾消失不见，取而代之的是一双修长的双腿，一对毛茸茸的耳朵从头顶长了出来。叶离打量着自己身上的变化，他这是变回来了。余舟灼热的目光投来，丽丽，你的白狐形态实在太可爱了，为什么要把我变回来？我们开始吧，丽丽，我已经等不及了。对于和叶离缔结伴侣契约这件事情，余舟期待了那么久，今天终于如愿以偿。他激动地抱着叶离一遍又一遍，真是太好了，以后他也有自己的雌性了。此时的叶离已经疲惫地昏睡过去，余舟伸出手在叶离的脸颊上抚过，似乎是想到什么，他从空间宝石内拿出一个小锦盒，小锦盒被打开，那里存放着一颗直径约为2厘米的浅蓝色药丸。他拿起药丸吞入腹中，他还有些事要做，得稍稍离开一下。在检查完气泡的坚固程度和氧气浓度后，又望了沉睡中的叶离一眼。余舟游出珊瑚屋，并且将门锁好。就在余舟离开珊瑚屋的那刻，一只八爪鱼鬼鬼祟祟地挥动着触手游了出来。他抬起触手撬动门锁，啵的一声，八爪鱼成功通过气泡壁挤了进来。在靠近那昏睡的雌性时，八爪鱼悄然将触手伸了过去。前一晚才抱得美人归的雄性人鱼，第二天就被一条八爪鱼偷家了。浑身酸软的叶离只感到一阵微妙的触感传来，他一把捏住一条触手。你是谁？鬼鬼祟祟的想做什么？姐姐，我是来救你离开这里的。扑哧一声，粉色八爪鱼忽然变成了一位少年，眨巴着双眸无辜地望着叶离。救我离开。叶离瞟了少年一眼，我留在这是自愿的，你走吧。被拒绝后，少年也没打算放弃，直接扑通一声跪在地上。姐姐，求求你就跟我走吧，不然他是不会放过我的。不只是姐姐你，还有余薇姐姐，但她太凶了，所以我选择了你。他是谁？叶离还想问些什么，却不想眼前的少年忽然抱起他，将叶离按在身下，用一块撒了迷药的海草捂住叶离的口鼻。你问题怎么这么多？直接跟我走不就好了吗？少年显然不打算继续装了，他的体型不断变大，逐渐长成了一只成年八爪鱼。就当他以为自己将要成功之时，不知从哪来的冰锁将他的触手全都缠住，狠狠地甩了出去。与此同时，叶离的身影也从他的眼前忽然消失。八爪鱼不断在珊瑚屋内翻找，而叶离就像人间蒸发了一般，在此刻徘徊了良久，最后故意在叶离被子上丢了一坨粘液，扬长而去。空间内，叶离不断咳嗽着，他刚刚吸收了一些海草上的气体，现在不仅浑身异能滞涩，还有一种昏昏欲睡的感觉。直到吃下系统提供的解药后，意识才逐渐清明。回想到刚刚压在自己身上的八爪鱼，叶离只感到全身恶寒。宿主是否要跟踪那位八爪鱼兽人？有80%的概率增加余威的好感度。他定了定心神，决定在那条八爪鱼离开时悄悄跟上。不过他现在没了余舟的鲛人珠，无法在海水中随意活动，只好怒花998积分和黑星系统兑换3天的人鱼形态套装。而此时另一边，余舟来到一座把手森严的大殿内，他欣喜地将一堆类似鱼卵的东西存放在一个泡泡里。鱼卵有几十颗，但最终只会有1-2个最强的成功孵化，这就是他们人鱼一族一直流传的孵化方式。余舟望着透明的培养泡泡，眼底欣喜，这里将会孵化出他和叶离的宝宝。妥善安放后，余舟欢快地向着家的方向游去。他回来时，叶离刚尾随八爪鱼离开，看着被破坏的门锁，余舟心慌地破门而入。没有，不见了。余舟在心中暗暗祈祷叶离是进入到空间内了。这是什么？余舟在叶离盖过的被子上摸了一把，入手黏黏滑滑的，这东西化成灰他都认得出来，这是八爪鱼的粘液，但和叶离空间内海洋霸主的味道略有不同，是有另外一只八爪鱼偷偷潜入，并且把丽丽带走了。余舟顿时感觉天都塌了。另一边，叶离一路尾随八爪鱼，只见他径直向着余威所在的别院游走。等到了余威家门前，八爪鱼兽人悄悄将触手伸到门缝中，咔嗒一声，大门被悄然打开一个缝隙，大八爪鱼一路轻车熟路，带着叶离向着主院走去。院内，余威坐在主位上，2位兽夫坐在他的身侧，一道身影缓缓从远处走来，来人面色从容，举止大方。在看到余威的那刻，恭敬地行了一礼。张胜，你怎么进来的？余威轻轻挑眉，我想见余威大人心切，稍稍使用了一些小手段。余威凝视了张胜良久，最后指了指自己对面的位置，少贫嘴了。这次我心情好就算了，再有下次你不经通报就偷偷潜入，我直接把你抓起来。说吧，此次前来有什么事？张胜自觉忽视余威2位兽夫的敌意，从容地开口。这件事我思索了良久才做下决定，我想当您的兽夫。余威沉默良久后淡淡开口，你可要想好了，和我在一起，你的生活可没有什么保障。这我自然明白，余威大人贵为人鱼一族的圣祠，3夫4世，不能将逆鳞交给我非常能理解。当然我此次前来不只是要和您表白，还想给您看看我的诚意。张胜右手一挥，数颗泛着紫光的珍珠草出现在桌面之上。这珍珠草在海洋内非常稀有，在陆地上的产量也非常低，因其美颜功效显著，极受雌性青睐，几乎是供不应求。就算是人鱼一族托人从陆地上购买，每次都不会超过10颗。而张胜一挥手，居然直接摆出20颗，这就是你所说的诚意。余威指尖敲击着桌面，脸上看不到丝毫多余的表情。这20颗自然是无法打动大人的，但我要是说我储存了1园子珍珠草呢？余威双眸微眯，1园子？你确定？没错，就在不远处的一块陆地上，半天时间便可到达。我可以带余威大人去看。余威略显迟疑，他不是很想前往陆地，但那满1园子珍珠草的诱惑力太大。张胜含笑站起，我可以立刻带您过去，现在正值收获的季节，余威大人越走去，使用的珍珠草就越新鲜，效果越好。叶离站在一边啧啧称奇，这只八爪鱼还怪会忽悠人的。既然如此，那稍后就出发吧，我召唤一些人手一同前往。余威这次带上了7位兽人同行，叶离决定悄悄跟上，在暗中保护余威的安全，顺便看看这张胜到底在打什么算盘。一路上，起初气氛十分和谐，众人一边游，张胜一边介绍他发现并培养珍珠草的经过。不过他这么做也只是为了分散众人的注意，暗处的几只八爪鱼兽人尾随在队伍的后方。这支7人小队已在不知不觉中变成了5人，再有1炷香的时间就到了。突然间，张胜冲着身后隐藏的八爪鱼们使了一个眼色，原本剩下5人的队伍忽然间就只剩下了2人。谁躲在那？给我出来！余威忽感不对，警惕地看向巨石后一晃而过的身影。抱歉了，余威大人，麻烦跟我们走一趟吧。如果你不乖乖配合，你这几位随从可能就要离你而去了。余威猛然回头，只见张胜正拿着一把匕首指着海蚌兽人的脖颈。我只是想让身为圣祠的余威大人帮一个小忙，放心，不会威胁到您的生命安全。叶离感觉时机已到，刚要动手，却被系统的声音叫住。宿主别
别急，再等一会儿，到那再出手，可以直接把余威的好感度拉满。余威不太情愿地顺着张胜指引的方向走去，叶离越跟着他们走，越感觉这条路非常的熟悉，直到他看到了那个深不见底的海沟。这个海沟和当初他和余舟去抛尸的那个很像，不同的是这里的位置更接近陆地。走到海沟边沿，张胜给众人使了一个眼色，那些牵制住人质的八爪鱼兽人们朝着海沟一跃而下，触角上的吸盘使他们可以紧紧吸附在悬崖峭壁之上。余威大人得罪了。张胜伸出手臂环住余威的腰肢，带着他一同向着海沟之下跳去。在海沟之下有一个巨大的洞，那洞里蜷缩着一个体型巨大的八爪鱼。老祖宗，我带圣赐回来了，你的病有望治好了。硕大的八爪鱼在注意到张胜手中的美艳雌性后，眼底泛起一颗星形泡泡。辛苦你们了，放下圣赐离开吧，把洞口堵严实一点。你们今天的所作所为，我海洋霸主铭记于心。叶离听着他的话出神，海洋中有这么多海洋霸主吗？还都是八爪鱼。海洋霸主客气了，您的病好了比什么都强。临走前，张胜又望了余威一眼，平淡的话语带着威胁，把我们老祖宗的病治好，你和你那几位随从都不会有事。随着洞口被封死，硕大的八爪鱼愉悦的笑了几声，服务我海洋霸主是你的荣幸。话落，八爪鱼兽人色眯眯的朝着余威伸出了手。叶离能感受到这只八爪鱼的修为和灯笼鱼差不多，虽然很强，但和他空间内的海洋霸主差的不是一星半点。冒牌货！叶离正疑惑着，脑中忽然传来一道冷肃的声响。余威看着八爪鱼兽人的动作，连连向身后退去。他右手一翻，一条紫色的鞭子被他召唤出来，将那八爪鱼兽人的触手捆绑在一起。然而九阶中期的八爪鱼却轻易挣脱了鞭子的捆绑，门口被石墙堵得死死的。余威将异能汇聚于手掌之上，试图暴力破解，但他乃精神系异兽，并不擅长使用暴力，全力一击也只能让洞口出现一点裂纹。触手一瞬缠住余威的脚踝，并将他向着自己的方向拖去。八爪鱼兽人神情愠怒，他也不打算继续玩猫捉老鼠的游戏了。九阶的实力瞬间释放。可以了，宿主，该到你英雄救美的时候了。叶离和海洋霸主交代了两句后，从空间内退了出来。他退到那裂开的洞口处，解除隐身状态，佯装刚刚抵达的样子钻了进来。大八爪鱼，你赶紧放了微微姐！数条冰锁向着大八爪鱼身上缠绕，硬生生将他和余威拉扯出一段距离。莉莉，你怎么找到这里来的？快点离开！微微姐别担心，我带了帮手来的。随后他钻出洞外，将海洋霸主拉了进来。大八爪鱼嗤笑一声，看着洞穴内多出来的人，面露嘲讽。这就是你带来的帮手，看起来也不怎么样嘛。但还没有等他乐多久，大八爪鱼的神情忽然一凛，声音跟着身子一同颤抖了起来。你的修为达到10阶了，你是谁？你到底是谁？海洋霸主面上没有多余的表情，他转动着手腕，慢慢向着八爪鱼兽人靠近。我还想问你是谁呢？冒充我的身份！凄厉的哀嚎声响彻在空间内。叶离拉着余威向洞口外走去。外面守着的八爪鱼兽人在看到叶离两人出来的时候，齐齐吃了一惊。他们不知道为什么会从洞内出现两位如此漂亮的雌性，也不知道海洋霸主为什么会这么快就结束。张胜摆动着8条触手向着两人游来，还没有等他看清楚里面到底发生了什么，一位清冷的兽人便从里面缓缓走出。他一边走，还不停地搓着自己的手，仿佛刚刚触碰了什么脏东西一样。他先是冲着叶离点了一下头，随后再看到张胜的时候，神情忽然严肃。下回再叫海洋霸主时多揉揉眼睛，不是随便一只八爪鱼就可以被称作海洋霸主的。把他们都给我放了，平安送回人鱼王国去。叶离冲着余威和一众人鱼挥手告别，微微姐路上小心，你先回去吧，我稍后就来。望着余威等人逐渐远去的背影，叶离脑海中系统的声音响起：宿主，你想好了吗？只要现在返回陆地并离开，余舟的主线任务就算结束，你就可以去攻略下一位男主了。叶离望了望近在咫尺的岸边，又望了望余舟所在的方向，心下纠结，最终向着陆地游去。他没注意到的是，刚将头转过去的那刻，远处一道蓝色圆点不断放大。叶离从海面下钻出，重新幻化出双腿，向着岸边走去。莉莉，你要去哪？听着身后传来的熟悉声色，叶离的动作不由得一顿。他刚转过身，便撞入了一个温凉的怀抱。叶离一时语塞，良久都没说出一句完整的话。余舟在他的耳边低声说道：莉莉，你是不是想抛弃我？话音未落，叶离只感觉手腕上传来一片凉意，一副手铐铐上了他的一双手腕。莉莉，我是不会让你离开我的，这副手铐是我特意找人打造的，可以隔绝空间之力。叶离尝试了几次进入空间，果然都以失败告终。这样的话，岂不是他进不去？9次他们也出不来了。在我查清事情的真实情况之前，只能委屈你一直戴着手铐。余舟重新将鲛人鱼珠召唤出来，塞入叶离口中，浅蓝色的鱼尾重新代替叶离的双腿。余舟勾了勾唇角，将他紧紧抱在怀中。我们回去吧，莉莉。叶离靠在余舟的胸膛之上，这次倒没有感觉心安，反而有些心慌。莉莉，你这次真的是吓到我了，你为什么要一声不响的自己回到陆地呢？你知道这对于我们人鱼来说意味着什么吗？温柔的话语在叶离的耳边响彻，余舟每说一句，他的身上就多一条筋骨。咕噜噜的声音不合时宜的从叶离的肚子里传来。余舟笑了笑，直到现在他都不太相信叶离想要抛弃他。莉莉，我去给你拿点吃的，你乖乖等我。望着余舟离开的方向，叶离动了动身体，企图从床上下去。刚一动作，便引得手腕处、腰际以及鱼尾处传来的一阵叮当声响。这次余舟好似格外生气，或是害怕，不仅给他拴了不少链条，就连门窗都被特制的石板紧紧焊死。很快门口传来开锁的声响，余舟从外面一端着准备好的吃食游来。莉莉吃吧。余舟捏了一小块糕点递到叶离唇边，多吃点，吃完我们还有重要的事情要做呢。3天后，系统终于憋不住了，宿主，你此次的任务时限快要到了，得想办法离开了。叶离这些天已经摸清了钥匙的位置，只要想办法将余舟迷晕，他便可以成功离开。门外传来哗啦啦的开锁声音，在余舟游进来的那一刻，叶离看到他的手上捧着一个特殊的透明圆球，圆球内有着一条水蓝色的小鱼不断游动。莉莉，快看，我们的孩子孵化了，是一条非常漂亮的雌性小人鱼。叶离震惊，他和余舟什么时候有孩子了？而且都已经成功孵化了，这是我们的孩子。叶离将手指伸进圆球中，小鱼立刻亲昵的过来蹭了蹭，感受着手指上传来的触感，叶离的心底一片绵软。他的指尖升起一个迷你法阵，趁机和小鱼苗缔结了一个传送契约。此刻余舟感觉前所未有的幸福，有小雌性相伴，也有了属于他们的孩子。周周，我饿了，帮我把旁边的糕点递给我。叶离指了指床头的糕点，柔美一笑，好的。不知为什么，余舟感觉叶离此刻的笑容藏着淡淡忧伤，难道是莉莉在这里待得太闷了？叶离接过糕点，顺便环住余舟的手腕，将他拉到床上。他轻咬了一口糕点，又将剩下的全部塞入余舟口中。周周，你也是。余舟愉悦的勾唇，一口吞下糕点。莉莉，以后你要是想去陆地的话，告诉我，我和你一起去。总之你去哪都要带上我，你在哪，我的家就在哪。不知为何，余舟觉得自己的眼皮越发沉重，莫大的困意使他不断的打着哈欠，似是想到了什么。余舟动作一顿，莉莉，你不会是给我下药了吧？闻言，叶离神情凝固，周周，你愿意和我走吗？走。莉莉
离你必须带上我。话音刚落，余舟终于撑不住的闭上了双眼。走，出发，我们去攻略下一位男主。叶离将目光移向余舟，只见他眉头紧蹙，看起来昏迷的很不安稳。望着望着，一个调皮的想法涌上心头，随着叶离右手一挥，他将余舟传送到了种植空间内。走，我们出发。宿主，这次你想先攻略哪位男主呢？成功拿下人鱼兽夫医血的兽氏第一扎雌，新的攻略男主竟是5星难度的腹黑腾蛇。然而他才刚抵达腾蛇一族统治的地区，竟发现全城都贴满了他的通缉画像。大陆第一扎雌，抛夫弃子，诱骗钱财，偷心盗宝，撩完就跑。如有人能将人成功带回，赏金30亿。落款人：龙印、凤灵、祁煜。叶离的嘴角抽了抽，好，居然这么评价他，下次见到一定让他们都跪搓衣板。等他回过神来时，周边众人炙热的目光已经将他锁定，30亿本意近在眼前，谁能不心动啊？叶离顾不得其他，扭头就跑。刚刚落地的九雌被拉着奔跑，满眼迷茫。李宝，你跑什么？而且他们这是在追什么？现在我们身份和位置已经暴露了，我得先把你传送回空间里了。那李宝你怎么办？九雌的眼底写满了不悦，他才刚和叶离逛了一小会儿的街。叶离拿出一根九雌之前给的紫色羽毛，佩戴在头上，容貌立刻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看着追赶他们的兽人们向着这个方向搜来，叶离抓紧时间将九雌传送到空间中，随后若无其事地从巷子里走了出去。搜查过来的众人无一不被他的美色惊艳。小美雌，你一个人吗？一名身材高大的油腻兽人缓缓向叶离走来，别挡路，谢谢。叶离很有礼貌地准备绕过他，却在中途被那兽人捏住了手臂。没听到我说的话吗？我看你是敬酒不吃吃罚酒。叶离的眉眼瞬间变得冷冽，我们进去说。他故作可怜地向着巷子的深处指了指，在巷口动手容易暴露他的身份和实力。雄性兽人嗤笑一声，随后拽着叶离向巷口深处走去。呵，算你识相。那兽人刚一转身，叶离便狠狠地踩向他的后背，木蜥一能发动，瞬间将他绑得严严实实。鼻青脸肿的雄性兽人嗷嗷痛叫，这次他可真是踢到铁板了。宿主，腾曦就在附近，他除了暗自经商外，还在腾蛇帝国担任监察司的职位，负责除恶扬善，伸张正义，包括帮助受委屈的雌性惩罚坏人。听闻系统的描述，叶离不由得啧舌，当面一套背后一套，背地里贩卖雌性，明面上解救雌性。叶离扯了扯领口，弄乱了自己的头发，做出一副可怜兮兮的模样，向着巷子口走去。在看到腾曦时，叶离整个人都呆愣在了原地。此刻的他嘴角噙着温和笑意，整个人散发着一股让人信任的气质。要不是之前在拍卖行亲眼目睹他的狠毒，叶离也无法相信腾曦就是锦溪。叶离擦了擦眼角的泪水，伸手向着腾曦的衣袖拉去。大人，是腾曦大人吗？巷子里有流氓，刚刚有好一个新兽人去制服了，大人你快去帮帮他。腾曦后撤一步，躲过叶离伸来的手。这位雌性不要担忧，我马上派人去教训他。他朝着身后之人使了一个眼色，都进去给我看看，到底是谁敢在青天白日之下为非作歹。腾曦身后众人立刻向着巷子深处走去。大人扶我一下，小女子我刚刚被吓得腿软。叶离佯装虚弱，一边说着，身体向着腾曦靠了过去。腾曦冲着身旁侍卫使了个眼色，腾泽你帮忙扶一下。腾泽向着叶离伸手欲扶，谢谢，不用了，我腿又不软了。腾泽眼底闪过一抹失落之色，其实每天都有很多像是这样故意接近腾曦的雌性，但每次都被婉拒。你也不用失望，我们大人就是这样的，他有洁癖，不如你考虑考虑我。叶离摇了摇头，礼貌拒绝，我只要你们大人。腾曦他势在必得。很快，刚刚前往巷子里搜查的士兵走了出来，押解了一位被打得鼻青脸肿的昏迷雄性。大人，我们只在巷子里找到了这个人，不知道是不是他骚扰了这位雌性。对，就是他，我的恩人呢？你们没看到吗？很抱歉，我们只在巷子里找到这一个人，您所说的那位恩人可能已经离开了。腾曦清了清嗓子，既然坏人已经被缉拿归案，这位雌性你先回家吧。你可以说一下你家在哪里，我派人送你回去。实话说，我没有家了，我刚从家逃难回来。说着，叶离眼角又浮现出一片水雾。腾曦一时无言以对，看起来异常为难。大人，你就收下我吧，让我当暖床的雌性也可以。我真的无家可归了，还没有挣钱的手段，这要是露宿街头，恐怕不是饿死，就是要被别人掳走了。大家都夸腾曦大人尽职尽责，想必一定不会放任一位无家雌性在外面流浪吧。腾曦低头，似乎是在思考些什么。良久，他冲叶离点了一下头，暖床雌性倒是不必，我们府上最近较缺仆女，不知道你愿不愿意？愿意，只要腾曦大人收下我，让我做什么都可以。说完，叶离又在心底深深鄙视了一下自己。既然如此，那么你就跟我回家吧。谢谢大人成全。叶离欢快地追了上去，伸手就要环住腾曦的手臂。腾曦语气严肃，我不喜与人触碰，希望你以后能和我保持一段距离。叶离咂了咂嘴，呵，之前也没见你少碰我，不仅是碰，还咬了他一口。叶离刚和腾曦回到别院，祁煜、龙印、凤灵皆得到了他的行踪，当天便启程向腾蛇帝国赶来。别院之中，腾曦伸手一指，便为叶离决定了今后的住处。刚落脚，他的攻略行动就开始了。他根据系统给的菜谱洗手做羹汤，没多久，一碗金黄的南瓜粥就做好了。叶离端着粥敲响了腾曦寝殿的房门，房门良久才被打开。此刻的腾曦脸色苍白，额角上冒着虚汗，一看就很不舒服的样子。腾曦大人，你怎么了？叶离欲要向腾曦的手腕抚去，还没等碰到，就被腾曦率先收回了手。我没什么事，你把粥放下就走吧。腾曦紧抿了一下唇，额角又遍布上了一层细密的汗珠。大人相信我吗？我会一点医术，说不定可以帮你缓解一下痛苦。腾曦垂眸思索片刻，随后将手腕伸了出来。您之前是做过什么手术吗？手术？什么是手术？就是您体内是不是曾移植过本体不存在的东西？这是那个东西在产生排异反应。腾曦的眼底划过一抹震惊，他的目光在叶离身上审视了良久，既没有承认也没有否认。他因为这件事情已经暗中请了不少巫医。大人拿着这个药方去抓点药，1日3次，坚持1个月，再加上我每天对你的调理，身上的排异反应就可以清除。配合？怎么配合？叶离邪魅一笑，当然是脱光光和我坦诚相待了。对上腾曦错愕惊讶
讶的目光，叶离不禁觉得有些好笑。开玩笑的，我是要给你针灸。针灸？这他还真的从来都没有听说过。小女子从小和祖母学医，已有多年的经验了，保证不会将你扎得口眼歪斜。今天先这样吧，你考虑一下，如果想让我治疗呢，就把需要的药材备全，我先告退了。有事你再派人通知我。还有粥别忘了喝，我熬了好久的，也能间接缓解你的痛苦。叶离走到门口，一步跨出，将门轻轻关闭，胃部空虚。藤西看着桌子上摆放的南瓜粥，拿出一根银针测试了一下，发现没有问题后，舀起一勺放入口中。南瓜粥入口香甜软糯，不知道是不是心理作用，他当真感到自己身体上的疼痛好了很多，手艺不错。他怎么知道我喜欢吃这种？藤西好感度加5，总好感度30。听着脑海中传来的好感度增加提醒，叶离满意的勾了勾唇。他原本以为藤西应该会考虑很久，没想到当晚他便来找自己了。丽，白天说要准备的东西我都准备好了，我需要怎么做？把衣服脱了吧，一会儿的针灸需要触碰你的身体，希望你不要紧张，也不要乱动。随后他又从箱子里拿出一捆针卷，里面各种长度的针显现，看得藤西头皮直发麻。愣着干什么？快脱！藤西不再犹豫，试试吧，万一可以呢？就是他背上，怪吓人的。在藤西的背后有着一条长度约10厘米的狰狞疤痕，如果没猜错的话，藤西怕是将那个东西移植到了这里。翠绿色的光芒在叶离手心之上环绕，穿透皮肉，直达骨骼。那里有一块稍大一圈的骨头，是龙族的气息吗？为什么藤西会把这块骨骼移植到自己体内？怎么样？藤西的声音干哑，带着些许期待。藤西大人，你拿到的这块骨头并不适合你，你应该是木属性和毒属性的异能，但是这块骨头是金属性的。您身体里的这根龙骨年份是高，但并不意味着对你的效果越好，相反起着很强的克制作用。叶离猜测，一旦没有这块龙骨的属性排斥，藤西可能会在很短的时间内就将修为提升到9阶。这根龙骨是你病情的源头，如果不直接移除它，你接下来的10年可能都会生活在痛苦之中，就算是喝药加上施针，也只能减缓一些痛苦罢了。叶离这一连串的话，藤西不知道震惊了多少次，可和自己契合的龙骨哪有那么好找的？他体内的这根都是付出了很大的代价才得到的。叶离故作神秘，捏指一算，小女子，我还会一点关于祭司的占卜之术，我算到近3天会有一位应龙部落的高层前来，你可以找一下他，并和他谈条件，要一根和你契合的龙骨。此话当真，成功率多少？至少80%。叶离自信满满的说道。不过我非常好奇，你为什么要在体内移植龙骨？是想变成龙吗？腾蛇变成蛟龙，那可谓是九死一生。藤西的嘴唇翕动，半天才说出3个字，算是吧。叶离从藤西的寝殿内离开后，就收到了新的系统提示，龙印和凤灵应该明早就能抵达腾蛇帝国。翌日一早，叶离便向着藤西的寝殿走去。他故作神秘，今早我掐指一算，那位来自应龙一族的贵人已抵达腾蛇帝国的统治范围，你现在便可以派人前去寻他。不知道卦象上还有没有什么提示？他的身份不低，而且是前来寻找一位雌性的，你可以以这个为突破口去找他。藤西召唤一个仆子进来，在他的耳边嘱了2句，我已经安排人去找了，等缩小范围后，你和我一同去确认身份吧。叶离面色迟疑，眼神飘忽，怎么了？有何不可吗？科恩，我刚给自己占卜了一卦，今日不得出门，否则就会倒霉。藤西低头暗暗思索，既然九黎今日不宜出门，不如他就邀请人进府吧。此刻另一边，龙印抱着一只可爱的小狐狸出现在腾蛇帝国。念念，你说我们能在这里成功找到你娘亲吗？不多时，龙井从远处小跑过来，印哥，那边有人要请你到府上一叙，说是能加大力度帮咱们寻找嫂子。顺着龙井所指的方向，一位腾蛇兽人正冲着他们挥手，看起来是腾蛇帝国比较权威的人物，应该可信。于是片刻之后，在藤西的府邸内闲逛的夜里，一个拐弯便见一道熟悉的身影撞入了眼帘。藤西正在对贵客表示欢迎，这次邀请您来呢，是想和您谈一个条件的，我可以派府内所有的人手帮你寻找您伴侣。夜里刚准备转身避嫌，藤西却轻易捕捉到正欲离开的他，别走，你看这位是不是你口中的那位来自应龙部落的贵人？3大寿夫千里追妻，叶离的第4个马甲终究还是暴露了。就在刚刚，龙印首先来到腾蛇府邸，叶离本想躲起来避嫌，却不想被藤西叫到了龙印面前。和龙印对视的那一刻，他的心不由得跳得更快。除了龙印，还有他怀里那只睁大眼睛望着他的女儿念念。幸好念念只是简单看了一眼叶离后便移开了目光。娘亲之前告诉过他，在外见到要假装不认识，尤其是他爹在场的时候。龙印望向念念，眼中划过一抹失望，气氛莫名变得微妙。藤西清冷的声音换回了叶离的一丝神智。怎么样，这位可是你预言中的那位应龙族贵人？叶离故作神秘，掐指一算，没错，就是他。你要找的雌性是不是一位白狐雌性？对，你能算出他现在在哪里吗？龙印眼底燃起希冀，叶离抬手轻抚下颚，随后又遗憾地摇了摇头，很可惜，你来晚了一步，他在1天前已经离开了，往中海那边去了，你现在去追，说不定可以追到。龙印当即看了龙井一眼，你去通知一下其他人，让他们分一半人跟随我一同前往东海寻找小丽。龙印转身向藤西行了一礼，藤西阁下，我就不在此处继续叨扰了，这些天也麻烦您帮我加大力度寻找一下我雌性的身影，您想要的东西好说，如果有合适的会拿来给您。藤西抬头望向龙印离去的身影，他已准备好付出很多代价来换龙骨了，怎么这么轻易的就同意了呢？叶离回眸望向藤西，以后往府内带人的时候别喊我。也许是因为龙骨有了着落，所以藤西对于叶离的态度变得温和了不少。此事多谢你了，如果龙骨能到手，我必然会重谢。叶离轻轻应了一声，似乎是对这件事情并不在意。现在龙印已被他制走，剩下的还有凤灵和祁煜。叶离在原地徘徊着思索，忽然抬手拍了拍藤西，这几天我要闭关研究更高级的医术，你要是想针灸的话就来我房里，其余的时间不要来找我。藤西点了点头，眼底了然。当天傍晚，一只火红的凤凰从空中飞跃而下，幻化成一位俊美男子稳稳落地。凤灵指挥着身后的众人，大家
一定要找仔细一点，不要放过任何一个角落。一旁的紫袍老者捋了捋胡须，据老夫占卜，尊后一定在这里。凤灵的目光在门口的2条石质藤蛇上打量，既然你如此确定，那我可就敲门进去了。很快，一位仆子将门打开，您来的不巧了，我们大人现在正在忙，您2个时辰之后再来吧。站在一边的凤凰雄性欲要怒斥，却被凤灵制住了。凤灵嘴角的笑容带着一丝威胁，好，我们会在2个时辰后再来，到时希望你们大人可以见我一面。此刻的藤溪走向叶离所在的别院，他每日针灸的时辰到了。叶离从空间中拿出自己的工具，温声询问：今天府里没有进什么怪人吧？没有，你好像特别怕别人到我的府中，为什么？我实话和你说吧，其实有一伙人正在追杀我，至于为什么追杀，我也不知道。放心，我会保护好你的。另外，临时有事，我可能要离开几天。去哪里？叶离眼前一亮，如果走得远，他跟着一同前往，也是一个逃离凤灵等人的办法。要去一趟北部最大的锦溪拍卖行，你愿意和我一起去吗？我会在你身边多安排人手，不会有危险的。毕竟你得每天给我针灸，对吧？藤溪给自己找了一个借口，却不知某些心思已经在暗处生根发芽。愿意，早听闻过那里，我也很想去见识一下。好，但我不能一直陪着你，我有重要的事要办。时间流逝，针灸结束，藤溪心里空落落的准备离去。刚开门，便见一位仆子迎了上来。大人，1个多时辰前有一伙好像是来自凤凰帝国的人，非要进来找您。我说您有事，让他们2个时辰后再来。现在他们守在门外，说您不出去就不走了。回想到叶离说过有人要追杀他，藤溪的眼底越发幽深。叶离将仆子所说的话听得一清二楚，来人一定是凤灵，但他们怎么非要找藤溪？难不成是发现他在这里了？藤溪冲着叶离投来了一个放心的眼神，我不会把他们带到你面前的。在藤溪离开后，叶离喝下一瓶隐身药水，悄悄地跟在藤溪身后。大门打开，凤灵和藤溪四目相视。大人你好，我们来你的府上想找一位雌性，请问你们最近有新招的雌性吗？没有，你们可以回去了。藤溪语调冷漠，抬手就吩咐仆子将大门关闭。凤灵伸出一只手，用力挡住欲要关闭的大门。藤溪越阻挡他们进去，凤灵就越觉得此事有鬼。不知道您允不允许我们进去亲自查找一下？那个人对我来说真的很重要，他的周身散发出9阶异兽人的威压，大有一种不同意他们就要硬闯的架势。你这是打算硬闯吗？藤溪神色愠怒，他冲着身后招了招手，随后10数个黑衣人接连从暗处跳了出来。躲在一边暗暗看戏的叶离啧了啧舌，3句话都没说完就要打起来了。藤溪大人，我远道而来，也不想和你动刀动枪，不如我们各让一步，你把府内所有雌性召集起来，我就看一眼，看完就走如何？藤溪垂眸思索，如果他的目标真的是叶离，那他只要不把叶离叫出来就好了。不到1炷香的时间，除了叶离，所有雌性都被汇聚到了此处。凤灵在每一位雌性的面前仔细端详，搜查了良久都没有看到记忆中那人的影子。祭司，你确定李姐姐在这里吗？祭司诧异，卦象显示那位雌性就在这座府邸，但眼前的这些人还都不是，当真是见了鬼了。凤凰祭司坚信自己的占卜绝不会出错，这里一定还藏着一位雌性。藤溪大人难道要为了个下人包庇欺骗？藤溪既然把他们都放进来了，那就没那么好请出去了。看着凤灵等人如此嚣张，藤溪更坚定眼前之人就是追杀叶离之人，那就更不能把人放出来了。凤凰尊者说笑了，我只是派那位雌性出去买东西了，哪有什么可私藏？你要是不着急，大可以坐下来等等。凤灵不客气的直接坐到石凳上，那我们就等等吧。既然如此，也不能让远道而来的贵客久等。藤溪给一旁候着的仆子使了个眼色，随后附在他耳边悄悄说了些什么。陷入自我怀疑的祭司不停地重复算着一个卦，可无论他怎么算，最终的卦象显示那位雌性就在这个别院中，难不成是钻地缝里躲起来了？等待之际，凤灵伸出手指在桌面的水渍上画着圈圈，觉得好玩，他又故意将茶水倒出了一点，茶水的水面倒映着天空中模糊的影子。忽然他动作一顿，不可置信地揉了揉眼睛，水面之上依稀出现着一位美艳雌性，正神采奕奕站在祭司的身后看他卜卦。凤灵的余光瞟向水面倒影的方向，可那里哪有什么人？虽然刚刚他看到的那个倒影和李姐姐不太像，但回想到叶离曾经的龙离和凤离2个身份，凤灵的第6感告诉他，这就是他的李姐姐。狂喜涌上心头，他佯装淡定地向着祭司所在的方向挪去。此时的叶离还没注意到凤灵的不对，正饶有兴致地观看着祭司的占卜，直到一只有力的手握住他的手腕，叶离傻眼了，感受到手里真实的触感。凤灵的嘴角愉悦地勾了勾，李姐姐，是你吗？此话惹得一旁正在占卜的祭司诧异地抬头，他家尊皇到底在和谁说话？凤凰尊后，尊后变成魂了。可以了，我们回去吧，人找到了。凤灵紧了紧捏住叶离的手，抬腿欲要向门外走去。临走前，他向着藤溪点了一下头，既然目的已经达到了，那我就不再叨扰了。藤溪一脸诧异，这人发什么神经？叶离被迫地跟着走了2步，在心底不悦地质问系统，为什么兑换的隐身药水会被水面反射出来？李姐姐还不现身吗？凤灵将叶离逼到墙角，压到墙上。我没有，你抓错人了，我就是想去藤溪府邸偷点东西。凤灵嗤笑一声，李姐姐的这张嘴最会骗人了，既然抓到你了，自然是不可能放你离开的。凤灵摸出一个手镯，强势地戴上她的手腕，这只手镯是我托人用星空翡翠石打造而成，除了我，别人都无法摘下它。李姐姐快点现身吧，这样我们还可以早一点叙旧。只要你佩戴着这副镯子，我就能一直找到你。要是一直能让它定位位置，它还怎么做任务？叶离在脑海里呼唤系统，宿主5000积分，系统我还能想想办法。第一前不久感知到了另一个系统的存在，那个系统的等级也不低，他要赶紧坑点积分，做最厉害的系统。行，成交，快点吧。叶离咬牙催促。好，但摘下镯子有一定时限，宿主你再坚持10分钟。在凤灵炙热的目光下，叶离只感觉度秒如年。你先松开我，这隐身药水还有10分钟时限，我们找一个地方谈吧。凤灵采纳了叶离的建议，带着他来到了酒楼包厢中，不断控诉着叶离的狠心。李姐姐，你都不知道我找你找得多苦。叶离只是在一旁默默地听着凤灵说话，目光汇聚在只有他能看到的倒计时上，察觉到隐身药水快要失效，又立刻和系统兑换了一瓶。听到叶离喝水的声音，凤灵的心底没由来的一阵慌乱。倒数计时10秒，叶离狡黠一笑，我只是一个可以随时隐身的异兽，祝你能找到你的李姐姐。下一秒，清脆的玉器敲击声传来，星空翡翠镯平躺在了桌面上。李姐姐，你回来！凤灵只感到手心一空，
空，他伸手向对面抓去，抓到的却只有空气。望着空空的手掌，凤玲的心也跟着凉了半截。叶离直接从2楼跳了下来，因太过着急，不小心扭伤了脚踝。他还不敢马上停下来召唤异能治疗，一边忍耐着疼痛，一边尽可能的快速奔跑，寻找着可以藏身的小巷。思虑间，熟悉的气味涌入鼻腔，随后只觉额头撞上了一面硬墙。等叶离看到他到底撞上了谁时，嘴角不由得苦涩的抽了抽，这未免也太巧了吧。祁煜被不知道什么东西撞了一下，然而他回过神后四处打量，这哪里有什么人？难不成是精神疾病又犯了？叶离能察觉到祁煜的状态比他想象的还要不好。祁煜是因为他才变成这样的，他得为祁煜做些什么补偿一下。有没有什么稳定精神的药或者是宝物，给我兑换一个。系统商城刚推出了一款稳定精神力的扳指，可以控制佩戴的情绪，就是价格有点小贵，2万积分。看着祁煜越走越远的身影，叶离咬了咬牙，来不及讲价，好，买了。不过要如何让祁煜成功佩戴并且一直戴着呢？叶离从空间内翻找了一件宽大的斗篷和一张面具，穿戴好后，向着祁煜离开的方向快速跑去。你好，请问你是祁煜吗？你知道我3天前有一位白狐雌性让我在这等您，让我把这个东西交给您，说这东西可以极大的稳定您的精神力。他在哪？快告诉我他现在在哪？祁煜语气焦急，眼底一片猩红。叶离看到祁煜的精神不对，连忙将扳指直接套在他手上。既然嘱咐的事交代完了，那我也该走了。这个扳指你可得好好珍惜。稍等一下，能否再告诉一些细节？我想多了解一下你口中的那位白狐雌性的事。告诉不了，也等不了，说多错多，暴露的风险也就越多。祁煜越是让他停下，叶离的脚步越是飞快。稍等，我们大人让你等一下呢，你没听到吗？叶离只感到自己的衣领被拉住，随后遮挡身形的斗篷便一同被拉扯了下来。于是众人就看到一张面具悬浮在空中。你为什么是透明的？叶离看自己已然暴露，也不打算继续装了。他将自己的面具摘下，转身向身后快速跑去。听着脚步声渐行渐远，祁煜心底一慌，不知为何，他很不想让那个人离开，总感觉那个人非常重要。祁煜刚想抬腿向着叶离离开的方向追去，便被身后的喊声制止住了。祁煜，我刚抓到李姐姐了，但她后来又跑了，你快点想办法和我一起找。她貌似有什么隐身的秘法，趁我不备酒。你说什么？你说李儿会隐身秘法？回想到刚刚出现的那一幕，祁煜心底猛然一颤，难不成刚刚的人就是李儿？这扳指就是李儿亲手给他的，他就那么让李儿在眼前离开了？快找快找，封锁城门，一只鸟也不要放出去。现在时间还短，李姐姐一定跑不出去的。等一下，腾蛇帝国毕竟不是我们的地盘，此事还需从长计议。你是在哪遇到李姐姐的？腾西的府邸。话落，凤玲的眼底划过一丝轻泯。我觉得李儿应该会回到那里，你觉得呢？此时叶离已回到了腾西府邸门口，他一路向竹林溜去，刚到门口便看到腾西也从不远处走了过来。叶离连忙翻墙进院，在他将隐身状态解除后，敲门声随之传来。叶离强装淡定拉开房门，腾西大人，您来了。你刚刚去哪里了？腾西一靠近就在叶离身上闻到了别的雄性的气息，这让他莫名感到不爽。哪里都没去。对了，腾西大人，外面那些人走了吧？腾西深深地凝视了叶离一眼，良久才轻叹了一口气，走了。都知道有人追杀你，居然还敢在外面跑，留在这里是怕我保不住你吗？在腾西的眼底，凤玲拽着一团空气离开，完全是自导自演的一场戏。他就是为了趁机套出叶离的位置，因此等腾西确认凤玲是真的离开后，他才敢来找叶离。他如此为叶离着想，叶离居然还怕自己保不住他，下回别乱跑了。我猜那些人不会善罢甘休，这样吧，晚上我们就启程，顺着密道离开。此行要半月之久，想必咱们回来时那些人已经离开了。叶离有些出乎意料，这府邸居然还有密道，他连连点头表示同意。还有这个给你防身用，里面蕴含着我特制的毒素，只要用它划伤别人的皮肤，那么他就会立刻陷入麻木。多谢腾西大人，不枉他天天给腾西治病，还是有东西可以拿的。腾西还想说些什么，却被门外急促的敲门声堵了回去。大人，你在不在呀？门外又有不速之客，而且数量整整翻了2倍之多。那些人说，你要是不交出他们的小雌性，就直接闯进来，欺人太甚。当我府邸没人了是吧？什么他们的小雌性，追杀人都开始撒谎了呢？腾西眼底跳动着怒火，你现在去让腾泽把手底下的人都叫回来，我看门外那群人是不是真的有实力和胆量硬闯。话落，腾西挥袖离开，走前还不忘和叶离嘱咐这次别再乱跑，并亲手将叶离庭院的大门锁了起来。叶离抬头看了看高墙，其实他想要出去不是非要走门的，不过凤玲身边那位祭司占卜之术实在厉害，自己如果一直在这间庭院待着，被发现恐怕是早晚的事。叶离忽然灵光一闪，系统空间可以屏蔽测算之力，他如果躲到空间中，就像从世上凭空消失一般，那位祭司便不能测算到了。叶离进入空间的那一刻，空间外的3个男人剑拔弩张，空间内的3个男人可开心了。李宝，你有好多天没来看我了，我好想你啊。叶离刚进入到空间中，便被九次来了一个熊抱。李宝，我不理解，我觉得这对我并不公平，为什么那条人鱼身上也有和你的伴侣印记，为什么他有我没有？九次眸中都是控诉，明明他和叶离认识的时间比那条人鱼长多了，对叶离的喜欢也一点都不比那条人鱼少。莉莉，你来了。余舟墨蓝色的双眸中盛满期待，他的手腕处还带着叶离亲自给他铐上的手铐，虽然钥匙在他的身上，但没得到叶离的允许，他是一点不敢将锁铐解开。察觉到余舟吸引了叶离的目光，九次很是不满，反手把叶离拉到了一个隐蔽处，将他直接压到身下。我不管，今天我必须要和李宝缔结伴侣契约，不然你休想离开这儿。身为坐骑的九幽岩雀今天终于翻身了，九次算是明白了，和李宝贴贴的机会还是得靠自己主动争取。他眼睁睁看着叶离身上的受缚印记越来越多，这一次逮到机会的九次决定不再忍耐。此宝，别闹，腾西还在外面等着我呢。叶离想要用力推开身前的男人，奈何他像城墙一般纹丝不动，不过仔细看的话，身材真不错。腾西又是谁？李宝还想和他签订伴侣契约吗？叶离一时间语塞，按流程来确实是这样的。九次的眸底浮现出浅浅怒意，今天无论如何，李宝都得和我结契，但他应该怎么做呢？九次动作一僵，面上浮出一抹不知所措的尴尬。叶离没有多少挣扎，就那样平静地注视着他。良久，看着九次无从下手的表情，叶离不禁勾起一抹浅笑。什么都不懂就别学人家霸王强上弓了，我不管，我就要和李宝结契。
我比那只凤凰、那头麒麟、那条鱼都早认识你，为什么你和他们结就是不和我结？我到底哪里比他们差？叶离沉默了，确实没有哪里差，除了不是他的攻略目标。似是想到了什么，九慈忽然眼前一亮，他从空间宝石内翻出一本书册，在看什么？叶离侧过身子，目光在九慈手中那本书上游移，看着看着，脸颊浮现出一抹绯红，现学现卖。九慈咬破指尖，将一滴血抹上叶离的唇。李宝，咬我好不好？咬我。叶离轻轻一笑，却没有动作起来。李宝，为什么？你在犹豫什么？眼见九慈的眸底漫上委屈的水雾，叶离抬手抚上他湿润的眼角，怎么哭了？一经触碰，九慈的泪珠似断了线的珠子，变得一发不可收拾。好了，不哭了。叶离收回手，张嘴在他颈间就是一口。好了，你也来咬我一下吧。片刻的沉默后，叶离迎来了一个紧紧的拥抱。不需要双向节气约束你，我相信李宝永远都不会抛弃我的。真是只傻鸟。叶离心疼的揉了揉九慈的脑袋，焦急的声音从远处传来：你在干嘛？快松开丽丽！余舟眼含怒火，一把将九慈扯下，滚开！好事被人强行打断，九慈心底的怒火蹭蹭窜起，他一把拽住余舟手腕向上空飞去，最后将他挂在了远处最高的树枝上。他的动作很快，转眼又回到了叶离所在之处，两人难舍难分，不知不觉夕阳西下。叶离眼看时间不早，他得赶紧出空间去见腾曦了。不要吗？我不要，我不要！九慈撒娇意味十足。李宝要洗澡吗？我抱着你去洗，保证什么都不做。叶离是不太相信这种什么都不做的话，但他确实还要清洗一下身上的味道，不然被腾曦发现又会不开心。慈宝，以后我们的时间还多，今天我真的要快点离开了。叶离在池塘边快速清洗，只感觉一抹若有若无的视线在盯着自己。是谁？周周，是你吗？叶离试探性的呼唤了一句，但久久都没有听到应答。难道不是？叶离慢慢从水中走出，还没等他把衣服穿好，细长的藤蔓忽然圈住他的腰肢，随后便落入了一个清新的怀抱，竟然是谷地。小狐狸，我化形成功了，可以给你传递异能了。等等，现在还不是时候。叶离记得之前谷地给自己传过一次，从6阶升到7阶就花费了将近3天，再要升到8阶，那不得更久？好吧，谷地的声音中划过一丝遗憾，等你有时间就叫我。叶离向谷地挥了挥手，随后直接消失在原地。回到腾曦别院后，他便先拿出一面镜子，只见颈间还残留一片着印子。他从系统商城兑换遮掩印记的药粉，随后施展治愈之术抹去草莓，还没等他清理完，低沉而不悦的声音忽然传来：回来了。这又是去哪里玩了？似乎玩得还很开心。腾曦的目光停留在叶离的颈间，叶离强装镇定：腾曦大人怎么来了？我这不是出去被蚊子咬了吗？回来抹点药膏。腾曦深深看了叶离一眼，时间不早了，我们该出发了。叶离跟上他的脚步，一路上都感觉腾曦周身的气压格外阴沉。马车上，腾曦眉眼冷漠，似乎还对刚刚的事耿耿于怀。腾曦大人，你不会觉得我脖颈间的是别的雄性亲的吧？无所谓，你的事我无权过问。那你要不要做我的受夫？这样你就有权过问了。叶离挑逗似的捏上他的手，腾曦的心在叶离说让他当自己受夫时一颤，不过回想到幼时不好的记忆，刚泛起的悸动又转瞬即逝。不需要，况且我已经和别人定下了婚约，那怪可惜的。不过没关系，我不会放弃的。毕竟你没完婚前，我一直都有机会，不是吗？腾曦牵强的扯了扯嘴角，不再说话。马车从天黑走到天明，出了腾蛇帝国的统治范围，外面阴云密布，似乎要下雨。腾曦找了一间客栈，让众人休息一下再继续出发。今晚我住这个房间，你住我隔壁。叶离虽然嘴上答应着，心里却在想如何能与腾曦睡一个房间内，应该找个什么样的借口呢？忽然一道亮光闪过，雷声震耳欲聋，这借口不就来了吗？腾曦大人，今晚我们可不可以一起睡？我睡地上就可以，我害怕打雷。叶离拉扯着腾曦的衣袖，眸底闪烁着可怜与慌乱。腾曦眼神复杂的望着叶离，既不同意也不拒绝。就在此时，外边的雷鸣声又一次炸响，叶离借机惊叫一声，直接钻入腾曦怀中。腾曦大人抱我，我害怕。腾曦浑身一僵，手一时间不知道放在哪里。一起睡吧，正好方便我给您治病。叶离继续祈求，孤雄寡雌共处一室，成何体统？更何况我还是个有婚约在身的未出阁雄性。腾曦大人这话说的，我们又不干什么，而且之前也不是没在一个房间待过。既然您这么不愿意，就让我在您房间内待上一会儿，等雨停了我就回去。话落，叶离便拉起腾曦向屋内走去。一进屋，叶离就坐上唯一的大床，拍了拍自己身旁的位置。腾曦大人过来坐。腾曦不太协调地移动到叶离身侧，与他隔了将近1米，既不太过亲近，也称不上疏离。叶离缓缓凑近，你真的就不能考虑考虑我吗？就一点都不喜欢我吗？直到将腾曦堵在墙角，退无可退。腾曦的模样更勾起了叶离挑逗的兴趣。腾曦大人，我发誓只要你愿意当我的受夫，那我9离以后就只有你一位受夫。当真？叶离的话让腾曦一瞬动容，在这个慈少雄多的大陆，一辈子甘心只有一位受夫的雌性屈指可数。当然是真的，所以腾曦大人就从了我吧，只要有我在，就算你受了致命的伤，我也能妙手回春。叶离在腾曦的耳边不断哄骗着，他的好感度也跟着不断上涨。那你以后身上可以不沾别的雄兽的味道吗？叶离眼见有戏，继续向腾曦靠近。当然可以啊，以后有了您，我还要什么别的受夫？就当叶离要亲到腾曦时，一只手阻止了他的下一步动作。可恩，太快了，我们先牵个手吧。叶离嘴角勾出一抹牵强的微笑，可他一直想吃肉的小雌性，不太想搞纯爱，然而此刻也只能配合的牵上腾曦的手。那个，说实话，第一次我也挺紧张的，你也是第一次，可我感觉你经验丰富啊。叶离清了清嗓子，故作嗔怒，人家当然也是第一次。系统空间内的依依实在忍不住了，宿主，你是怎么昧着良心说出这种话的？腾曦将信将疑的望着叶离，那你喜欢我哪里？叶离沉吟片刻，只要是你，我都喜欢。这可是你说的，无论我什么样，你都会喜欢我。腾曦的唇角微勾，眼底划过一抹绿光。当然，叶离微微一笑，在腾曦的脸颊上落下一吻。雷不打了，那我就先回去睡觉了。叶离这招适可而止，恰到好处。望着紧紧闭上的房门，腾曦陷入了沉思。回到自己房间的叶离直接仰躺在床上，刚
刚要进入梦乡，脑中便传来了一句奶声奶气的娘亲。叶离一惊，进入空间中查看自己之前和6个崽崽们缔结的传送契约。一条金黄色的奶龙正好奇地注视着他。娘亲，想想你破壳了。叶离一把将小龙拥入怀中。此时远方的应龙部落内，祭司惊人地发现少族长他破壳了，但是少族长他整只龙却不见了。叶离正揉着想想的头，提醒着他该回去了，不然应龙部落那边会担心。想想不想回去，要一直陪着娘亲。念念和爹出去了，部落内只有想想一个，那就多待一会儿吧。一会儿娘亲叫你写一封信，你放到你传送前所在的位置上，之后再来陪娘亲好不好？放一封信也可以让应龙部落那边的人不要那么担心。另一边，藤西在床上彻夜难眠，幼年的经历让他不太敢将自己托付给任何雌性，但或许九黎是不一样的。3天后，藤西一行人抵达锦溪拍卖行总部，这里将要举办一场重大的拍卖会，有什么喜欢的你就拍下，钱寄到我账上。之后我有一些事可能不会一直陪你。两人一边聊着天一边走，来到一间奢华的房间。这段时日你可以在此处休息，我每天忙完后会来找你。叶离满意的挥了挥手，明白了，藤西大人有事就去忙吧。安置好叶离，藤西便不再多留，向门外走去。而此时另一边，凤凰祭祀已重新卜算出叶离的位置。凤鸣当机立断，去派人联系祁煜和龙印，让他们即刻一同启程前往锦溪拍卖行。凤鸣的眼底跳动着炙热的火苗，李姐姐，这次我一定要把你带回凤凰宫殿。女人叫价30亿，将自己卖给3位前夫哥，只为给她新找的男朋友缓解经济危机。而就在刚刚，她还背着新欢在和自己的灵宠酱酱娘娘。作为受氏第一渣瓷的叶离，她绝不能让屏幕前的各位观众失望。是夜，叶离提前在藤西的房间外守株待兔，一看到藤西进入房间，便故作巧合地推门而入。藤西大人，您回来了，您怎么紧蹙个眉毛？是有什么烦恼吗？不如说出来让我听听，说不定可以给您排忧解难。藤西纠结了片刻，还是决定将心底的烦恼说出来。我需要一大笔受氏币。在叶离的印象中，藤西是受氏大陆首富一样的存在，怎么现在会到了缺钱的地步呢？你需要多少钱？藤西轻抿了一下唇。保守估计可能需要个30亿，30亿还是保守估计？你投资失败了，差不多吧。藤西长长的叹了一口气。不过最让我愁的不是这30亿，而是我需要一种药，这种药不仅昂贵，而且非常难以种植。什么药才让藤西大人如此发愁？是至少10年以上的紫韵龙皇参。叶离在系统商城搜寻了片刻，10年以上紫韵龙皇参的起始价格是1颗1000积分，之后每增加10年的年份，价格上涨1000积分。既然在系统商城都卖得这么贵，那在受氏大陆上的价格一定也是有过之而无不及。你需要多少？叶离看着自己剩余的积分，如果藤西要的少的话，他说不定可以帮他解解燃眉之急。10年份的1个月需要30颗，50年份的6颗，多少？30颗，而且还是1个月30颗。叶离很震惊，不由得仔细看向系统商城对紫韵龙皇参功能的解释：补气、补血、补异能，年份多的甚至可以活死人肉白骨。藤西及时转移了话题，你不用担心，也不用为我省钱，这些我都可以想办法解决。叶离的唇角勾起一抹牵强的笑容。在帮助藤西施针结束后，他找了个借口进入了种植空间，先和系统商城兑换了5颗10年份的紫韵龙皇参，随后种植到空间内开始催生，还拉着化形没多久的谷地一起帮自己催生。谷地面色不太高兴，他不是很想当这苦力，他现在只想和叶离贴贴。小狐狸，只要你的木蜥蜴能升到8阶，你也可以在5天内将这些紫韵龙皇参凑到300年份的。所以你什么时候和我贴贴？哦不，传异能。叶离摆了摆手，我现在每天都需要离开一次，所以暂时和你进行不了那事。不过也不急，以后有的是机会。好了，弟哥，之后这些就先拜托给你了，有你在我放心。叶离投给了谷地一个信任的目光，随后准备离开。得到小雌性信任，谷地心底非常开心。不过他来找叶离还有别的目的。李妹，我帮你将7阶异能升到8阶，虽然需要5天，但我们可以拆成3个时辰，3个时辰那样进行。叶离的脚步顿了一下，如此甚好，两边都不耽误事。不过他想先去看看之前种植的化形草怎么样了。他之前培养了1园子化形草，那东西在市面上也非常昂贵，他可以借助藤西这条的渠道多卖出去几颗，将种植空间内可以卖掉的东西都收拾了一些后，叶离重新回到了房间的拐角。此时藤西正坐在靠椅上愁眉不展，看来又是在为之前所说的问题发愁。藤西大人，有一件事我想和你说一下。看叶离回来，藤西的眼角不自觉漫上一抹笑意。坐下说，我家人曾给我留下一些奇珍异宝，我现在也用不到，想在拍卖行上进行拍卖，藤西大人可不可以帮帮我？可以，你想卖什么？叶离将之前从空间内收拾的东西一一拿了出来，我也不知道这些东西能卖多少寿币，麻烦大人帮我看看。藤西的视线不断在叶离拿出的灵芝来回游移，直到被一颗红色的桃心形果实所吸引。这是长藤古树的果实。说出这句话时，藤西的声音连着手腕都在不停的颤抖。李，你有多少颗这种果实？你开个价，都卖给我。叶离这次只拿了10颗出来，没想到藤西竟然这么想要。家母一共给我留下了10颗，他刚想说如果藤西大人需要，送给您就是了，反正他还有很多。但他还没来得及开口，便被藤西激动的打断。1颗1000万卖给我好不好？1颗1000万。看着藤西的神情，叶离心底不免升起一丝好奇。这时系统适时提醒，原来1颗长藤古树果实在某种方面上的效果等于1颗30年紫韵龙皇参，太少了吗？那1颗2000万好不好？藤西以为叶离不满意自己的出价，又将价格抬高了1倍。叶离目瞪口呆，1颗2000万，那么10颗就是2亿，100颗就是20亿。他激动的差点被口水呛到。他清了清嗓子，我知道藤西大人最近经济状况也不好，我也不多要，1000万1颗，这10颗全卖你。下一刻，他的脑海中就传来了藤西好感度连续上涨的系统音。李，还有你拿出的这些化形草的质量都很好，保守估计1颗可以卖到500万。藤西仔细清点着叶离拿出东西的价格，最终给叶离估计
记了一个大概数字，化形草1颗500万。叶离再次震惊，难以想象如果他把那满满1园子的化形草都卖了会是多少钱。他压抑住心底的狂喜，冲着藤溪温和地笑了笑，好，那之后就拜托藤溪大人了。藤溪自然地环住叶离的腰肢，不要再叫我藤溪大人了，这样有些生疏了，往后只有我们2人时你可以直接唤我西。好，西，天色不早了，我们去睡觉吧。可今天我们就住在这里吧。叶离捕捉到藤溪口中的我们2字，眼底跳动着愉悦的火焰。藤溪大人终于愿意和我睡一张床了吗？藤溪抬手揉了揉叶离的脑袋，都说了要叫西。叶离香喷喷地躺床上，十分自然地缠着藤溪，西，晚安。闭上眼睛，叶离脑海中的思绪万千。综合藤溪的情况来看，他拍卖雌性大概是因为缺钱，但是如果要完成让藤溪放弃拍卖雌性这一条主线任务，难不成要他把藤溪缺的钱全补上？叶离顿时无比肉痛。忽然，藤溪低沉的声音在身侧响起：你想听听我的故事吗？我小的时候过得非常幸福，父母恩爱，家庭和睦。就当我以为我们一家3口可以一直这么幸福下去的时候，突然有一天，我的母亲强制性的和我父亲解除了伴侣契约，并远走他乡，再也没有出现过。直到这一刻，我和父亲才知道，他其实是我一位叔叔派来的卧底，为的就是毁掉我父亲，让他没有能力继承腾蛇帝国的皇位。丽，你知道失去伴侣契约的雄兽会过得多么辛苦吗？自从父亲的伴侣契约被解除，他的精神就十分不稳定。我曾经多次看到父亲为了保持理智而自残，他每天的生活苦不堪言。因为这件事，我真的很害怕接近我的雌性都是来设计我的，我无法对他们动感情。但是丽，你给我的感觉不一样，你让我感觉很亲切，很熟悉，让我愿意为你倾注情感。叶离轻抿了一下唇，藤溪之所以觉得自己不一样，恐怕是因为最开始2人签订了半个双向伴侣契约，虽然这个契约没有签订成功，但久而久之，双方的好感也会在潜移默化下越来越多。所以，丽，你千万不要背叛我好不好？如果你再背叛我，我可能这辈子都无法再相信爱情。好，不背叛，我发誓，九黎这辈子都不会背叛藤溪。得到叶离的温柔安抚后，藤溪缓缓合上了眸子，一夜无梦。等叶离再次睁开双眼时，藤溪已经离开了身边。他喝下一瓶隐身药水后，来到了关押着雌性的房间。他本准备尝试放几个雌性离开，悄然推开沉重的大门，眼前的场景却让叶离的瞳孔一怔，3道格外熟悉的身影出现在了眼前。叶离心下一惊，立刻躲到旁边的隐蔽处。虽然他现在还处于隐身状态，但难免会发生意外。龙印、凤灵，其余他们3怎么又聚到一起了？而且还一同来了这里，这是知道他在这儿。等看到凤灵身后的祭司，叶离想要刀人的心怎么都藏匿不住。祭司说：“李姐姐就在这，我们分头寻找吧。记得带一面水纹镜子，李姐姐能施展隐身秘术，只有水纹镜面才能照到她的真实位置。”叶离有些为难的向角落内挤了挤，龙印和凤灵等人找的那叫一个仔细，甚至一条地缝都没有放过。叶离将视线转移到一旁的祭司身上，留下他早晚是个祸害。他悄然潜到祭司身后，一个手刀砍在了祭司的颈部，痛苦的呜咽还没来得及扩散，叶离直接将他和自己一同传送到了空间内。看着昏迷在地面上的祭司，恨不得踹上一脚。就是这家伙几次3番害得他差点暴怒。此宝，看好他，他要是醒了就继续打晕，直到我下一次回来为止。好的，李宝放心。九慈把叶离抱在怀中。自从上次2人签订伴侣契约后，他就更加肆无忌惮了。叶离在空间内静静等了一会儿，直到系统的声音在他的脑海中响起：已搜查到那些即将被拍卖的雌性被关在地下1层，守卫森严，宿主你要小心行事。叶离悄悄从空间内走了出来，他回头望了一眼龙印等人，发现他们并没有察觉到自己，便迅速加快步伐向系统指引的方向走去。而就在这时，凤灵似是有心电感应一般，在叶离要拐弯的前1秒迅速转身，并将镜子照向了他离开的方向。但紫色的倩影在镜面上一闪而过，凤灵的心脏猛然间悸动了一下。李姐姐在那边，我们快去追。叶离在心底暗骂一声，这凤灵是在脑袋后面安摄像头了吗？左拐右拐跑上跑下了几次后，他才渐渐和身后的龙印等人拉开了一小段距离。拐角处，数十个守卫在一张铁门前，那些雌性想必是被关在了门后。他现在潜入去解救雌性不是一个好的选择，而且藤溪本就缺钱，要是知道是他把那些雌性偷偷放走的，那之前辛苦积攒的好感度恐怕要大打折扣。要不然还是筹钱直接和藤溪买。叶离肉痛，要是有大冤种替他出了这份钱就好了。李姐姐应该跑到那边去了。叶离看着身后追上来的3人，双眸忽然一亮。凤灵朝着镜子反射的画面瞟了一眼，随后伸出手紧紧握住叶离的手腕。叶离也没挣扎拒绝，他安安静静地站在这里，就是为了等着凤灵等人带他走。此时他已经将头上的羽毛拔下，重新恢复成血狐状态。他在脑海中不停地思索着应该如何忽悠。哦不，和这3个人解释。凤灵拉着叶离一路向着临时居住的住所走去。齐豫也从镜子中看见了叶离的影子，他嘴角不住地向上勾起，拉住了叶离的另一只手腕。龙印心底很不满，你们一人拉一边，那我拉哪里？几人一路拉拉扯扯，最终将叶离推进了一间房间。叶离看着周围3位高大的男子，下意识咽了一口口水。你们听我解释，要是编不出来一个让我们满意的理由，你可就要遭殃了。叶离垂着眸子，转而一副可怜的模样。其实我现在已经是锦溪的人了。你说什么？一语落，3人暴怒，是我欠了他的钱，然后没钱还啊？不就是欠了点钱吗？说出来我们帮你还。凤灵抬手拍了拍叶离的肩膀，语气轻松，一不小心欠了30亿。叶离朝着3人羞涩一笑，哦，30亿吗？多少？30亿。叶离嘟起嘴，你们不会不愿意帮我赎身吧？龙印、凤灵、其余3人齐齐对视了一眼，似是达成了某种协定。可以，但小离你得陪我们，这么长时间的情期，我们都是一个人熬过去的。说到此，龙印的神情中流露出一抹委屈。是啊，离儿，我的狂躁期没有你的疏导，过得非常辛苦。既然小离没有什么意见，那我们现在就开始吧。春宵一度值千金。话落，龙印直接将叶离推倒。龙哥，上次就是你先，这次无论从哪个角度都应该是我先。凤灵看着龙印想要先上，立刻就不高兴了。当然齐豫也不高兴，他也想先和李儿贴贴。3人从最开始的平淡交流，渐渐演变成摩拳擦脚。等等，我有条件。叶离撑起上半身，向着马上就要打起来的3人举手示意。还有条件？龙印等人齐齐回头。叶离伸出3根手指。第一，这30亿现在就要交到我手上。第二，这次拍卖行拍卖的雌性，我希望你们都可以给我
拍下来，不要给腾蛇帝国留。第三，我每天下午要抽出2个时辰的时间离开一下，你们不能跟着一起去。龙印轻笑一声，小丽，你抛夫弃子，一而再再而三的逃跑让我们担心，现在又怎么好意思谈条件的？凤鸣看着气氛越发的凝固阴沉，连忙缓和，龙哥别说了，李姐姐，这30亿呢我们不能现在给你，我们也需要花一些时间来筹钱，最快也得等3天后。至于你说每天要离开2个时辰也可以，但你必须要告诉我们去哪。还有那些磁性，锦溪拍卖行拍卖的价格都很贵，就算我们3家一起竞拍也是一笔不小的支出，这件事需要和家族长老再谈谈。祁煜趁机捏了捏叶离的手指，将一小块空间宝石悄悄塞入了他手中，正好是10亿。这一回合祁煜加大分，最终祁煜争得首发，然后是凤鸣，最后是龙印。商量结束后，龙印和凤鸣自觉从房间内退了出来，叶离则很自然地坐在了祁煜的腿上。祁煜青色的眸子缓缓向着红色转变，他从空间宝石内拿出一些绳索，还有一些不知道装着什么的瓶瓶罐罐。叶离不自觉地瑟缩了一下，想要逃跑的心情在此刻忽然变得极其强烈。